沈清一只觉得自己的身体仿佛在被火烧，他正痛苦的煎熬着呢，却听耳畔传来一道惊恐的声音：三王妃，她好像死了。什么？伴随着这低呼，立刻有人来探他的鼻息。哼，还有呼吸呢，这小贱人倒是长心机了，以为装死就能逃过一劫。说完就狠狠地掐了他下，疼得沈清一脸都扭曲了。他费力地睁开眼睛，看到的就是一张美丽有阴毒的脸。我的好妹妹，姐姐倒是要看看你大婚之夜失去清白之身，还如何当这个八王妃。大婚八王妃，我明明记得我死在实验室的爆炸里，这是什么情况？沈清一和他对视了2秒，忽然头痛欲裂，无数陌生的画面在脑海中闪过。很快他就明白了一个事实，我竟然穿越了。这具身体的原主也叫沈清一，乃西凉国镇远将军府的嫡女，天生带着胎毒，导致脸上长满了黑斑，奇丑无比，多年来受尽了嘲笑。也因此原主爱上了唯一对他和颜悦色的三王爷。奈何三王爷娶了原主的季姐，季姐知道他的心思后，便诬陷他勾引三王爷，引得帝王震怒，把他赐给了八王爷萧墨恒为妃。这位八王爷是一个在床上躺了2年的植物人，所以原主说的好听是王妃，说难听点儿就是来冲喜的。可即便如此，恶毒的季节依旧不肯放过他，竟与八王府的大丫鬟红玉联合，在原主的新婚之夜给他下药，还找了个马夫来玷污他。他们想治原主一个通奸罪，却不想那药性刚好与原主的胎毒产生冲击，竟让原主暴毙而亡。于是原主这悲剧的一生彻底结束了，而他唐门世家的传人沈清一穿越过来了。张全儿，好好伺候本王妃的妹妹。奴才遵命。在他消化这些记忆的同时，他那恶毒的季节已经离开了，只留下这个叫张全的马夫。八王妃生得如此丑陋，一定寂寞了许多年。今夜就让奴才好好的疼爱你吧。我疼你大爷！沈清一嫌恶地推开了他，只是体内的药性一阵接着一阵，如果在几个时辰前，他随手就能把这药性给解了。可是现在这药已经和原主的胎毒融合，只能靠男女之事来解。怎么办呢？难道真要被那马夫玷污才能活下去？不，其实这间屋里还有一个男人，他的新婚夫君萧墨恒。沈清一强忍着体内的热意，颤颤巍巍地爬起来去探他的脉搏。传闻八王爷是因为坠崖摔伤了脑子，才会昏迷2年。可他现在探到的情况，他分明是中了一种极为隐蔽的毒。该死！我现在没有趁手的工具啊，哪怕只是一根银针也好啊。这个念头刚刚冒出来，手中忽然一重，掌心竟凭空冒出了一根银针啊！怎么回事？他心跳加速，但来不及思考太多，手中动作又快又准，迅速地往男人周身大穴刺了上去。疼痛感袭来的那一瞬，他费力地睁开眼皮，就看到将军府那个自小被人嘲笑的丑女儿，正两眼放光地盯着他。你醒了？他竟还低头脱他的衣裳。沈清一，你干什么？那个八王爷，我也不想这样啊，但你父皇强行赐婚，你的大丫鬟又联合我的季姐给我下药，如果不这样，我就会死的。你大概不知道吧，你已经昏迷2年了，今日若非我救你，你可能永远也不会醒来。所以现在你也救我一命，就当是报答我了。放肆！薄唇被人堵住，萧墨恒整个人如草雷击。半夜酣战后，沈清一的药性终于完全解除了。门外忽然传来一阵喧哗。姐妹们，王爷昏迷2年已经够惨了，这个贱人竟然给王爷戴绿帽子，必须拉他去进猪笼。王玉姐姐，会不会有什么误会啊？不可能，我亲眼看到张全进了王爷的屋子，1晚上都没出来，不会有错的。这些人俨然就是来捉奸的。哼，那些害死原主的恶人，我一个也不会放过。沈清一眼底划过一丝冷芒，然后走到屏风前，一脚将那青竹屏风踹到了床边。红玉带人进门的时候，正好看到沈清一在穿衣服，脖子上还有几道红痕，不用说也知道昨晚发生过什么。他当即笑了，参见王妃。原本八王爷昏迷之后，身为大丫鬟的她就是这王府半个主人了，可没想到皇上突然赐婚，竟要让这个丑女来当八王妃，她如何能忍？有事吗？回王妃，奴婢昨晚看到张全进了这屋子，1晚上没出来，所以为了王妃的清誉，特地带人前来查看。
你若这么忠心，那昨晚看到张全进屋，怎么不吭声啊？现在出现，莫不是故意来看本王妃好戏的？王妃误会了，你身为王妃，传召下人也属正常，所以奴婢昨晚不敢轻举妄动，等了一夜才觉得事情蹊跷。若是王妃问心无愧，不如让奴婢带人进去搜查一番。放肆！本王妃刚刚入府，你就想挑衅我的威严？若是以后你天天来找麻烦，难道我每天都要让你搜屋吗？红玉吓了一跳，瞅完这丑女胆小懦弱，在人前大气儿都不敢出声，可这女人为何如此气势凛冽呢？她连忙低头，说是今日能证明王妃的清白，奴婢保证往后绝不会再有二心。你一句没有二心便能随便质疑主子，未免也太便宜了吧？若是搜查之后证明本王妃清清白白，你又该当何罪？说是奴婢冤枉了王妃，甘愿受罚，任凭王妃处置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。红玉心口一突，忽然就觉得哪里不太对劲儿，可她根本来不及思考，就看到沈清怡转身走到屏风前，用力的一掀，下一秒就露出了倒在地上昏迷不醒的张全。可众人根本来不及惊叹，因为床上竟然还有一个男人，他穿着雪白的中衣，面容略显苍白，却丝毫不减2年前的俊美和尊贵。红玉不由得惊呼出声：您是王爷？萧慕恒淡淡的嗯了一声，一大早的吵什么？为什么王爷忽然醒了？还有沈清衣的药明显解了，若不是张全解的，那又会是谁？难不成是王爷吗？昨夜有个小贼潜入新房，却不想王爷突然醒来，将这小贼打晕在地。现在看来，这小贼就是你口中的张全吧？可怜昨晚明明是我与王爷的洞房之夜，却被人污蔑与奸人苟合。现在真相大白，红玉，你是不是该任凭本王妃处置了？红玉浑身一震，脸色煞白。你明明知道王爷醒了，却知道张全倒在里面。沈清衣，你是故意骗我跟你打赌的。那又如何？对付你这种以下犯上、妄图加害主人的恶仆，我无论做什么都不为过。来人，把这刁奴带下去，重打30大板。30大板，那可是要打死人的数量啊！王爷，奴婢对您忠心耿耿，今日也是为了您的名声着想啊！求您看在奴婢好心做坏事的份上，饶过奴婢这一次吧。萧慕恒没吭声，冷眼旁观，像是个局外人。怎么，你们是同情他，还是想替他受罚？别忘了，今日之事他是主犯，你们也都是帮凶。众人又是一惊，知道他不是好惹的，急忙告饶：“奴婢该死！”然后一行人便拖着红玉出去了。沈清衣从主院出来，便寻了间雅致的院子搬进去，躺在竹香清新的院中，他这才彻底接受了自己穿越的事实。为什么我能凭空召唤银针呢？是我的身上有什么东西吗？系统、神仙，还是随身空间？几乎是在沈清衣话音落下的瞬间，手上的戒指忽然发出刺眼的光芒，脑海中就有一间雪白的实验室成型，里面堆满了各式各样的药物。这真的是随身空间？001号空间已正式开启，若需开启后续空间，请使用者继续努力。王妃，您在跟谁说话？没事，你听错了。对了，王妃，王爷命奴婢来传话，傍晚时分，请您随他一同入宫。王妃未出嫁的时候，由于容貌的缘故，总是自卑的几乎不出门。今日突然要去面圣，王妃肯定会害怕。可不料，沈清衣眼神却是一亮，好啊。入宫后，直接去御书房拜见了景帝。好。景帝看着轮椅上的儿子，眼眶微微泛红。醒了就好，朕一定会找最好的太医治好你的腿。多谢父皇。沈清衣本来只是想当个背景板，听着两人寒暄即可。可是帝王锐利的目光很快就落到了他身上。你倒是好福气啊！他非常看不上沈清衣，此女不但容貌丑陋，性格怯懦，最重要的是，她婚前还勾引自己的姐夫，以她的名声，嫁给昏迷的老八都算是高攀了。皇上不好了！何事如此慌张？九公主突发恶疾，太医正在抢救，但是刘院正说公主殿下情况不太好，还望皇上去看看。谁都知道九公主是皇上最疼爱的女儿，如今太医这意思分明是人救不回来了，要让皇上去见她最后一面。景帝蓦然变了脸色，沈清衣若有所思地看了萧慕恒一眼。这男人刚入宫，九公主就出事儿，是有人从中作梗，还是单纯的巧合呢？父皇还是先去看看小九吧。景帝嗯了一声，阴着脸大步流星地走了出去。王爷，需要我为您效劳吗？明明他用词很谦卑，可萧慕恒就是觉得他在讽刺他。
不必。沈清一撇了撇嘴，不必就不必，谁稀罕？他腿一抬，用比他更快的速度离开了这里。这个该死的女人，混账！就知道拿急症来搪塞朕，到现在都看不出九公主得了什么病，朕看你们也不用活着了，真当朕该死！皇后叹了口气，皇上，太医们并非无能之辈，连他们都束手无策的病情，或许真的是上天要带走小九吧。景帝心头一震，看着床上毫无生气的女孩，涩然的闭上了眼。父皇，身后突然响起一道微喘的声音，让我看看九公主，可以吗？这种时候竟然有人敢出声，愚蠢妇人！果然，景帝一见到他脸色就更难看了。不好好照顾老爸，竟还跑来看热闹，立刻滚出去！晨曦不是来看热闹的，晨曦是来看九公主的。此刻她的情况明显比八王爷危急许多，难道父皇想眼睁睁的看着她恶化，却什么都不做吗？景帝愣了一下，才算听明白，他说的让他看看，竟然是看诊的意思。他竟然想替小九治病。朕绝不可能改变主。父皇，门外传来一道低沉的嗓音，这是八王爷的声音。不可能啊，八王爷分明在昏迷中，怎么可能出现在这里？在众人惊愕的视线中，萧莫恒推着轮椅缓缓入内。其实有一件事，儿臣方才没来得及禀报。昨夜儿臣醒来并非侥幸，而是王妃医术高明，救了儿臣。所以小九现在的情况，父皇或许也可以让他一试。八王爷昏迷2年，竟然突然醒过来了。最重要的是，他竟然说他是被沈清一这个蠢货丑女救醒的。朕怎么不知道沈清一还会医术？沈清一噎了一下，忍不住咬牙瞪着他。这男人看似在帮他，其实却是想拉他下水。他把他救他的事儿抖出来，那么对于害他的人而言，他们就是一伙的。如此一来，他就只能跟萧莫恒绑在一起，成为一条绳上的蚂蚱了。回父皇，其实也不算医术，只是晨曦偶然接触过一些偏方。偏方？景帝一听这2个字儿就忍不住皱眉。可是老八都开口了，而且他也真没有其他办法了，只能让他试试。行，你去吧。多谢父皇。沈清一快步走到床边，小女孩的脸涨成了青紫色。对于被噎住的患者，一般都是用海姆立克急救法。皇上，八王妃这是在干什么呀？好生荒唐，他怎么做出如此无礼之事？我就知道不能信他的鬼话，谁不知道他大字不识几个呀？怎么可能懂高深的医术？妃嫔们质疑的声音逐渐响起，景帝的眉头也紧皱着，只是刚要开口，却见九公主的脸色好看了些。景帝眼神微变，到嘴边的责问又咽了回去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九公主忽然剧烈的咳嗽起来，嘴里还喷出了一颗核桃。顿时，所有人的表情都变得十分诡异。父皇，九公主并非突发恶疾，只是被核桃卡了喉咙，一时呼吸不畅而已。现在核桃已经取出，九公主休息片刻就会好转。景帝的眼神顿时也有些复杂。你做得很好，朕要好好赏赐你。你可有什么想要的？多谢父皇。沈清一丝毫没有推辞的意思。晨曦想要一株雪山参，不知父皇可否应允？景帝眉毛一跳，雪山参是极为名贵的药材，这个沈清一一开口就是这样的宝贝，他都不知道该夸他识货还是斥他贪心。皇后，一会儿让人拿一株雪山参赐给八王妃。是。等众人离去，沈清一才看了萧莫恒一眼。王爷的目的已经达成了，怎么还不走？萧莫恒淡淡的瞥他，丝毫没有被人拆穿后的尴尬。本王有什么目的？沈清一脸色一冷。我以为我救你的事儿是只有我们2个人知道的秘密。你是怪本王告诉父皇，可若本王不说，父皇凭什么让你救小九？这么说，我还得谢谢你了。当时的情况确实十分僵持，可就像他说的，皇帝已经没有别的办法了，无论如何都会让他一试的，根本不需要这男人多此一举。沈清一，本王知道你在想什么，可本王最讨厌墙头草。你若当真如你昨晚所说，坚定地站在本王这边，那此事被人知道又如何？沈清一噎了一下，一时竟没答上话来。直到男人推着轮椅离去，他才猛地反应过来，他什么时候坚定地站在他这边了？他只说要帮他解毒，好不好？王八蛋！一转头，却发现九公主的睫毛颤了一下，仔细盯着小公主看了会儿，终于确认这小丫头就是在装睡。他忍不住好笑：“公主殿下，人都走完了，你不打算跟你的救命恩人说声谢谢吗？”萧云烟咬了咬唇，似乎在挣扎。许久后，终于还是缓缓睁开了眼。谢谢你。不客气。
我有个问题想要请教公主。公主今年14岁了吧？年纪虽说不大，但也不是小孩子了，怎么会被核桃卡了喉咙呢？正常人吃杏仁或鸡蛋都可能会被卡，但是核桃一般不会，因为核桃有壳，不能直接吞咽，即便塞进嘴里，肯定也是为了把壳咬碎。萧云烟的眼神闪烁了一下，然后忽然就来了脾气。我就是不小心嘛，别以为你救了我就能刨根问底。我告诉你，本公主可不是好欺负的。如果说沈清一本来还只是怀疑，那么看九公主这反应，她几乎就可以确定其中有猫腻了。公主不必紧张，我只是关心你。既然你没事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如果还有什么不舒服的，去找太医便可。沈清一刚踏出瑶华宫，就看到萧墨恒等在门口。他虽然坐着轮椅，却丝毫不显狼狈。不得不说，这男人虽然脾气臭、嘴巴毒、做事欠抽，但长得是真好看。沈清一感慨地摇了摇头，正要上前，忽然一道雪白的身影映入眼帘。墨恒哥哥，柔弱清冷的大美人儿落寞地看着轮椅上的男人。你什么时候醒来的？怎么也不让人告诉我一声？那是丞相府嫡女叶青山，萧墨恒深爱的女子。沈清一很有眼色地止住了脚步，不去打扰他们。萧墨恒脸上难得透出了一丝温和。昨晚刚醒，事出突然，还没来得及对外宣布。婚约是皇上在你昏迷时定的，只是为了冲喜。如今你醒了，这婚事是不是便不作数了？青山，对不起。我明白的，墨恒哥哥，不怪你。话还没说完，叶青山忽然脸色一变，猛地抬头看向了角落里的柱子。谁在那里？沈清一只好走出来。叶青山脸色变得更厉害。是你？他的眼神是不屑的，因为沈清一实在太丑了，没有男人会喜欢这样的丑女。可是他又嫉妒沈清一得到了八王妃的名号。哼，八王妃偷了人家的夫婿不算，现在我与墨恒哥哥说2句话你也容不得，还要站在一旁偷听吗？叶小姐所谓的人家，不会是你自己吧？怎么，在我和八王爷成亲之前，你们定亲了？在我和八王爷成亲之前，你们定亲了？叶青山瞬间涨红了脸。我们是没定亲，但我们多年感情也不是你能比的。若你还有几分羞耻心，便主动离开墨恒哥哥，省得所有人为难。瞧瞧这理所当然的架势。首先我没想偷听，只是你们站在大门口挡了道，我不想打扰你们才没出来。其次，如果叶小姐真的那么爱八王爷，那在她昏迷的2年间，为何不主动请缨嫁给他呢？即便是在皇上下旨赐婚我和他之后，若你执意要抢了这门亲事，皇上也没有不答应的道理吧？对于原主来说，嫁给一个素不相识的植物人是惩罚，可是对于景帝而言，如果有更好的女子愿意嫁给他的植物人儿子冲喜，他也当然不会拒绝。叶青山脸上顿时一阵青一阵白的，他怎么也没想到，这个自卑懦弱的沈清一突然变得这么能言善道，把他那点无法直视的小心思全都揭露出来。墨恒哥哥，不是他说的这样，我们女子遵循的都是父母之命、媒妁之言，我怎么可能想到抢亲这种事？哦，原来叶小姐还知道父母之命呢。既然如此，皇上赐婚的大事，你又为何让我主动离开八王府？难道你的名声是名声，我的名声就不算事吗？叶青山几乎要哭出来。沈清一，闭嘴！萧墨恒冰冷的目光落在他脸上，带着阴沉的警告。沈清一冷淡地看了他一眼。王爷要维护心上人，我没意见，不过不可能什么便宜都让你们占了。想退婚可以，但别指望我去跟皇上开口。要去，你们自己去。说完便冷冷地转身离开。萧墨恒看着他强硬的背影，眉骨突突地跳。他一向自认为忍耐力足够好，可不知道为什么，面对这个女人，就总会生出一种忍不住掐死她的冲动。墨恒哥哥，惹你们不开心是我不好，别多想，此事不怪你。沈清一不认识皇宫的路，所以找了许久才到了宫门口。然而没等出宫，就被一道急急的声音喊住了：“八王妃，等等！”沈清一一愣，回头看去，是刚才跟在皇后身边的小太监。怎么了？请王妃跟奴才走一趟。小太监脸色不善地看着他，他刚刚救了九公主，宫里的人不该对他这种态度才是啊，肯定是出事儿了。那就劳烦小公公带路了。小太监带着他重新回到了九公主的寝宫，还没进门，就听到里面的声音传来：“皇后娘娘，瑶华宫的嬷嬷说，
最后出来的是老八的王妃。怎么会？他刚刚救了九公主，也算立下大功，为什么还给小九下毒？下毒？沈清一微变了脸色。皇后娘娘，八王妃带到。沈清一只好顶着众人不善的目光进门。屏风后的大床上，可怜的九公主再次陷入昏迷。沈清一，刚才本宫和诸位娘娘的话，你可都听到了？回皇后娘娘，晨曦听到了，不过九公主的毒与晨曦无关。哦，是你说小九的身体已然无恙，也是你最后离开瑶华宫期间没有人单独接触过小九，所以这件事儿和你脱不了干系。来人，给本宫搜他的身，看他身上有没有毒药。嬷嬷心领神会的点头。老奴遵旨。沈清一心下一沉，皇后这一反应可不像是简单的怀疑他，倒像是要诬陷他。还有这嬷嬷一直捂着袖子，里面很可能藏了东西。他立刻警惕地往后退去。八王妃，你躲什么？嬷嬷眼底闪着算计的金光。莫不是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，不敢让老奴搜身？事情还没有搞清楚，你们凭什么搜我？话是这么说，但他知道对方是皇后，想搜他根本不需要理由，所以现在的形势对他很不利，他必须扭转局面，不能再这么僵持下去了。眼见嬷嬷已经走到面前，他立刻在心底喊道：嬴政！手心一凉，嬴政当真出现了，飞快地朝那嬷嬷的脖颈扎了下去。嬷嬷忽然停下脚步，像是被点穴了一样，僵在了原地，无法动弹。众人俱是一惊，皇后瞪大眼睛：你做了什么？没做什么，只是让她暂时动不了而已。皇后娘娘，我现在怀疑这嬷嬷心怀不轨，意图加害我。众目睽睽之下，您敢不敢让我搜她的身？皇后的脸色一下子变了。其实她也不能肯定是谁毒害小九，但小九屡次出事儿，皇上一定会责怪他，所以他必须转移火力，先找个替罪羊。沈清一这个蠢货就很合适，可他没想到沈清一竟然变聪明了，不但猜到他的意图，还反将他一军。现在如果让沈清一搜身，那无疑会暴露嬷嬷身上的毒药，可如果不让，那就是变相承认自己故意让嬷嬷栽赃。现在要怎么办？皇后心神微乱。却在此时，外面传来一道尖锐的声音：皇上驾到！出什么事儿了？而他身后，萧梦恒也被人推着轮椅进来。一时间，所有人都看着皇后和沈清一。皇后生怕沈清一会告她的状，正要开口，却听沈清一道：回父皇，九公主中了毒，皇后娘娘正在询问情况。皇后神色微变，沈清一竟然没告状。不告状不是他好心，而是权衡利弊的结果。毕竟今日告状容易，但皇上最多就是训斥皇后几句，而他就倒霉了。往后一定会被皇后往死里针对，倒不如趁机卖皇后一个面子，井水不犯河水。小九现在情况如何？回皇上，太医已经调配解药，为小九服下了。话音刚落，就听到床上传来一声微弱的呢喃：父皇，我好难受。景帝连忙上前：好了，没事了啊！你告诉父皇，当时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大嫂离开以后，我趴在床边，突然就有人从身后捂住了我的鼻子，我闻到一股香味儿，然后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这话直接替沈清一洗清了嫌疑。皇后，刚才的审问有结果吗？臣妾无能，还没能查到什么。公主殿下，今日吃核桃的时候，你看到了什么？大约是没想到他会问这种不相干的事儿。没有，我什么都没看到。沈清一，你什么意思？回父皇，晨曦或许有办法找到那个凶手。哦，晨曦离开的时候，发现瑶华宫门口站了不少侍卫。如果没猜错的话，应该是因为九公主今日出过一次事，所以皇上派人在这里保护她。景帝点了点头，不错。说完就立刻反应过来，你的意思是外人无法进入瑶华宫谋害小九，所以是内鬼。哎呀，不愧是帝王，聪明。可瑶华宫里都是伺候九公主多年的老人，别说他们没有下毒的动机，就算真有内鬼，你又如何知道是谁啊？只要锁定了范围，那事情就简单多了。因为九公主中的是玉莲香毒，这种毒是用玉莲花的花茎所制，而玉莲花的花茎遇久会成蓝色，所以只要把瑶华宫的宫人全部找来，一个个试验，自然能找到对方是谁。你怎么知道九公主中的是玉莲香毒？回娘娘，玉莲香有特殊的香味，
我是闻出来的。皇后愈发震惊，闻香识毒，这沈清逸是狗鼻子吗？景帝看皇后的反应，大概也猜到了几分，看她的眼神也多了些探究。今日沈清逸给他的意外实在太多了，甚至有几分惊喜。此女何时这么厉害了？来人，将瑶华宫的宫人全部传来，所有人的手浸泡于酒水中。帝王一声令下，身旁的大太监立刻去办。不一会儿，瑶华宫的宫人们就齐聚在殿中，一双双手浸泡在铜盆的酒水中。忽然有双手果真变成了蓝色。是你？这人是小九的奶娘。景帝又惊又怒，你是九公主最亲近的人，竟然对她做出这种事。奶娘。萧云烟难以置信地看着他，眼眶通红。为什么？公主，对不起。九公主母妃死得早，是她一手把这孩子带大的，所以下毒的时候她也犹豫过。可是那人对她有恩，她不能不报。她涩然地闭上眼。老奴自知愧对公主，不求公主原谅，只愿您忘了老奴这个不忠不义的奴才。沈清逸一听这话就觉得不对，可是还没有来得及做什么，悲剧就发生了。奶娘已经找准最近的柱子，一头撞了上去。奶娘！来人，将这恶仆拖出去。公主殿下，有些事瞒着未必好，因为真凶不会感激你，只会杀人灭口。萧云烟浑身一震，景帝察觉到不对，眼神微凛。云儿，你到底有什么事瞒着父皇？萧云烟崩溃地哭了出来。我不知道，我只是看到丽妃娘娘和徐侍卫在假山后搂在一起，然后我就跑了。母妃去世的早，她在这皇宫里早就学会了事不关己莫要去管。她的奶娘原来是丽妃的人。父皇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都出去！众人本就惶恐，一听能走，急忙离开了这个是非之地。沈清逸正要转身，却看到萧莫恒在看他，又想起他刚才为了叶青山训斥他的事儿，所以没搭理他，直接走了。该死的女人！我特地为她找来父皇，她竟然这种态度，真是多余棒的。回府路上，马车里的气氛安静诡异。王妃今日好生厉害，当真让本王刮目相看。沈清逸当然不会觉得这男人在夸他，他明摆着是阴阳怪气呢。哦，昨晚没有让您刮目相看吗？这个该死的女人，怎么如此不要脸，没有半点作为女子的矜持。本王警告你，别再提昨晚的事，也不要对本王有任何非分之想。非分之想？这男人不会觉得我喜欢他吧？王爷，可能我昨晚没有说清楚，我们只是合作关系。等我办完事，解了你身上的毒，自然会与你和离。所以你不要对我有非分之想才是啊。他没想到他会提和离，虽然这正合他意，可是看着他这毫不在意的模样，他不知为何十分不爽。王爷到王府了。王妃，王爷可还在马车里？当然了，虽然王爷身残志坚，但也不可能超越身体的极限，直接站起来呀。云寒无语，他为什么要嘴贱？果然一开门就看到男人脸色阴鸷到极点。还不扶本王下车？是。云寒心惊胆战地上前，将男人扶下马车，推着轮椅走进王府。整个过程大气也不敢出一声，直到前厅里传来一声轻笑。什么事惹得八弟如此生气啊？六哥。原来前厅的客人是六王爷萧景云，虽然不是一母同胞的亲兄弟，但萧莫恒的母妃死得早，也算是萧景云的母妃纯妃养大的，所以这两人感情一向很好。这位就是八弟妹吧？含笑的视线落在沈清逸脸上，明明看到了那些丑陋的黑斑，却不似旁人那一般带着鄙夷或嫌恶。能让八弟如此动怒的人，本王还是第一次见。承蒙六王爷夸奖。看来传闻果然有误啊！八弟媳也是爽快之人。六王爷，容我多嘴问一句，你最近有没有哪里不舒服的？没有。沈清逸古怪地皱了皱眉，这男人太阳穴泛青，舌苔隐隐变色，不可能没有任何不适，所以他否认，应该只是不想说。既如此，我就不打扰六王爷与八王爷叙旧了。说完便快步离开了前厅。六哥，你当真没有什么不舒服？看来八弟很相信自己的王妃。是他救了本王，今日又救了小九，确实懂些医术。他没想到八弟这位王妃和传闻中完全不一样，最重要的是八弟似乎也没有他想象的那般讨厌他。2年了，
八弟终于醒了，不过宫里有些人似乎很不想八弟醒来。今日小酒中毒绝非巧合，萧莫恒眼底闪过一抹暗芒。八弟觉得是谁？萧莫恒眼底闪过一抹晦芒。淑妃。沈清一回院子的途中越想越不对，今日宫里发生的一切表面都是丽妃干的，但若奶娘真是丽妃的人，为什么要一头撞死？在她死后，九公主只会迁怒丽妃，供出丽妃，所以很可能奶娘背后另有其人，其目的就是制造一场闹剧，引开景帝对萧莫恒苏醒的注意力。也就是说，今日设计一切的就是给萧莫恒下毒的人，而纵观整个后宫，最有可能做这件事儿的是淑妃。淑妃的胞弟掌管禁军，但清楚地知道何人何时出入皇宫，所以萧莫恒入宫时那么低调，淑妃却能掌握动向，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布置好一切。想到这里，沈清一忽然有些头痛，没想到对手的段位这么高，看来以后他的生活注定不会平静了。皇宫，景帝处理完丽妃的事儿，在龙吟宫里坐了半个时辰。忽然，一名美貌的妇人款款走进来。淑妃怎么来了？这么晚了，皇上还在操劳国事，所以臣妾专程来为皇上分忧。臣妾得知老八这次能醒来，多亏了他那位新王妃，所以臣妾斗胆恳请皇上过几日的施粥宴，能不能改由八王妃来主持？施粥宴顾名思义就是给贫苦百姓施粥放粮的，通常由王妃代表皇家慰问百姓，说到底就是什么也不用做，白赚一个好名声。今年原定的人选是淑妃的儿媳三王妃沈流月，可淑妃想把这个机会让给沈清一。此事早已定下，流月你不必相让，何况沈清一那张脸也不适合代表皇家颜面。不管是帝王妃嫔还是小辈的王妃们，个个都是雍容华贵，天人之姿，又何必挑沈清一那个丑女呢？流月那边，臣妾相信她不会介意的。至于老八的王妃，只需让她戴着面纱即可，由她来主持，也能说明皇上不是在意外表的肤浅之人。倒也不是没有道理。景帝无奈道：行，那就按照你说的办吧。多谢皇上。淑妃笑容更深了几分，眼底却划过了一丝冷芒。2年前老八风头太盛，所以他给老八下毒，让所有人都以为他是撞到头导致的昏迷。明明计划很成功，可沈清一竟然把人给救醒了。还有今日沈清一救醒小九，险些又破坏他的计划，简直罪无可恕，所以他怎么可能什么都不做呢？施粥宴确实是个赚名声的好机会，但前提是太太平平的度过这一天。八王府，沈清一终于等到宫里送来的雪参参，有了这味药引，他要去掉脸上的黑斑就不成问题了。但没等他高兴多久，院子里就来了一个不速之客。父皇有旨，过几日的施粥宴由你主持。施粥宴不都是皇上面前的红人才能主持吗？或许是你今日露了脸，也成了父皇面前的红人呢。不对，这施粥宴的原定人选是他的姐姐沈流月。沈清一猛地看向他，是淑妃请的旨。这女人什么时候这么聪明了？不错，他早就猜到淑妃不会放过他，只是没想到动作这么快。萧莫恒以为他会拒绝，可是等了半天，那就替我多谢你父皇和淑妃娘娘了。萧莫恒眉头微蹙，忽然就想到了他今早对付红玉的手段。本王警告你，不准惹事。哎呀，我可是好人家的女儿，怎么会主动惹事吗？萧莫恒冷冷地瞪了他一眼。记住你说的话，否则本王不会放过你的。王妃，王爷这是怎么了？他更年期，不用搭理他。找人把我屋里的窗子和门都封起来，这3天我都会待在房里不出去，别让任何人打扰我。立刻点头去办了。他捣碎了那株名贵的雪参参，每天用雪参参的药汁浸泡银针，再用银针去刺脸上的黑斑，挑过黑斑以后又早晚冷敷一次，整整3天，屋子里密不透风，也不见光。第4天就是施粥宴的日子，云痕一大早就来院子里候着，房门打开。你怎么在这儿？萧莫恒也要去施粥宴吗？施粥宴如此大事，本王怕你出错连累本王，自然要去看看。沈建一就知道他狗嘴里吐不出象牙。到达施粥宴现场，你们听说了没？今日主持施粥宴的竟然不是3王妃，而是8王妃。8王妃，那不就是3王妃的妹妹？她怎么什么都要抢啊？看上自己的姐夫不算，
现在连施粥宴的主持名额也不放过。唉，谁让八王爷在新婚当晚醒过来呢？皇上自然觉得是他的功劳。可他图什么呀？长得这么丑，从前连门都不敢出，现在却来出这个风头。就是呀，他脸上密密麻麻的黑斑，吵得大伙连粥都喝不下去了。百姓们窃窃私语的议论声都是对他的议论和鄙夷。萧慕恒看向身旁的女神，以为会在他身上看到愤怒和屈辱，可意外的是什么都没有。姐姐也在这儿呢。沈流月听到他的称呼，又看到他身后的萧慕恒，才意识到此人是谁，竟是沈清一那个丑女。他蓦地攥紧了手心，挤出了一丝温柔的笑。几日不见，妹妹越发光彩照人了。几日不见，沈流月还是过得这么好，在杀了一个人以后，毫不愧疚地享受着名利繁华，生活没有丝毫改变。除了他，甚至没有人知道沈流月杀了神。时辰差不多了，施粥宴也该开始了。好，沈清一也不想跟他多纠缠，走到粥棚的最前方，揭开锅，宣布施粥宴正式开始。沈流月见状，眼底的阴毒几乎藏不住，飞快地朝身后某个方向使了个眼色。先前的栽赃沈清一勾引三王爷，还引导皇上赐婚，都是为了在沈清一和老八的大婚之夜一举整死这个丑女。人群中的侍卫接到他的示意，机不可察地点了下头，然后掌心凝聚着内力，暗暗朝沈清一的方向打去。刹那间，大风刮来，只见沈清一脸上的面纱飘飘摇摇，他想用伸手去挡，可是太迟了。哎，快看，八王妃的面纱要吹走了！丑女妄想装仙女，以为戴个面纱就能成事儿啊？可惜老天都不成全她呀！丑小鸭，要原形毕露了，他会不会挖个地洞钻下去啊？哎呀，好好的施粥宴呢，还是要毁了，最后还得靠三王妃主持大局。一时间讽刺声不绝于耳。然而下一秒，人群中就响起了一阵倒吸冷气的声音。这是沈清一？不可能，咱又不是没见过沈清一有多丑，这个绝色美人怎么可能是她呀？难道是沈清一怂了不敢来，所以找人假扮自己？所有人不敢置信地看着那一道烟蓝色的身影，甚至觉得这是个假的。沈流月瞪大眼睛，表情像是被雷劈了一样，哪里还有半分笑容。就连萧墨恒，如果不是和那女人一起来的，也会怀疑对方是不是沈清一。可这分明就是他呀！他一瞬不瞬地盯着他，眼底墨色浓暗，闪着连他自己都没有意识到的错愕。王妃真是太好看了，方才蒙面时就让人无比惊艳，现在摘了面纱，竟然更美了。少见多怪。沈清一自然听到了众人的质疑声，他不甚在意地笑道：诸位不必怀疑，我就是沈清一本人。从前因为胎毒的缘故，我的脸上长满了黑斑，这2日刚刚治好，所以你们认不出来而已。可众人还是不太敢相信，这个绝世美人竟然真的是沈清一。原来她不是丑，只是中了毒，本来就够可怜的，还被人嘲笑了这么多年。一时间，众人脸上都不禁露出了几分愧色。不过我的容貌如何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今日的施粥宴，现在大家可以排队领粥了。老弱妇孺先来，轮到的人准备好碗，没有轮到的也不可插队，不可拥挤。不知怎的，大伙儿都不由自主地按照他说的去做了。排队的、盛粥的、登记的，每个人都严格执行着自己的本分。施粥宴井然有序地进行着，沈流月却仿佛被定在原地，手心紧攥，两眼死死地盯着沈清一。打死他也想不到，沈清一的脸竟然治好了。还好母妃的计划没有这么简单，吹走面纱只是为了羞辱这个丑女，真正的重头戏还在后面。那边出什么事了？八王妃是定远侯夫人，她被人撞到了，情况好像不太好。沈清一脸色微沉，急忙过去查看情况。王妃，这定远侯夫人与您关系不好，只怕是来闹事儿的，您还是别去了吧。沈清一一愣，然后也想起来，原主和定远侯夫人楚曦之间确实有些局域，幼时原主曾与楚曦结交，楚曦还为了原主打过沈流月，可惜后来楚曦被人问责的时候，原主却不愿为他作证，因此楚曦非常讨厌原主，每每刁难原主的人里都有他一份。楚曦不可能是来闹事儿的，因为此刻他正痛苦地倒在地上，打着肚子，身下还流着血，脸色煞白。来人！
有没有大夫呀？快来救救我家夫人吧！她怀孕7个月了，现在很危险，有没有人可以帮帮她？让我看看。沈清一弯腰打算替人把脉，可那丫鬟看到他，登时变了脸。你干什么？别碰我们家夫人！她的情况拖不得，我会医术，我替她看。那丫鬟明显不信，护犊似的护着楚曦。谁要你家好心？他跟了夫人这么久，自然知道沈清一和夫人之间的不快，也知道沈清一不会医术，所以他不可能让沈清一来伤害夫人。琥珀，给我拖住他！是。沈清一，你敢伤害我们家夫人，我们侯爷不会放过你的。沈清一没理他，飞快地探向楚曦的脉搏。楚曦已经怀孕7个月了，但同时伴有严重的妊娠高血压，还有孕期糖尿病，现在呼吸和脉搏十分的微弱，甚至肝脏、肾脏都受到了影响，情况非常危险。而且她如果没有猜错的话，孕妇还有习惯性流产的症状，所以她不明白为什么楚曦要挺着个大肚子来这种人多的地方。忽然像是想到了什么，他猛地回头看向沈流月，刚巧捕捉到了对方脸上的笑意。沈清一心下一沉，果然是他们，淑妃和沈流月。他们的计划不只是揭开他的面纱，让他出丑，最重头戏的部分还是在楚曦身上。今日的施粥宴由他主持，所以如果有人出了事儿，那他必定脱不了干系。最重要的是，如果他不主动救人，那皇帝就会觉得他明明懂医术，却因私人恩怨不愿替楚曦看诊。可若他救，楚曦这孩子很可能保不住，到时还是会恨他。无论如何，他都会倒霉。淑妃娘娘果然好算计啊，给他出了这样两难的题。王妃，身后忽然传来一道冰冷的声音。你那点皮毛的医术，也只能在本王面前卖弄，还是让大夫来替定远侯夫人看吧。沈清一回头就看到萧墨恒蹙眉盯着他，眼底暗含警告。他愣了愣，当即明白了他的意思。他不想让他惹祸上身，可是如果他不出手，耽误了救治的时机，那不只是孩子，可能连孕妇都会有生命危险。他的医德不允许他见死不救。王爷，来不及了，都散开，别挡在这儿。这般冷酷威严的模样，和他刚才让人排队领粥的时候完全不同。麻烦王爷让人用布匹将四周围起来，我要解开孕妇的衣裳。该死的女人，其他时候她倒聪明，可现在怎么犯这种蠢？定远侯夫人的情况一看就十分严重。沈清一见他不搭理自己，只好软下声音：王爷，拜托你了好不好？萧慕恒还是想要拒绝，只是对上他眼底真切的恳求。他别开视线，嗓音依旧冰冷：约痕，照他说的办。找10个人围成圈，空间足够大，才能保持空气流通。另外，除了我之外，不能把任何人圈进来。是。云恒很快找齐10人，将他和楚曦围起。对于妊娠高血压最有效的治疗药物，其实是硫酸亚铁注射液，但是古代不可能有。这个念头刚刚冒出来，手上的戒指忽然开始发热，戒指里的医药空间，他怎么把它忘了？我需要1瓶硫酸亚铁注射液、医用酒精、纱布、手术刀。一大堆瓶瓶罐罐出现在他周围，整个过程他专注的连眼睛都很少眨，手腕却猛地被人抓住了。沈清一一抬头，正好对上楚曦通红的双眼。怎么样？沈清一不打算隐瞒他。你的情况很危险，需要引产。不，我不能引产。沈清一，这是你欠我的，你必须保住我的孩子。我既然出手了，当然会尽全力。可你的情况自己也知道，为什么明知危险还要跑来这种人多的地方？找死吗？楚曦睫毛颤了颤，他当然不会说，他只是收到消息说沈清一要主持施粥宴，所以专程跑来找麻烦的。我知道错了，求他，我求你替我保住孩子好不好？我可以尝试为你剖腹取子，但这种事儿你应该是闻所未闻，一旦出错就是1尸2命，这样你还愿意吗？我愿意。几乎是没有任何犹豫，楚曦就答应了。只要能救我的孩子，哪怕让我死都愿意。我知道了。这个手术可比刚才注射降压的过程难太多，时间1分1秒的流逝，直到见到那一抹小小的身影，他的动作才顿了顿。他从未想过，见证一个小生命的出现是如此神奇的事儿。楚曦，你的孩子平安降生了。虽然楚曦听不到，但他还是告知一声，然后再小心翼翼地把孩子抱出来，用刚才的被褥包裹住，保证他是温暖的。你在干什么？
身旁忽然响起了一声厉喝，一名魁梧的男子闯了进来，看到满地的血和楚曦被人划开的肚子，他眼眶充血。沈青衣，你敢杀我夫人？别过来，我在救你夫人。这是楚曦的丈夫丁远侯本人。楚曦现在的情况十分危险，如果缝合手术被打断，那就真的救不回来了。再给我一盏茶时间，等我救了你夫人，自然会与你解释清楚，还请侯爷不要冲动。丁远侯怒火中烧，根本听不进劝告，朝他冲过去的身影丝毫没有停下的意思。云痕，拦住他！云痕闻言陡然回神，急忙上前把人拦住。侯爷，得罪了，滚开！他的武功本不及云痕，只是云痕不敢伤他，招招避让，而他每一招都在要云痕的命。萧墨痕，让你的人滚开，否则就是与定远侯府为敌。丁远侯愤怒地咆哮着，怒火已经压制不住，恨不得连萧墨痕一块杀了。就连周围的百姓也看不下去了，抗议声一道大过一道。我刚才还以为沈青衣真的是去救人呢，没想到他是为了报私仇啊！刚才大伙儿都被他那张漂亮的脸蛋给蒙蔽了，以为他真的能改头换面呢。但他果然还是死性不改，从前不要脸的觊觎自己姐夫，现在连孕妇和孩子也不放过。一时间百姓群情激愤，沈流月看着这壮观的一幕，嘴角的笑容终于再次扬起。虽然这个局是他做的，可是他也没想到沈青衣会这么配合。原本定远侯府只是用来算计沈青衣的一步棋，可是现在竟然阴差阳错的连八王府一起拖下水了。若是母妃知道，一定会很高兴。可是这个念头刚刚冒出来，冷彻僵持的空气中忽然响起了一声啼哭。所有人俱是一惊。与此同时，沈青衣也终于替楚曦缝合完了伤口。丁远侯真是好生威风，他目光锐利，冰冷的声音一字一顿：我为你夫人接生救命，你却咄咄逼人，真把自己当成愤然护妻的大英雄了吗？接生。丁远侯敏锐地捕捉到这个字眼儿，眼神微颤，他不敢置信的道：你是说？我是说，这是你的孩子。那被褥中竟然有个孩子。丁远侯身形微震，愕然地看着他。可是接生怎么会是你酿的？寻常的接生他虽然没见过，但也不至于完全不懂。这女人拿着一把刀不断割着他夫人的肚子，哪里像是在接生？尊夫人怀孕7个多月，本来就是一身毛病，加上刚才被人撞了一下，胎儿险些保不住，母子2人都极度危险。如果不用这种方法将她肚子里的孩子取出来，你以为你的孩子能够平安降生到这个世界吗？那我夫人呢？你把她怎么了？没等沈青衣开口，地上忽然发出了一道微弱的声响。我去！楚曦！楚曦的麻醉退得很快，因为她身子太虚，沈青衣注射的量偏少，所以醒得也快。对不起，是我莽撞任性，大着肚子还要偷偷往外跑，险些连累了我们的孩子。丁远侯神色复杂地看着他。在他的印象里，楚曦即便是做错了事儿，也从来不会觉得自己有问题，更别提是道歉了。可他竟然能意识到自己的错误，实在是令人惊讶呀！你没事就好，你都遭了这么大的罪，为夫怎么可能怪你呢？楚曦点点头，又扭头看向沈青衣，看到对方手里那道小小的身影，泪水一下子溢满了眼眶。这是我的孩子。你7月产子，不只是你身体虚弱，孩子也先天不足，往后你们母子必须要好生将养着。多谢八王妃施以援手，从前都是我不好，是我对不住你，谢谢你今日不计前嫌，救了我们母子。当年的事儿，楚曦救了原主，原主却没能及时站出来，确实是软弱。但后来楚曦的报复也着实太狠了些，如今原主已死，他也不能代替原主去原谅。别哭了，孕妇可不能掉眼泪啊！我帮你不是原谅你，只是尽一个医者的本分。你若当真感谢我，往后不可再那般霸道跋扈的行事，就当是为你的孩子积德了。沈青衣说完，又对定远侯道：外面风大，快带他回去吧。晚些我会让人把药送去定远侯府，你按照药方喂他即可。他越是平静地为他们着想，定远侯就越是愧疚和窘迫。瞧瞧他刚才都做了什么混账事儿啊！方才是我鲁莽，不敢求八王妃的原谅，但往后若是有什么用得着定远侯府的地方，我全府上下一定竭尽所能报今日之恩。仿佛是还嫌不够郑重，他又单膝跪地行了个大礼。除了照顾妻儿，回府之后
也派人去找找推你夫人的歹徒。宁远侯一愣，八王妃放心，我一定抓到那贼人。沈清一没有再多说，有些事儿点到为止即可，毕竟人还没有抓到。他空口无凭指证沈流月，丁远侯也未必会信，只是眼角的余光瞥到沈流月，发现对方正阴毒仇恨地瞪着他。沈清一挑了下眉，然后缓缓地露出了一抹笑容，用嘴型吐出了2个字儿：废物。沈流月蓦然瞪大眼睛，气得肺都要炸了。诸位，刚才发生了一些意外，打断了施粥宴的进行，好在有惊无险，丁远侯夫人已经平安度过了危险，现在施粥宴也该继续进行了。现场又恢复了秩序，甚至百姓们比最初更谦和有礼。谁能想到，沈清一不但变成了大美人儿，还会医术，会替濒死危险的孕妇接生。他们刚才全都骂过他，现在当然也不可能一个个的道歉，但心里却都很不好意思，自然也只能用服从命令的方式表达歉意了。萧墨恒眼底的墨色浓暗，看他的眼神同样复杂中掺杂着探究。不管是大婚那晚，还是后来救小九的事儿，他都想说服自己那只是巧合。可是现在，这女人再一次向他证明，她的医术绝对不是碰巧而已，她真的变了。王爷，刚才多谢了。她不再是一个丑女，没有了那些黑斑，她的容貌可谓倾城。萧墨恒蓦地别开视线，不必，本王只是怕你连累八王府。沈清一嘴角抽搐，这男人的脾气怎么这么臭啊？要不是看在他刚才帮忙的份上，他以为他愿意理他吗？王爷，人家谢你的时候就好好的应着嘛，本来只是一句话的事儿，我们也不必多交流。可你这样故意板着脸说狠话，只会让人觉得你欲拒还迎啊。你自作多情的毛病什么时候才能改？沈清怡的笑容更灿烂了。可是你的嘴巴好像吃了砒霜一样毒，什么时候你改了，我自然也改了。两人对视的模样在茫茫人海中倒是透出别样的和谐。这一幕尽数落在远处一个清冷美人眼中，此人正是叶青山。他和楚曦一样，都是来看沈清一笑话的，可他没想到笑话没看成，反而再次见证沈清一出了这么大风头。施粥宴结束的时候已经是傍晚，萧慕恒已经先离开了现场。沈小姐，我们谈谈。沈清一看着对面的叶青山，不似上次那般柔弱可怜。没什么好谈的，如果叶小姐想劝我离开八王爷，那我可以清楚地告诉你，我迟早会与她和离，不会成为你们之间的阻碍，所以你不必有任何顾虑。我邀请你谈事给你面子，你别给脸不要脸。沈清怡懒得理他，转身就要走。可是就在此时，叶青山猛地朝他走近了一步，沈清怡彻底冷了脸。他迅速拔出银针，准备在叶青山再出手时用银针制服对方。可是叶青山没有再出手，反而悠悠地勾起嘴角，直接往湖里冲了下去。下一秒就听到背后传来一声怒喝：“沈清一，你在干什么？”是萧慕恒的声音。沈清一看着湖里扑腾着几乎被淹死的女神，哪里还有什么不明白的？叶青山推他那一下只是为了拼得伸手而已，而归根结底就是做给萧慕恒看的。云寒，救人！沈清一深吸了口气，不管你信不信，这件事与我无关。青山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儿。八王妃，上次我在瑶华宫前对你不敬，所以今日你推我下水，我也认了。好一个演技高明的白莲花呀！沈清也冷笑一声，转身就走。站住！谁允许你走了？给青山道歉！叶青山不敢置信地看了萧慕恒一眼，那女人在这样的寒冬腊月把他推下水，可他竟然只是让人道歉。他冷笑一声，吐出2个字儿：做梦。沈清一，叶小姐，你非要说是我推你下去的，可以，但我这人受不得委屈，既然你冤枉了我，那我就索性把这罪名坐实了。沈清一，你若是敢对他做什么，本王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王爷自身难保，就别在这儿颐指气使了。萧慕恒薄唇抿成冰冷的直线，看他的眼神像是恨不得吃了他。但是沈清一不在乎，他早就说过别来招惹他。既然叶小姐不听劝，那就别怪他心狠手辣了。现在你的墨痕哥哥在我手里，若是叶小姐不想让我弄死他的话，就乖乖废了自己的手。刚才用哪只手推我的，就废哪只，懂了吗？此话一出，所有人都难以置信地看着他。叶青山脸色唰地白了。萧慕恒怒不可遏，
沈清一，你找死！现在到底是我找死，还是王爷看不清形势呢？话音未落，他蓦地从袖中抽出了一把匕首，直接抵着男人的脖颈。沈清一，王妃不可！叶青山和云寒同时惊呼出声，眼神惊恐地看着他，生怕他做出什么不理智的事儿。你以为伤了本王，你还能见到明天的太阳？这就是我的事儿了，不劳王爷费心。怎么样，叶小姐，想好怎么选择了吗？叶青山瞪着他，恨不得把他瞪出一个窟窿。他万万没想到沈清一会用这种方式逼他，若是他选择保全自己，即便沈清一没有对墨恒哥哥下手，那也一定会让他和墨恒哥哥之间产生隔阂。可若他选了墨恒哥哥，那他的手，他如此尊贵的天之娇女，怎么能废了一只手呢？沈清一，你欺人太甚！我本无意介入你们的感情，是你一再相逼，不依不饶。既然你这么在乎你伟大的爱情，那我现在就成全你。若是叶小姐愿意为八王爷牺牲一只手，想必他往后必定视你如珍宝，而我呢，则会被他当成眼中钉、肉中刺，你也就不必担心我的存在了。他说的没错，叶青山当然知道这个道理，可是废掉一只手，那就永远废了。青山，让云寒带你离开，他不敢对本王如何。叶青山哭得更凶了。可是墨恒哥哥，他柔弱的声音被刺耳的尖叫声取代，因为沈清一手里的匕首陡然用力划开了男人的脖子。云寒脸色大变。王爷，我只是手抖了一下，并无大碍。不过八王爷要是再乱说话，或者叶小姐再这么犹豫不决，我就不知道自己会做出什么事儿了。叶青山要疯了，不，疯的是沈清一，这个该死的疯子，他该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沈清一，就算青山诬陷了你，可他怎么说也落了水，而你并未受到任何实质性的伤害，唯一的伤害是后来本王冤枉你。下一秒就看到男人脸上青筋暴动，动了一下手指，划开了自己的手腕。不，他不只是划开手腕，他是直接挑了自己的手筋。他却像是感觉不到疼痛一样，冷静地看着他。所以现在本王自断手筋与你道歉，你也不必再与他计较了啊！尊贵又骄傲的八王爷不但废了自己一只手，还跟他道歉。为了叶青山，他果然什么都做得出来。墨恒哥哥！叶青山疯了一样的尖叫出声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这本该是我受的伤，你为什么要替我承受着这一切？本王这一只手还你，够了吗？沈清一扯了下唇。所以我们早已扯平。至于叶青山，是他自己跳的水，与我无关，所以他陷害我的账，理应另算。不过我今日心情好，懒得与你们计较，但是请叶小姐务必谨记，再有下次，我绝不会就这么算。云寒，身后传来叶青山尖锐的声音：“你还不拦住他？他中伤墨恒哥哥，理当处死。”放他走。他没有再停留，径直离去。毕竟萧墨恒宁可自废一只手，也不愿叶青山受伤害。若是他执意纠缠下去，只怕也得不到什么好处。所以到此为止吧。沈清一本来不想回八王府的，正漫无目的地走在大街上，右手无名指却隐隐作痛，而且疼的不是其他部位，正是他戴戒指的地方。怎么了？他试探性地问了一句，脑海中脉撞医学实验室逐渐成型，这里似乎比他第一次看到的时候大了一些。沈清一有些惊讶，这药物空间还会变化？与此同时，这间实验室的隔壁又出现了一间空无一物的实验室，而且按照起名规则来看，002号空间不可能是医药，而是和医药并列的词汇，比如农耕、暗器之类的。没想到这戒指竟是个全能空间，什么都有。只是它的升级规则是什么呢？沈清一静下心来，想想这几日发生的事儿，共同点似乎在于他医治了几个患者。难道升级规则是救人？这个念头刚刚冒出来，面前的柜子里忽然出现了一大堆的东西，手术刀、缝合线、绷带、消毒液、止血药等等。这些都是缝合伤口的工具，戒指不会想让我去缝合萧慕恒的手吧？沈清一内心十分的抗拒，半个时辰前他还跟人不死不休，现在却让他去帮人家，他自问做不到这么大度，更何况就算他愿意，
萧慕恒这么骄傲的人，也不可能接受他的好意。还是算了，以后多救其他人吧。话音刚落，戒指的温度倏然升高，沈清一疼得吸了口凉气，他震惊地看着这枚戒指。好，我答应。这戒指不但能听懂他说话，竟然还有自己的意识。沈清一叹了口气，只好回到八王府。只是他刚踏进王府大门，云寒就慌张地冲过来。王妃，您救救王爷吧。按理说萧慕恒不可能让云寒来找他，那么云寒自作主张的原因就只有一个，萧慕恒已经失去意识了。他怎么了？王爷回来之后，属下找了太医来看，太医说王爷手筋已断，左手彻底废了。然后呢？但太医还是给王爷开了药，属下担心宫里的太医有问题，不敢再找，只能来求王妃了。走，去看看。云寒一愣，没想到他这么轻易就答应了，顿时松了口气。沈清一一进门，立刻走到床边，替昏迷中的男人探了脉，然后他的脸色就彻底变了。去把王爷服药的碗拿来，还有太医开的药方，也让我看看。是。沈清一接过那只碗，放到鼻子前清嗅。王妃，是不是药有问题？药和药方都没问题，但萧慕恒的症状和他大婚当晚看到的一模一样，也就是说淑妃又下手了，只不过没有做得太明显，所以毒并不是下在太医开的药方里。那又是怎么做到的呢？刚才太医进来的时候，你有没有闻到他身上有什么味道？云寒愣了愣，是桂花香。当时属下还奇怪，这腊月的天儿哪来的桂花啊？沈清一脸上出现几番恍惚，然后眼神突然就亮了。原来如此啊！云寒看着他欣慰的样子，有些不满。王妃这么高兴做什么？王爷都这样了，王妃竟然还笑。他知道王妃怪王爷偏袒叶小姐，可王爷都已经自断手筋了，还不能补偿吗？我有办法替你们王爷解毒了。大婚当晚，他只是将他的毒性压制到了双腿，但这一次却是彻底解毒。您的意思是，王爷会彻底痊愈，从此不会再高烧昏迷，也不必再坐轮椅？对，我现在写一张药方，你用最快的速度帮我把药找齐。说完也不等云寒反应，立刻走到书案旁，写下解毒所需要的药材，然后开始准备缝合左手的伤。可他的针还没落下，手腕却猛地被人握住。你醒了？男人阴森森地看着他，薄唇艰难地吐出一个字儿：滚。你的手必须立刻缝合，再拖下去他就真的废了。不用你在这儿冒哭耗子。王爷何必把自己比作耗子呢？萧慕恒眉骨一跳，脸色阴沉的更厉害了。滚出去！沈清一毫不怀疑，要是他现在有力气，一定会把他碎尸万段。他收起玩笑，认真的看着他。就算你不用我缝合你的手，那你身上的毒呢？我已经想到办法替你解毒了，难道你也想拒绝？打算以后都坐在轮椅上？萧慕恒脸色微变，他以为大婚之日他只是不想死，所以才谎称可以替他彻底解毒。毕竟能醒来他已经很意外了，也没指望能恢复得像正常人一样。萧慕恒，我们之间没有什么深仇大恨，你的手也不是我废的，所以现在我救你也不是因为理亏，而是……他停顿了一下，又没好气的道：懒得跟你解释，戒指的事儿不能告诉他。沈清一一时也找不出别的理由，只能结束话题，继续替他缝合伤口。萧慕恒看着他低着脑袋，愤怒又专注的模样，他本该推开他，就算左手动不了，但他还有右手。可是不知道为什么，他竟然什么都没有做，甚至在想，他刚才没说完的话是什么？我救你也不是因为理亏，而是什么？愧疚、同情，还是……王妃，你要的东西来了。萧慕恒脸眸冷冷地扫了他一眼。是你叫他来的？王爷恕罪，属下实在是没办法了。刚才那太医信不过，只有王妃才是真心实意救您的。王妃，您在做什么？缝补断裂的手筋。缝补？云寒更震惊了，人的筋脉又不是衣物，还能缝补？这样缝补有什么用吗？他当时被我下了软筋散，所以自断筋脉的时候用的力道并不大，手筋呢也没有完全断裂。现在我把它缝起来，再休养一段时间，你们王爷的手就能恢复如初了。这下不只是云寒，就连萧慕恒也略显愕然地看了他一眼。别这么看我。沈清一察觉到两人的不信任，反正结果很快就会出来，就算要质疑我，也等到我失败以后吧。接下来我会帮你打石膏固定，最近1个月你别乱动，有事尽量用右手解决。
不出意外的话，3个月后就能彻底痊愈了。萧莫恒神色有些复杂，云寒觉得无比神奇。真的能痊愈？那王爷以后岂不是4肢都健全了？萧莫恒脸一黑，云寒这才意识到自己说错话，心虚的别开了视线，不敢看他。这里一共有10副药，每日煎1副给你们王爷服下，10天后我会根据他的情况重新配置新药。那王爷什么时候能站起来？不出意外的话，在他的手痊愈之前就能站起来走路了。当真？多谢王妃。你就不必谢我了，真正该说谢的应该是患者本人吧。云寒顿时有些尴尬，萧莫恒先眸看了他一眼，嘴角扯出了一抹讽刺的弧度。很明显他并不打算谢的，甚至还对他心怀芥蒂。哎呀，瞧您这副恩将仇报的样子，可真让人后悔救你。早知道就任由你4肢残废算了。沈清一，好了吧，王爷，我走了，您自己保重。说完他就笑眯眯的离开了。云寒小心翼翼的看了男人一眼。王爷，其实王妃说的也没错，今日您确实是因祸得福，而且叶小姐的事也未必是王妃撒谎。话音未落，男人冰冷的眼风陡然扫过来。云寒，你的胆子越来越大了。属下该死。记住，不管青山做什么，都轮不到任何人来智慧。就算今日之事不是沈清一的错，就算是青山故意陷害，结果也不会改变。他欠他的太多了。王妃，您终于回来了。刚才皇上让人送来好多赏赐。那你为何这表情啊？可皇上还让人提醒了，明日是老爷的寿宴。原本大婚3日就得回门，但王妃前几日准备施粥宴的事儿耽搁了。现在施粥宴结束，王妃本就该回去，还碰上老爷寿宴，自然推脱不得。寿宴？沈清一恍然大呼，难怪琥珀这么不情不愿的。原主的母亲早已去世，如今的将军夫人秦芳兰是继室，除了沈流月之外，原主还有个继妹，都是秦芳兰所生。出嫁之前，那母女3人对原主百般欺辱，琥珀肯定是担心她回去又被欺负。不过可惜，她已经不是原来的她了。这次回去，她定要把将军府搅个翻天覆地。半个时辰左右，马车终于到了将军府门口。沈盼远正带着家眷招呼客人，身旁还有他的继室秦芳兰和另外2个女孩沈流月和沈幽若。天哪，这就是八王妃，从前的沈家2小姐吗？我可是见过她那满脸黑斑的，现在怎么变得如此美貌啊？昨日就听人说她在施粥宴上艳冠群芳，我还不信呢。可今日一见啊，却真是心悦诚服啊！四周惊叹声不断，沈流月和沈幽若对视了一眼，脸色瞬间变得很难看。从前她们姐妹才是众人瞩目的焦点，可没想到如今所有人的注意都放到了沈清一身上。参见八王爷，参见八王妃。都是自家人，岳丈大人不必多礼。王爷王妃里边请。沈幽若见父亲如此殷勤，脸色就更难看了，小声嘀咕：什么玩意儿，真以为自己飞上枝头变凤凰了？沈清一脚步一顿，悠悠地转头看他。你说什么？沈幽若从前对他蛮横惯了，这会也下意识地骂道：我说你真以为自己草鸡变凤凰了？你不过就是个送上门都被3王爷拒绝的可怜虫，最后被皇上责罚才嫁给了清脆的巴掌声打断了他的话，也把所有宾客的注意力都吸引过来，震惊地看着他们。出什么事儿了？沈幽若不可置信地看着沈清一。你敢打我？他从小被宠坏了，就连爹和娘都没打过他，哪里经受过这种屈辱？二妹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当着八王爷的面，怎么能做出这种让人看笑话的事儿？你也知道，当着八王爷的面，沈幽若从小刁蛮骄横，我可以不管，但他现在侮辱我的夫君，说他是个手残腿瘸的残废，我怎么还能忍气吞声？沈流月震惊地看着他，幽若什么时候说八王爷了？就连沈幽若自己都懵了。云寒茫然地看了萧莫恒一眼。王爷，王妃这么爱您吗？就算八王爷现在不被重用，可再不受宠，他也是皇室子弟，怎能容臣子出口侮辱啊？沈盼远脸色蓦地沉了下去。幽若，你姐姐说的是不是真的？胡说八道！我什么时候说八王爷了？我说的是你这个不知羞耻的女人，勾引3王爷不成，才会嫁给又是一道巴掌声，但这一次动手的却不是沈清一，而是沈盼远。混账东西！为父平日里把你宠坏了是不是？竟然让你如此不知天高地厚，敢对八王妃无礼！
爹。沈优若不敢置信地看着他，从小到大，这还是爹第一次打他。爹，从前女儿未出嫁的时候，不管受多少委屈，都是家务事，所以女儿从来不计较。可如今，女儿是皇室中人，若是一味偏私袒护自家姐妹，传出去只怕坏了将军府的名声，让旁人都以为爹是非不分，对皇上不敬。他的话其实只说了一半，但没有人听不懂他的言下之意，只是要审判员责罚沈优若。秦芳兰忙道：八王爷，优若今日对王妃不敬，确实大错特错，都怪臣妇教女不严，可优若还是个孩子，教女不严确实是个大问题，所以你打算跟他一起受罚吗？我够了！今日宴席结束之后，你们母女二人都去祠堂跪谒。老爷。审判员却不再理秦芳兰，径直转身去招呼萧墨恒。王爷，让您看笑话了，您快里边请吧。萧墨恒看了沈清一眼，扯了下唇，然后再收回视线。走吧。秦芳兰看着他们的背影，气得手中的帕子都要搅碎了。娘，别生气，您忘了咱们的计划了吗？被他这么一说，秦芳兰才猛地反应过来，没错，今日他们可是要干大事的，若是成了，优若也将会是人中龙凤，而沈清一只能下台。娘当然记得，你准备的怎么样了？沈优若脸蛋一红，娘放心，我已经准备好了。原本他还有些犹豫，毕竟八王爷是个瘸子，但今日见八王爷如此英俊，他一颗芳心已扑扑乱跳。沈清一那个贱人根本配不上八王爷，就由我取而代之吧。宾客们分散得很开，沈清一图清静，专门找了个角落的位子坐着。没想到沈优若回来找他。二姐，沈优若的态度可谓180度大转变。刚才是我不对，我已经认识到了自己的错误，所以特地熬了鸡汤来与姐姐赔罪，还望姐姐莫再与我计较。沈清一才不信他会这么好心呢。真是不巧啊，我刚才已经喝过一碗，怕是要辜负妹妹的好意了。姐姐，你是不肯接受我的道歉吗？我真的知道错了，只要你肯原谅我，不管要我做什么都可以的。哦，沈清一微微挑眉，原本他只觉得沈优若来者不善，可是现在却已确定这鸡汤肯定有问题，怕是加了料吧。他沉默了一会儿，指着不远处道：原谅你也行，不过我现在想吃绿豆糕了，你可以帮我去那边拿一块吗？好，我这就去帮姐姐拿。说着他急匆匆走向那一边的绿豆糕。沈清一嘴角勾了一下，然后趁着他背对自己的短暂间隙，调换了2碗鸡汤。沈优若回来的时候，看着自己那碗鸡汤还在沈清一面前摆着，笑意深了几分。姐姐，现在你可以原谅我了吗？当然。沈优若大喜，正要告辞，沈清一却道：今日厨房做的鸡汤也不错，你也喝一碗吧。说着便把另一碗鸡汤放在了沈优若面前。那就多谢姐姐了。沈清一看着他喝完，眼底闪过一丝金光，他大概已经知道沈优若要干什么了，毕竟类似的事儿大婚当晚已经发生过一次。既然对手自己送上门来，他不介意，好好陪他们玩玩。看着沈优若走远，沈清一立刻去找了萧墨恒，有些事儿还需要他配合。可是男人听他说完，却面无表情的反问：本王为何要帮你？我替你解了太医都解不了的毒，你不用感谢我一下吗？你替本王解毒，难道不是因为大婚之夜侵犯了本王吗？沈清一震惊地看着他，虽然事实是这样没错，可这男人好歹也是个大男人呢，怎么好意思说出这种话的？萧墨恒，你要不要脸啊？萧墨恒脸一黑，这就是你求本王帮忙的态度？沈清一深吸了一口气，立刻改弄微笑。王爷，你如此英俊潇洒，勇猛无敌，你住口！萧墨恒难以置信地看着他，这女人还好意思说他不要脸，他竟然连勇猛这种词儿也说得出口。沈清一不懂他为何就生气了，他明明是在夸他的容貌以及他曾经在战场上的表现呐，难道是因为他现在双腿残疾，所以刺激到他了？死即死，他忽然有些内疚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哎，你放心，你的腿不是问题，很快你就可以重新站起来的。萧墨恒虽然不知道他是怎么把话题扯到腿上去的，但对上他诚挚的双眼，他心跳莫名滞了滞。知道了，你可以走了。多谢八王爷。说罢便急匆匆地走了。八王爷，三小姐，请您去后院一叙。与此同时，
沈清一这边也有丫鬟来传话，说沈流月找他。他点点头，立刻跟着去了。身后沈幽若看着他的背影，露出一抹阴险的笑容。刚才他给沈清一的鸡汤放了媚药，等药效发作，这个贱人只能与他们安排好的奴才苟合。到时宾客齐聚，所有人都会看到那贱人的丑态。今日之后，沈清一只能被休弃，变成下堂妃，而八王妃的位置是他的。前院，沈攀远今日十分高兴，正与其他大臣聊得起劲儿，却在此时听到有人大喊：“不好啦，着火啦！”所有的宾客都是一惊，沈流月嘴角一勾，又极快地演下去，做出惊慌模样。怎么回事？哪里着火了？回三王妃，好像是下人房那边。那还不快去救火啊！奴婢刚才好像看到八王妃去了下人房那边，八王妃她不会出事吧？怎么不早说？爹，二妹和王爷万不能出事，我们赶紧过去看看吧。沈盼元也急了，生怕八王爷在他府里出事儿，连忙点头。走，要不我们也去看看吧。人群中不知是谁发出提议，大多数人都是爱凑热闹的，被这么一引导，纷纷跟了上去。只是还没走到着火的地方，就听到某间屋子里传出女子的低呼声，这声音沙哑到极点，听不出是谁的。不过不会有人不知道屋子里正在上演怎样的戏码。沈盼元脸上青一阵白一阵的，不管这里面的人是谁，这种事儿发生在他府里，传出去简直败坏门风。里面的人是谁啊？丫鬟和家丁不敢这么大胆子吧？我怎么听着像是八王妃的声音啊？对啊，刚才紫云不是还说她也来了下人房？若是没点猫腻，她堂堂王妃跑来这种地方做什么？听说她没出嫁的时候就和府中的小司徒的很近。议论声逐渐变得不堪入耳，秦芳兰和沈流月的笑意更深了几分。现在只等进门捉奸，沈清一便会身败名裂，永世不得翻身。到时再去另一个地方瞧一瞧，就会看到幽若与八王爷睡在一起，那么幽若便可成为名正言顺的八王妃了。可就在此时，身后忽然传来一道疑惑的声音：“爹，你们在这干什么？”转身一看，竟是沈清一。所有人脸上都流露出震惊的神情，秦芳兰和沈流月像是被雷劈了一样，难以置信地看着他。沈清一怎么会在这儿？他不是应该在屋里吗？现在他在这里，那里面的人又是谁呢？青衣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方才去前院准备赴宴，可他们说爹和宾客都在这里，我便来看看。他指了指那扇紧闭的房门，这里面发生什么事了吗？门内再一次传出了刚才那种声音，沈清一脸色变了好几遍，最后大怒：“混账东西，竟然敢在爹寿宴时做出这种不知廉耻的事儿，我非得好好教训他们不可！”说罢便怒气腾腾地冲了进去。沈盼远甚至都来不及阻止他，门被他踹开，里面的两个人都是一惊。幽若。沈盼远看到床上的人，吓得眼睛都快瞪出眼眶。怎么是你啊？秦芳兰更是不敢相信自己看到的，瞳孔不断紧缩，整个人都僵住了。哎呀，竟然是他呀！堂堂三小姐，竟然在下人房里做出这种苟且之事，将军府的脸都被他丢尽了。他选什么日子不好，非要选在沈将军的寿宴上？这不是诚心和他爹过不去吗？周围的声音都变成了鄙夷唾弃。沈攀远气血直冲脑门，再也控制不住冲过去，狠狠一巴掌甩在了他的脸上。爹，不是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啊！你不知道？难道是别人将你拉过来的不成？沈幽若，你这个畜生，竟然敢做出如此不知廉耻的事！不，我是被人陷害的，求求您相信我！沈幽若哭得撕心裂肺，秦芳兰也终于回过神来。没错，幽若一定是被人陷害的，很明显就是沈清一这个贱人用了什么诡计陷害了幽若。老爷，幽若一定不会做出这种事的，他如此心高气傲的人，怎么可能看得上许三这种下三滥的奴才？您最了解他了，只要仔细盘问许三，一定可以查明真相的。是啊，爹。沈流月也想跟着帮腔，可是他还没有来得及说什么，沈清依旧悠悠地叹了口气：“夫人啊，事已至此，你又何必说这种话呢？还不如劝说爹碎了幽若的心意吧。”此话一出，
秦芳兰和沈流月都猛地看了他一眼，眼神都恨不得把他生吞了。沈清一无辜地眨了眨眼。优若与许三情投意合，这是府里人尽皆知的事儿。你和大姐不也同意了他们的婚事吗？只是爹瞧不上许三的身份，虽有婚约，却迟迟不肯为他们举行大婚，所以优若才不得不出此下策，逼爹一把。说到这里，他诚恳地看向了审判员。爹，您常说寒门亦可出贵子，可见您并不在意这些虚妄的东西吧？女儿知道您心疼优若，不过他与许三情比金坚，您就别再阻挠他们了吧。审判员先是一愣，然后立刻明白了他的意思。无论如何，优若和许三的事儿已经成了不争的事儿，还被所有的宾客亲眼目睹，以后不可能再嫁什么好人家了。既然如此，还不如告诉所有人，优若和许三早有婚约。那么即便今日之事再荒唐，但总不至于那么难看吧？可他这边权衡利弊，沈优若却要气疯了。沈清一，你这个贱人，你说什么？刚才他脑子不清醒，但现在也反应过来，一定是沈清一害他的。昨晚那碗鸡汤绝对有问题。住口！做出这种事儿，你还有什么脸面大呼小叫啊？今日老夫就看在你姐姐的份上，不和你计较了。你和许三的大婚就定在半个月之后，你好自为之。说罢，还警告似的看了秦芳兰一眼，很明显是让秦芳兰看好他的女儿，不准反对，不准乱说话，让优若嫁给府里的奴才，简直就是要她的命。可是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儿，他就连反对的话都说不出来，否则只会让将军府更丢脸，甚至连累他大女儿的名声。优若乖，这件事就这么决定了，娘会为你准备很多嫁妆的。娘，诸位，让你们看笑话了。今日是老夫娇女不言，还望诸位嘴下留情，莫将今日之事到处宣扬。老夫在此谢过。将军放心。很快屋子里的人就散了，只剩下许三和大母女三人。沈清一走到门口时脚步顿了一下，回过头冲着身后的人露出一抹笑容，险些没把那母女三人气晕过去。沈清一，你这个贱人，我杀了你！沈优若恨不得立刻冲上去弄死他，可下一秒他就被秦芳兰一巴掌打到了床上。蠢货，我让你把沈清一送到这儿来，你倒自己滚到许三的床上来了。他满腔怒火，凶神恶煞，沈优若委屈的都哭了。娘，这怎么能怪我呢？我刚见到八王爷，就突然觉得头晕，然后就没有意识了。狗奴才，你这该死的狗奴才！他扭曲着脸，对着许三就是一阵拳打脚踢。许三垂着头，眼底飞快地闪过一丝金光，转瞬即逝。三小姐，小人什么都不知道啊！刚才小人一直在房里等着您把二小姐送来，可是不知怎的就失去了意识。娘，这一定是沈清一的诡计，你还说？秦芳兰当然知道是沈清一的诡计，可这种后果是谁造成的？很明显，就是这个大女儿。要不是你出的馊主意，你妹妹也不至于嫁给一个狗奴才。就是，都怪你！要不是你拿我当筹码去斗沈清一，我也不会变成这样。现在我的一辈子都毁了，你高兴了吧？沈优若，你自己蠢得跟猪一样，这点小事都办不好，现在还敢来怪我？你说什么？我说你蠢笨如猪！贱人，我杀了你！母女三人陷入了剧烈的争吵。沈清一在外面听着里头的声音，狗咬狗的戏码真是百看不厌。这就是你的计划？沈清一转过身，冲他露出一个真诚的笑。多谢王爷配合。沈流月设计将他和萧墨恒分别引到两个地方，可沈流月没有料到的是，当沈优若出现在萧墨恒面前的时候，会被他扎一针扔到许三的房间里。而许三，沈优若确实给了他很大的好处，可是几百两银子呢，怎么比得上当将军府的女婿呢？所以当他提出交易的时候，许三哪怕知道会挨沈优若一顿毒打，也还是答应了。萧梦恒冷淡地看着他。不必。沈清一心情好，对他这副冷冰冰的态度也不在意。那就不打扰王爷了，我要去寿宴上好好吃一顿。王爷再见。该死的女人，吃饭也不问我吃不吃，这就是她的感谢。沈清一来到前院，宾客们已经重新入席，众人献上贺寿的礼。祝沈将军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祝沈将军年年有今日，
岁岁有今朝。宾客们贺寿词不断，最后到了自家人送礼的环节。萧梦恒送了一颗硕大的夜明珠，晶莹剔透，浑圆明亮。秦芳兰则送上了自己缝制的冬衣，十分有心。他对秦芳兰温和说道：费心了。秦芳兰鼻子一酸，险些哭出来，含情脉脉地看着他。沈清一暗暗冷笑，他很清楚，刚才的计划虽然成功，但是无法挫伤他们的根本。沈幽若只是这母女三人中最没用的那个，而秦芳兰依旧会是将军府的夫人，沈流月也依旧是风光无限的三王妃，所以他要做的不止如此。父亲，女儿也有一件礼物送您。萧梦恒看了他一眼，沈流月本来就不爽到极点，见状更是肺都要气炸了。传闻二妹与八王爷感情甚笃，可八王爷就在这儿呢，二妹怎么还与他分开送礼呢？我刚刚出嫁，心中挂念父亲，今日也只是想趁父亲寿宴多送一件礼物而已，没有考虑那么多，姐姐莫怪。这么一说，倒是显得他真性情，不拘小节了。沈盼远十分高兴。八王妃有心了，不知八王妃想送微臣何物？父亲一看便知。沈清一说完，轻轻的抚掌，门口便出现一道绛紫色的身影。沈盼远脸色一变，猛地站起了身。门口的女人身姿曼妙，盈盈楚楚，她戴着面纱，可是露出的那双眼睛好像绮梦。沈盼远呆呆地看着她，一瞬不瞬。女人手中抱着一把琵琶，乐声响起，舒缓悠扬，仿佛飘进了他的心里。紫色是绮梦最喜欢的颜色，就连他弹的这首《凤凰于飞》也是绮梦生前最喜欢的曲子。沈盼远一时间看痴了，秦芳兰在旁边气得肺都快炸了。沈清怡这个贱人，说什么贺礼，实际竟然给他爹送了个女人，而且这个女人还和启梦那个老贱人那么像。老爷，他轻声低唤，可沈盼远根本没有听到他的声音，痴痴地看着面前弹琵琶的女人。一曲毕，女人缓缓上前，揭下面纱。沈将军，小女子绫罗，恭祝您寿比南山。沈盼远心神震荡，良久才找回自己的声音。好。沈清一弯起了唇角，对上秦芳兰恨不得吃了他的眼神，他笑容里多了几分讽刺。这个女人是最没有资格指责她的。当初沈盼远和原主的母亲启梦也是恩爱夫妻，只是男人有钱就变坏。沈盼远被封将军的那一天，秦芳兰一曲霓裳舞俘获了他的心，当晚两人便滚到了一张床上。秦芳兰成了将军府的姨娘，而启梦郁郁寡欢，生了原主没到1年便与世长辞。之后秦芳兰变成了将军府的继夫人。但人就是这么贱，拥有的时候不知道珍惜，失去以后倒是会回味了。沈盼远看绫罗的眼神儿已经说明了一切，他和秦芳兰在一起太久，直到已经再次逆反。此时此刻看到一个与启梦相似的人，便又忍不住怀念年少时的美好。倒不是他有多深情，只是他已经永远失去了启梦，这种再也得不到的无力感会让他把眼前这个人当成最好的替代品。爹，女儿出嫁后不能在您眼前尽孝，绫罗的厨艺很好，就让她留在将军府替女儿照顾爹爹吧。既然八王妃有这份孝心。没等他说完，秦芳兰忽然尖声道：八王妃，哪有女儿给爹送女人的道理？此话一出，整个席间顿时一静。其实八王妃送人的初衷大家都心知肚明，但也心照不宣，不会说出来。可秦芳兰这一句话却直接挑破了这里面的弯弯绕绕，弄得谁也下不来台。混账，怎么跟王妃说话的？老爷，好了。沈盼远不耐地打断了他，如果没有沈幽若的事儿，他或许还会给他留几分面子。他警告他：八王妃的孝心，老夫当然不能拒绝，你不必再说。秦芳兰的嘴唇都快咬破了，死死攥着手心，眼底的恨意不甘都快溢出来了。沈清一弯了下唇，看了绫罗一眼，绫罗机不可察地点了点头。今日之前，她还只是个青楼女子，看尽天下薄情郎，早就没有找个好人家嫁了这种天真的念头。她只想要钱要权力，而八王妃给了她这个机会，不但洗白她的身份，让她见到沈将军，还承诺她，若是她能成为将军府的女主人，绝不干涉她和将军府的任何事务。既然如此，
那当然是合作愉快了。他很期待自己取代秦芳兰的那一天。傍晚，宴席便结束了。将军府今日可谓不得安宁。沈清一心满意足地离开，回王府的马车里，一道嘲弄的目光落在他脸上。给自己亲爹送女人，王妃的手段真是让本王佩服。很明显，他在讽刺他。不过沈清一并不在乎，反正审判员也不是他亲爹，何况原主的死有一半也是因为审判员。王爷又何必讽刺我？我爹是镇远大将军，若我的眼光不出问题，绫罗当真取代了秦芳兰，那对你应该有百利而无一害吧？话音刚落，马车忽然停下来。王爷，叶小姐求见。本王今日还有事，让她先回去吧。等明日本王去相府看她。他竟然会拒绝叶青山，这倒是沈清一没想到的。墨恒哥哥，我只是想来看看你的手怎么样。青山，本王的手已经无碍了，倒是你受了风寒，这么冷的天，应当在家好好休息。你这是在赶我走？小心！话音未落，他已经用内力从马车里飞身而出，拦着他迅速转身，而身旁一支冷箭惊险地擦过。墨恒哥哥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明恒放了求救信号，然后冲上前去，拔剑与刺客打斗起来。沈清一就这么坐在马车里，冷眼旁观。不得不说，他很佩服萧墨恒，明明双腿还没有知觉，可是为了保护叶青山，愣是能和正常人一样打斗。他有些不爽，辛辛苦苦救回来的人却便宜了这个白莲花。可是这种不爽还没有维持多久，忽然看见一支冷箭朝他背后射去。萧墨恒，以这箭的力道和速度，若是从他后背穿过去，大概率会射穿心脏，他会死的。沈清一瞳孔收缩了一下，几乎是本能的朝他冲了过去。一直护着叶青山的男人终于注意到他，也终于变了脸色。沈清一，萧墨恒万万没想到他会为他挡箭。墨恒哥哥，青山，这些刺客是冲本王来的，让云痕送你回府啊！入宫找太医。是。沈清一努力想要转移注意力，正巧对上他凝视的双眸。王爷不必这副表情，若是感激我，便在合理的时候多给些银子。你救本王是为了银子？不然呢？因为爱你啊。他倒不是要他爱他，但这女人说话也太难听了，活该他疼死。自有太医来救治你。沈清一没有立即再说话，机不可闻地嗯了一声。他不需要他的感激，至于为什么救他，或许只是医者看到有人要死的时候，本能地选择了最优解。沈清一昏昏沉沉地睡了过去。王爷，王妃舍命相护，您却不管她的死活，换了谁心里都会难受的。萧墨恒眼神不善，阴恻恻地盯着他。就在云痕以为自己要挨骂的时候，却听那人冰冷的道：把王府所有的补药全部拿去他的院子，任他挑选。还有，把黎洛也调过去。沈清一一时混沌之际，有人把他挪到马车上，一路昏昏沉沉地回到王府，不知道是何时睡过去的。醒来的时候已经是第二天，身上的疼痛消了许多，不过他的院子里却多了一批药材，还有一个人。那是一个穿黑衣劲装的女子，只是看她的眼神儿不太友善。王妃，那些是王爷给的上好的补药，这位姑娘也是王爷派来保护您的。琥珀在他耳畔小声提醒。沈清一挑眉，那个混蛋良心发现了。药倒是好药，不过人呢，到底是来保护他还是监视他的，有待商榷。你回去吧，我这里不需要人保护。李洛的眼神更不友善了，他本来就不愿意来。作为同届暗卫中最训练有素的那个，以前他可是专门保护王爷的，如今却被调来保护这个不受宠的女人，也太没面子了吧！而且这女人竟然还不识好歹。你以为我愿意站在这儿吗？沈清一好笑。不愿意你就走啊，我拦你了吗？李洛气得不轻，又反驳不了。沈清一不理他，转身就回了房里。琥珀急匆匆地跟进去。王妃，袁侍卫说他武功高强，可以保护您，您真的不考虑将他留下吗？你觉得他现在像是心甘情愿留下来的吗？琥珀想了想，摇头。他不情不愿，我也不喜欢强人所难。照现在这架势，黎洛就算来了，也只是被迫罚站，不会听他的话。
既如此，还有人家作甚呢？门外的黎洛越想越气，但又不敢回去找王爷，只能跑出了王府。结果在大街上遇到了叶青山。什么？叶青山听他说完今日的事儿，脸都扭曲了。昨夜沈清一挡剑的时候，他就知道大事不妙，结果墨恒哥哥真的动摇了，竟然把黎洛都送给了沈清一。他努力压下火气，装出温婉模样。你是王爷最看重的暗卫，如今去保护他是他的福气，可他竟然这种态度。没错，他简直就是有眼不识泰山。若是你想出气，我可以帮你。黎洛一愣，出气就不必了，我大人不计小人过，不跟他一般见识。叶青山嘴角抽了抽，恨不得给他一巴掌。他深吸一口气，才勉强维持住温婉的模样。她是王妃，你对她忠心也是应该的。不过她对王爷你还不知道吧？王爷的手就是被她所废。什么？黎洛一听就炸了。我就说好端端的，王爷的手筋怎么会断？云恒那笨蛋还不肯告诉我，原来是被那个女人害的。其他事儿都可以算了，但王爷救过他的命，他不允许任何人伤害王爷。我让你出气，也不是要你去伤害他，只是吓唬吓唬他，给他一个教训罢了。黎洛当即点头。好，叶小姐您说，我该怎么做？叶青山眼底飞快闪过一丝笑意，转瞬即逝，然后他指了指手里牵着的狗绳。黎洛这才注意到他的手里牵着一条黑黄的大狼狗，两眼通红，看着有些可怕。他面露迟疑。您是想让我放狗咬它？这种狼狗只是看着可怕，但并不会咬人，只是吓唬吓唬他而已。毕竟她是墨恒哥哥的王妃，我们也不能真的伤到她。你放心吧。多谢叶小姐。叶青山看着他的背影，脸上的笑意逐渐转冷，变成了阴狠毒辣的算计。普通的狗确实不咬人，可惜他这只狗有狗瘟，随时会发狂，而被咬的人只有一个下场，就是发疯然后死亡。黎洛牵着狗回王府的路上，那狗一直在叫。现在省点力气，一会儿有你表现的时候。都说别叫了，我又不怕。他淡定的声音陡然被一声痛呼取代了，因为这狗忽然一口咬在了他的腿上。蠢狗，叶小姐不是说你不咬人吗？狗当然不可能回答他呀，满脸凶恶地盯着他狂叫，两眼赤红，像是疯了一般。黎洛只好找了块布塞在他嘴里，把他弄回了王府。沈清怡没想到黎洛这么快回来，还牵着一只凶狠的狗。是你把我们王爷的手废了？谁告诉你的？不否认就是承认了。沈清怡并非不敢承认，不过那件事儿只有萧梦恒和云痕，还有他和叶青山知道，但不可能是前两者告诉黎洛的，否则黎洛也不会现在才来找他算账，那就只有叶青山了。他又扫了眼黎洛身旁的狗，满脸凶恶，很不正常。这狗也是叶青山给你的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？我在跟你说正事儿，你别岔开话题。我也在跟你说正事。这狗有问题，你最好立刻赶出去，否则倒霉的还是你自己。有问题？黎洛吓了一跳，下意识地看了眼自己被咬过的腿，心里莫名打颤儿。但是想了想，叶小姐怎么可能害他呢？很可能是沈清一自己害怕，所以找了个借口吓唬他。哼，你以为我会信你的鬼话？这狗是本姑娘刚买的，王妃不会这么胆小，连这么可爱的小狗都害怕吧？沈清一终于没了耐性。随你怎样吧，反正我已经提醒过了，出了事可别来求我。说罢便转身要回房。黎洛顿时急了，他还没吓到这女人呢，怎么可能让人回房呢？你站住！他急忙牵着狗跑过去，非得让这狗吓唬吓唬沈清一，可是手中的绳子一个没牵稳，竟被这狗挣脱。凶恶的狼狗竟朝着沈清一扑过去。黎洛蓦地变了脸色。小心！沈清一听到这声音的时候，就本能地侧过了身，险险避开了这狗的扑咬。可是琥珀运气差，正好从房里出来，直接就被这狗扑倒在地上。黎洛大惊，赶忙冲过去把狗打晕，丢出了院子。但沈清一还是被惹恼了。要是琥珀出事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
黎洛的脸也白了，他不是故意伤琥珀的，甚至都没想让狗咬沈清一，只是想吓唬吓唬这个女人。王妃，奴婢没事。琥珀讪讪地从地上爬起来，奴婢不疼。你闭嘴！沈清一凶神恶煞，那只狗像是狂犬病携带者，被他咬了必须要打疫苗，否则只有死路一条。黎洛不满，你凶他干什么？咬一口又没事，我也被咬了，包扎一下不就好了？沈清一这才注意到他腿上的伤。你自己想死我不拦着，别来祸害琥珀。被狗咬一口怎么会死？话音刚落，却听院外传来一声惊呼：呀，这狗是怎么回事啊？三人循声望去，是后厨的张伯过来送菜，他提着食盒，惊恐地看着地上的狗。王妃，您快找人把它处置了吧，这种狗啊有问题，被它咬一口啊可是要死人的。黎洛当时变了脸色，你危言耸听的胡说什么呢？小人没有胡说，这种狗畏光畏水，狂躁不已，若是被它们咬了，起初没有反应，可是过几日啊，人也会变得畏光，甚至开始咬其他人，要不了多久就会死去。小人的外甥就是这么死的。黎洛的脸刷一下惨白，沈清一没有时间理他，阴沉着一张脸飞快地往外走去。他必须去找叶青山一探究竟，或许还能找到医治的办法。可他刚走到前院，就看到了萧墨恒和他身旁的叶青山。你伤还没好，到处乱跑什么？王爷当然不希望我乱跑，打扰了你们郎情妾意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不是来找你的。萧墨恒脸色一沉，这女人说话非得这么刻薄吗？叶青山的脸色比他还难看。虽然墨恒哥哥说话不好听，但分明就是在关心沈清一，而且沈清一身上没有伤口，似乎并没有被狗咬过。难道黎洛失败了？霸王妃这么行色匆匆的，莫不是有什么要紧事？清脆的巴掌声打断了他的声音。沈清一，你干什么？那只狗你从哪儿弄来的？什么狗？叶青山蓦地攥紧了手心，脸上的怒意化作委屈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少在这装，你给黎洛的狗有狂犬病，现在黎洛和琥珀都被咬了，若是不能在12个时辰之内得到救治，他们必死无疑。萧墨恒眼神微变，下意识地看向叶青山。墨恒哥哥，你看我做什么？难道连你也不相信我吗？他这眼神分明就是不信任。若是换了从前，他无论如何都会袒护他，可现在沈清一打了他一巴掌，他却没有半句苛责，反而在这里怀疑他。叶青山，我耐心有限，你聪明的话最好立刻告诉我那狗是怎么得的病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霸王妃，我不知道你竟这么恨我，一次次欺辱我也就罢了，如今竟还想把我这件人命关天的大事里。叶青山，沈清一咬牙切齿，冰冷的目光仿佛要把他射穿。萧墨恒怕他又做出不理智的事儿。你说黎洛和琥珀被狗咬了，他们现在人在哪？你确定这件事没有误会？沈清一正要开口，好巧不巧，黎洛和琥珀在这个时候赶来。听到男人的话，黎洛急忙道：王爷，确实是误会。沈清一猛地看向他，黎洛眼神闪了闪，莫名有些心虚。方才王妃问过属下，属下也说了，这狗是在街上买的，可王妃不信，一心认定是叶小姐给的，属下怎么解释也没用。墨恒哥哥，你看，我就说不关我的事。萧墨恒眯了一下眼睛，没有吭声。既然如此，你在哪儿买的狗？在哪家铺子买的？花了多少钱？找人过来对质没问题吧？我在街上看到有人牵着狗，觉得可爱便跟他买了，人家又不是开店铺的，怎么可能找得到？此话一出，所有人脸色都变了。因为在西凉，买卖猫狗必须向官府报备，若是有人敢私下买卖，那就是违法，所以根本不可能有人敢冒着风险把狗卖给黎洛。只是黎洛当暗卫久了，不了解外面的世界，不知道这条律例。黎洛看着他们的反应，也意识到自己说错话了，可是现在改口已经太迟了。他脸色发白，下意识地看向叶青山，
叶青山蓦地咬唇，这种时候他绝对不可能帮黎洛说话，否则就是坐实了自己的罪名。八王妃，原来这才是你的计划，故意让黎洛帮着我，说那狗不是我的。如今一来，武恒哥哥就会觉得他和我是一伙的。可是紧接着就让黎洛露出马脚，然后无需你再多言，我也自然成了在撒谎。王妃这一手栽赃陷害用的真是太妙了，我只是没想到，黎洛，我平日待你那么好，你竟然会这样背叛我，诬陷我。一番声色恳切的话彻底把自己摘得干干净净，而黎洛却成了他口中的背叛者。黎洛不敢置信地看着他，为了叶小姐，他其实已经认命了，哪怕真的像张伯说的那般被狗咬了会死，他也都认了。因为他始终相信叶小姐这么善良，一定不会故意给他一条疯狗。可他没想到，危急关头为了自保，叶青山竟然信口胡言，甚至反咬他一口。李洛呼吸艰难，忍不住看了沈清一眼，却不想沈清一也正好在看他。四目相对，沈清一眼中写满了嘲弄，缓缓起唇，吐出2个字儿：蠢货。王爷，属下知道现在说什么都不可信了，但属下还是想求你，让叶小姐大发慈悲，救救琥珀吧。错的都是他，琥珀是无辜的，他不希望让琥珀也送了命。事情到了这一步，你还不知悔改？黎洛呀黎洛，我从前真是看错了你。叶青山，王妃还有何指教？叶青山声音柔弱，却在萧慕恒看不到的地方得意地冲他挑了下眉。你有没有闻到什么香味？起初还没察觉，被他这么一说，鼻息间似乎真的钻入一股淡淡的幽香。其实也没什么，只是一种通过呼吸传播的剧毒而已。你当然可以继续嘴硬，不过这样的话，就别怪我不给八王爷面子，直接把你毒死了。不管王妃怎么说，我还是那句话，我没有做过。那可真是不幸啊，你很快就会觉得浑身发痒，脸颊灼烫，最终难以承受的死去。不可能！叶青山还是觉得沈清一在诈他。算时辰，差不多也该开始痒了吧。叶青山脸色又是一变，因为他的身体真的冒起了密密的痒。最初只是一点儿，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这种痒意愈演愈烈，变成了几万只蚂蚁爬过一般难耐，钻心蚀骨。沈清一，你对我做了什么？我不是说给你下毒了吗？现在叶小姐肯认了吗？叶青山气得快要发疯，但越是这种时候就越是不能认。他飞快地跑到萧梦恒身边。慕恒哥哥，我真的没有做过，就算他杀了我也没用的。沈清一，把解药交出来。若是我不呢？你……萧梦恒脸上布满阴霾，可一时竟说不出。他能把他怎么样？你不要逼本王。是你的心让人一直在逼我。萧梦恒，我劝你最好不要轻举妄动，否则像上次那样废了一只手，我可不会再替你缝合第2次。沈清一，我是丞相府嫡女，贵妃娘娘是我姑姑，你敢这么对我，他们全都不会放过你的。在他们不放过我之前，我一定拉着你陪葬。沈清一，身上的痒已经达到极致，甚至冒起了一颗颗红点儿，让人恨不得抓烂自己的皮肤。他也真的这么做了。沈清一，本王再最后说一次，把解药交出来。我也再问最后一次，叶青山，你到底认不认？空气陷入死寂般的僵持，所有人的脸色都很难看，所有人也都在赌谁能先服软。可沈清一天不怕地不怕，何况现在最崩溃的也不是他。叶青山也清楚这一点，尤其是上次在湖边，他见过这女人的狠辣之后，无比清楚这个女人的手段，心理防线终于崩溃。我认，把解药给我，我承认是我做的。萧梦恒瞳孔微缩，哼，你承认什么？把事情原原本本的告诉八王爷，让他听一听真相到底如何。叶青山眼睫一颤，
如果是平时，打死他也会咬紧牙关，绝不松口。是我把那条患有狗瘟的狗交给黎洛，是我让他拿来吓唬你。还有呢？我没有告诉他狗有问题，所以他什么都不知道，他就是个蠢货。黎洛是心寒，他这么信任的人，竟然把他当个傻子一样利用，给了他致命一击。至于萧梦恒，沈清一看不出他在想什么，早点承认，不就不用受这份苦了？解药。沈清一拿出一个紫色的瓶子，却并没有给他的意思。所以，那只狗到底什么来历，又是怎么得病的？叶青山紧紧盯着那瓶子，急不可耐。狗是我随便找地方买的，本来没有问题，是我给他下了毒，毒是别人给的，我说的都是真的，那毒我也带在身上。说罢，他也从袖中取出了一个预制的小瓶来。沈清一打开看了一眼，又放到鼻尖清嗅，然后脸色机不可察的变了。如果他没猜错的话，这是最原始的狂犬病毒，有了它，或许真能做出简易的狂犬疫苗。解药给我！沈清一思绪被打断，不耐烦地看了他一眼，随手丢出手中的瓶子，瓶身咕噜噜地滚了一圈，滚到了叶青山的脚边。他自觉没脸再留在这里，哭着转身跑回了丞相府。八王府，沈清一拿到病毒以后，正打算回去研制解药，却被萧梦恒拦住了去路。这是干什么？难不成明知道叶小姐是错的，也要为她讨个公道？需要什么药？沈清一愣了一下，一下子没反应过来他在说什么。你既然肯放青山离开，想必已经有办法救他们二人。配制解药需要什么药材？沈清一神色诡异地看着他，这男人留他，竟然不是为了给叶青山讨公道。沈清一心里起了几分异样，沉默了一会儿，报了10几种药材名儿：马丘草、暹罗花、佛手柑、柴胡，记得住吗？萧梦恒嗯了一声，沈清一表情更诡异了。这么多不熟悉的药也能记住，这男人不会是在蒙他吧？王爷过目不忘的。耳畔忽然响起一道细小的声音，黎洛眼神一闪，不太自然地低下了头。今日之事，下不为例。他在警告他。沈清一莫等冷笑，看来他不是转性，而是死性难改。今日没有跟他算账，分明是为了给叶青山善后，顺便救他的安危。当然下不为例。今日的红疹，我只给他留了3日，可他下次若是再来惹我，下场一定会更惨烈。你敢？沈清一，别再挑战本王的底线。你那也叫底线？助纣为虐，只会让你的白莲花更嚣张。就算今日不是我，以后也会有别人收拾的。那也不用你来管。谁爱管你们的破事儿？只要他离我远远的，姑奶奶这辈子都不会主动给他一个眼神。你们2个跟我走。黎洛顿了一下，有些犹豫。走啊，王妃叫我们呢。那只狗是我带回来的，你就不恨我吗？你又不是故意的，而且王爷不是说了，王妃有办法救我们吗？黎洛一时无法反驳，就这么拖拖拉拉的被他硬拽到了后院。彼时沈清一已经开始鼓捣草药了，他冷着脸把它们全部捣碎，用力之大，仿佛把这些草药当成了萧梦恒，白痴一样的狗男人，瞎了他的狗眼。王妃。黎洛看了他半天，终于按捺不住想说点什么。你别说话，听我说。叶青山给我的毒确实足够做出2份解药，但是你们每人需要5份解药，分别在被狗咬之后的第1天、第2天、第7天、第14天、第28天进行注射，也就是说一共需要10份解药。沈清一看向琥珀，琥珀，我现在把选择权交给你，你是否想把其中1份解药让给黎洛？若是你想的话，你们2人都将只有3天性命。这3天，我要是找不到更多的解药，你们都会死。若是你不愿意让给他，那你将会有7天时间，更便于我寻找解药。声音又放低了几分。不管你怎么选，都不需要有心理负担。如果不是黎洛心思不正想要害人，也不会被叶青山利用。如今你性命垂危，都是他造成的，所以你选择救自己才是正道。无论如何，我都会站在你这边。王妃。几乎是在他话音落下的瞬间，黎洛就跪了下去。今日都是属下的错，属下愿意舍了这条命，为王妃多争取几日寻药的时间。沈清也冷淡地看着他。我没问你，
王妃，王妃说了，她没有问你，选择权是我的，我选前者。这2份解药，我与你1人1份。我相信王妃可以在3天之内找到剩余的解药。李洛微微一震，神色复杂到了极点。若是换了他，绝对不可能救一个险些害死自己的人。这是个傻子吗？我知道了，虽然我更希望你为自己考虑，但我尊重你的选择。多谢王妃。沈清一目光温和，其实他猜到琥珀会选后者，所以那番话不只是给琥珀分析利弊，更是说给黎洛听的。他要黎洛欠琥珀一份恩情，毕竟黎洛也没有那么无可救药，只是剩下的解药该怎么办呢？这个念头刚刚冒出来，右手无名指的戒指忽然微微发热。沈清一愣了一下，眼神倏地亮了。你有，对不对？没错，只要升级戒指就能解锁更多的药。脑海中的医药实验室逐渐成型，紧闭的玻璃柜门后果真摆着10来支狂犬疫苗，只是他靠近以后发现这柜子是密封的，他的意识根本无法打开它。交换物千年雪莲，这是要让我拿东西换的意思吗？参见王爷。沈清一眼神又是一亮，立刻转过身，目光紧紧地盯着他们。王爷，你有千年雪莲吗？萧莫恒一噎，云寒嘴角抽搐。王妃，雪莲但凡上100年，那都是难能可贵的宝贝了，哪来的千年啊？沈清一当然不信，若是没有千年雪莲的话，记者怎么可能跟他提这种条件呢？救命所需，你别骗我。萧莫恒猜到他要这雪莲是为了救琥珀和黎洛，沉默了一会儿。父皇的私库确实有，帝王私库怎么可能轻易拿到？王妃，要不还是算了，再想想别的办法吧。是啊，这样的宝贝，就算您拿来了，属下也不敢用啊。沈清一瞪了他们1人1眼。再珍贵的宝贝，也不过是一株药材，本来就是给人用的。如果人命关天的时候都不能用，难道拿它来陪葬吗？2人俱是一怔，萧莫恒眼神也有些复杂。过2日就是1年1度的女士节了。西凉国的太祖皇帝征战时曾被一名舞女所救，康复后便将乐声歌舞推广四方，甚至将舞女救他的那天设为女士节。宴席上所有人都可以上场献艺，最终拔得头筹的人可得帝王一个承诺。沈清一燃起了一丝希望。你是让我去抢头筹？萧莫恒皱眉。本王是让你去收买可能拔得头筹的人。他去抢头筹，开什么玩笑？就他这种四书不分、琴棋书画样样不通的人，还想参加才艺表演不成？沈清一对上他嫌弃的眼神，脸色黑了黑。这男人什么意思？看不起他吗？云痕，走。沈清一只能愤怒地瞪着他的背影。王妃，王爷话糙理不糙，您不用勉强自己的。沈清一懒得跟他们说，黑着脸整理了萧莫恒送来的药，2日后就是女士节了。沈清一一大早就被琥珀拉起来，精心打扮了一番。王妃，您真是太美了，皇上还未见过您变美之后的样子，今日一定会被您惊艳到。若您实在想献艺，倒是可以加点印象分。沈清一瞪了琥珀一眼，离开房间，朝着王府大门口走去。怎么样，是不是被我的美貌惊呆了？这女人在说什么鬼话？别以为替本王挡箭，本王就会喜欢你。沈清一都无语了。他说这种话，难不成是觉得我喜欢他？是死脸狂！八王爷，八王妃到！三王爷，三王妃到！这个女人是沈清一那个丑女。外界都传沈清一从施粥宴起便美貌惊人，可今日一见却是真的眼前一亮。沈清一也在看他，从他穿越那一天就很想见见这位三王爷。在原主的记忆中，只有沈流月是坏人，三王爷就是个彻头彻尾的大善人，谦谦君子。可他始终认为三王爷不可能什么都不知道，只是渣男的段位太高，原主身在局中，当局者迷罢了。哼，这么念念不忘，不如上去叙旧一番。哼，看不出来王爷还挺关心我啊。到底是名义上的夫妻，理应如此。既然王爷这么深明大义，不如给我安排一下叙旧的流程，我不好意思直接过去找人家。
沈清一，注意你自己的身份。啊？我什么身份啊？沈清一挑眉，八王妃吗？这男人现在知道他有这种身份了，跟叶青山演苦情戏的时候怎么不知道呢？萧莫恒，你不会是在吃醋吧？一派胡言。虽然我现在还是八王妃，但我们只是合作关系。等到和离以后，你娶你的叶青山，我也是要嫁人的，所以我对谁念念不忘，跟你有关系吗？萧莫恒脸色黑成了锅底，周身的气压都降到了冰点，但是无法反驳。但他不高兴，沈清一就高兴了。他当然知道他不会吃醋，但是没关系，他就是故意恶心他而已。三弟总盯着老八的王妃做什么？难不成人家黏着你的时候你不当回事儿，如今他成了别人的王妃，你倒是起了心思？沈流月的脸色迅速难看下去，他已经忍了很久。从进门开始，三王爷就盯着沈清一，现在连太子都注意到了。他素来喜怒不形于色，可是今日看到沈清一竟如此失态，难不成他还真被那个贱人吸引了？王爷，入席吧。他心里憋着一股火，但是作为王妃，必须主动解除尴尬。皇上驾到，皇后娘娘驾到。今日过节，诸位都是朕的家人和古宫之臣，不必拘礼。多谢皇上。王尚书家的千金弹了一曲《凤求凰》，李侍郎家的千金跳了一曲《孔雀舞》。一时间，大殿中乐声袅袅，宾主尽欢。眼看着宴席过了一半，淑妃温柔地开口：“皇上，去年臣妾为皇上跳了一曲霓裳舞，侥幸拔得头筹。今年臣妾就不再献丑了，不如由臣妾的儿媳带臣妾献上一曲，博皇上一笑。”好，爱妃有心了。那接下来就由刘月演奏一曲吧。多谢父皇母妃抬爱，臣媳曲艺不精，还望父皇母妃莫怪。很明显，他只是在谦虚。三王妃德才兼备，众人皆知。温柔缠绵的箫声便缓缓响起，正如那蜿蜒流转的河流，轻易调动了大伙内心温柔的情绪。一曲毕，所有人鼓掌叫好，景帝眼底透着欣赏。刘月的箫声果然名不虚传。多谢父皇夸奖，不过父皇，臣媳的二妹，也就是八王妃，她也十分用心地为父皇准备了才艺，不如接下来就由她来为父皇表演吧。此话一出，众人俱是一惊，因为谁都知道，将军府二小姐文不成武不就，才艺方面更是样样不通，让她表演，这不明摆着要她出丑吗？沈清一，你意下如何？帝王这么一问，那就表示他是可以拒绝的，虽然会受人嘲笑，但此事也就过去了。谁料他恭敬地起身，回父皇，既然三嫂力荐，臣媳也不好让她失望，那臣媳就试试吧。萧梦恒蹙眉地看了他一眼，这女人还真打算自己上啊！他当时明明告诉他了，可以找个人代替他。你确定吗？景帝脸色微沉，语气略带警告。臣媳确定，不过碰巧，臣媳也和三嫂一样，选择了箫作为表演的乐器，还望父皇和三嫂不要介意啊。所有人面露惊愕，他这是疯了吗？若是随便演个别的也就算了，可偏偏是箫，三王妃的表演如此淋漓尽致，他这是非要自取其辱吗？沈流月气笑了，从小到大，沈清一每样乐器都学得比狗叫还难听，竟然妄想跟他打擂台，看来这贱人是成功被他挑衅了。好，我这个又当姐姐又当嫂子的当然不介意，想必父皇也一样。景帝脸色更沉了，但是事已至此，也不好再说什么。那便这么办吧。景帝摆了摆手，懒得再多管，谁叫沈清一自己不听劝呢？多谢父皇。沈清一起身离席，走到大殿中央，众人这才看到他的手中还拿着一副卷轴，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三王妃不会是想借仕女图来转移大伙的注意力吧？这仕女图虽好，但从前也不是没有人当场画过，这创意并不算多么新颖啊。就是呀，而且说好的吹走长箫，如今却改成了图画，这不是挂羊头卖狗肉吗？
大殿中响起了窃窃私语的声音，景帝眯起眼睛：“沈青衣，你这是何意？”父皇和各位大人都别着急，这话只是前期的准备工作，我的表演还未开始呢。当箫声开始流淌，众人都不禁惊住了。这箫声如春日绽放的百花，又如潺潺流淌的溪流，配上他此刻一身娇艳的红衣，就像是半空中火红的太阳，耀眼逼人。如果说沈流月的琴音缠绵悠扬，那么沈青衣这曲子便呈现出一种生机勃勃的光彩，就算不能完全艳压，也绝不会比沈流月的逊色分毫。沈流月难以置信地看着他，震惊的甚至都忘了愤怒，其他众人也全都呆住了。我竟不知八王妃在音律方面有这样的造诣。哎呀，是本官狭隘了，被外界的传言蒙蔽了双眼，还未了解他，便妄下定论。可是他这箫声和仕女图有什么关系啊？为什么要摆这幅画出来？你们快看，那是什么？伴随着一声惊呼，所有人齐刷刷地抬头，一大片五颜六色的蝴蝶飞来，它们围绕着沈青衣翩翩起舞。画中美人在跳舞，画外蝴蝶也在舞蹈。当箫声达到最高潮，这些彩蝶竟齐聚在了牡丹仕女图上，飞舞盘旋，好像在为那画中人伴舞，造就了一幅精美绝伦的视觉盛宴。父皇，不知晨曦的表演您可还满意？万万没想到他的箫声竟然能操控蝴蝶。刚才蝴蝶围绕着他起舞时，他就像个仙女，浑身散发着耀眼的光芒。妙妙妙啊！景帝目光惊异，一连3个妙字儿，对他的评价可见一斑。你是如何做到让蝴蝶起舞的？回父皇，其实只是个很简单的小把戏。晨曦在这仕女图上涂了点招蝴蝶的香料，再事先准备好一些蝴蝶放在门口，它们自然会被这香味吸引。原来如此啊！景帝赞赏的点点头。虽然他这解释听起来简单，但做起来一定是不容易的，否则怎么其他人都没想到，只有他能想到，那就是他的本事。今日各家千金的表演，朕都十分满意。宴席结束之后，每个人都有赏，但今年的头筹，朕要给老八的媳妇儿。众爱卿没有意见吧？他虽是询问，但谁敢对皇上的决定有意见呢？何况他们也都真正的觉得八王妃配得上这头筹。皇上圣明，臣等没有意见。沈青衣微不可觉地松了口气。对于其他人来说，这只是一场表演，可对于他而言，却是关乎2条人命的大事儿。多谢父皇。免礼吧。不过你这胆子倒是挺小，若不是3王妃了解你，主动举荐你出来表演，你这会儿啊，还蜷缩在人群里不出来吧？沈流月本来就气得不轻，忽然被帝王点名，险些就绷不住了。他从来不知道沈青衣竟然会吹箫，明明从前师父传授的时候，沈青衣吹的都跟狗吠一样，为什么突然就变成了这样呢？他心里恨得牙痒痒。丢人现眼的东西！耳畔忽然传来一声冰冷的讽刺。沈青衣把2人的神情尽收眼底，轻笑起唇。父皇说的没错，确实是晨曦胆小，所以今日晨曦还要多谢3嫂的举荐。沈流月快要气疯了，狠狠地瞪着他。不必客气，都是自家姐妹。往年拔得头筹的人，朕都会答应他一个要求，今年也不例外。沈青衣，你想要什么赏赐啊？回父皇，晨曦想要千年雪莲。整个大殿都安静下来，所有人脸上的笑容都凝固了，错愕地看着他。沈青衣也知道自己确实有点狮子大开口，所以一下子没敢抬头。但景帝一直不说话，他也只好偷偷地瞟了一眼。父皇，整个皇宫一共就这么2株，还是从太祖时期传下来的宝贝，怎么能轻易给他呢？但他又不好直接拒绝，毕竟君无戏言，也不能就这么毁诺。淑妃看帝王脸色不好，心里总算踏实了些。方才流月被打压的时候，他也丢尽脸面，恨不得把沈流月都一块宰了。青衣，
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皇上仁慈，不代表你可以狮子大开口。千年雪莲是何等的宝物，你也敢直接要？淑妃娘娘，在晨曦看来，雪莲只是身外之物，和其他东西并没有什么不同，自然也就没有不能要的道理。既然并无不同，你怎么不要其他的？做人还是要有分寸，否则你今日要了皇上真爱的雪莲，下次是不是就想要西凉的传国玉玺了？此话一出，大殿内倏然陷入死寂。本来沈清一只是没分寸，可玉玺这顶帽子压下来，罪名可就太大了。皇后看了淑妃一眼，皱了下眉。这个贱人惯会收买人心，一般不主动找事儿，今日怎能盯着沈清一不放呢？难道是因为他儿媳在沈清一手里丢了脸，他要找回场子？淑妃这话就严重了吧？只是个不懂事的小女孩，怎的就扯到玉玺上去了？他一向看淑妃不顺眼，现在能有人让淑妃不快，他当然是喜闻乐见的。何况沈清一上次也为他遮掩过，他愿意还这份情。沈清一感激地冲他点头，多谢皇后娘娘为晨曦说话，晨曦确实没有别的心思。今日要这雪莲，也不是为了收藏好玩，而是拿来救命用的。景帝眸色微凝，依旧看不出喜怒，但总算开了口。哦，你要救什么人？回皇上，是晨曦的丫鬟和侍卫。哼，一个丫鬟也值得如此珍宝？阿王妃莫不是在欺君？绝无此事。淑妃娘娘，晨曦知道，对您而言那只是一个丫鬟，可对晨曦而言，那是从小一起长到大的朋友。何况皇上和皇后娘娘素来仁德，主张与人为善，即便对下人也要和和气气，因为下人也是人，也都有父母和朋友，他们也是西凉的百姓，是皇上的子民。可现在您却说2条人命比不上一株雪莲，究竟是故意刁难晨曦，还是在否定父皇体恤万民的苦心呢？沈清一一番话慷慨激昂，站在了道德制高点，不管是谁来都不可能反驳，否则就是大奸大恶，违背圣意，与天下百姓为敌。淑妃脸上青一阵白一阵的，皇后却看得高兴。这么多年，淑妃这张嘴鲜少有人能与之匹敌，现在终于有人能治治她了，很难不让人舒心呐。青衣说的对，皇上与本宫都是和善的人，天下子民在皇上心里都一样，没有什么高低贵贱之分。众人都没想到沈清一能扭转形势，甚至顶撞了淑妃，却让人抓不到错处。皇上圣明，皇后娘娘英明。沈清一见形势发展的差不多了，又谨慎地说：所以今日晨曦也是记着父皇的教诲，才敢斗胆请父皇割爱。因为晨曦知道，如果有办法可以救2条人命，一代明君绝对不会见死不救啊。父皇，晨曦说的对吗？景帝就这么被他高高的架了起来，这番话把他抬得太伟大了，他已经根本无法拒绝了。确实如此，既然你是为了救人，那朕就允了你的请求，将雪莲赐予你。沈清一大喜，多谢父皇。宴席也随之结束。没多久，景帝身边的大太监林善便拿着千年雪莲来到了他面前。八王妃，皇上说了，这雪莲一定好好用，千万莫浪费了。劳烦公公了，替我多谢父皇。这还是他第一次和记者做交易，有些迫不及待，等不及回王府就想试试，但这种事儿肯定不能当着萧墨恒的面进行。王爷，不如您先走。为何？难得来一次皇宫嘛，我想在御花园里散散步。本王与你一起。沈清一皱了下眉，善意的提醒：王爷啊，您这腿并不能走路。你可以推着本王走。沈清一一言难尽地看着他。我没欣赏过御花园里的花，难道王爷也没欣赏过？小墨恒脸色愈发沉了下去。赏花？他哪里像是有闲情逸致赏花的，分明就是想去见老三。他眯起眼睛。沈清一，你是不是不想让本王跟着你？沈清一当然不想，而且这男人平时对他爱答不理的，为什么今日非得和他一起呢？简直莫名其妙。
他走到门口，脚步又停了下来。他打算尽快与戒指交易。千年雪莲已经到手，我要怎么给你啊？是否确认交易？沈清一觉得十分神奇，试探着在意识中选了是。下一秒，他的手中忽然一轻，雪莲消失不见了。好了没有？门外忽然响起男人不耐烦的声音：“好了，这就来。”那个小贱人！淑妃脸上一片阴霾之色。从来没有人敢这样跟本宫说话，就连皇后也对他礼让3分。可是沈清一这个小贱人，不但屡次坏他好事，还在这么多人面前让他下不来台。莫非息怒？他确实变化很大，令人措手不及。哼，你倒是会推脱。穆妃，其实我们无需自己出手，惹得一身骚。哦，你有什么想法？有人比我们更恨他，而且今日皇姑母不是回京了？好主意。大王爷，你知道自己为什么昏迷2年吗？萧莫恒直觉他要说的不是什么好话。你这么聪明，我要是淑妃，当初就直接毒死你，一劳永逸。萧莫恒脸一黑。怎么，今日见了老三，知道设身处地的为淑妃考虑了？这跟老三有什么关系啊？不过你可能要失望，老三还是更喜欢你姐姐那种温柔贤淑的女子，而不是你这样刁蛮跋扈、貌丑无才的。我貌丑？这男人瞎吗？沈清一脸都绿了。回到自己的院子，神色还是不太好看。琥珀和黎洛都以为他是没拿到雪莲呢。皇妃不碍事的，奴婢命该如此，您不用为奴婢伤心的。都是属下的错，王妃将我千刀万剐，凌迟处死吧。说什么胡话呢？东西我拿到了，你们都会活得好好的。两人先是一愣，然后惊喜地对视一眼。王妃，怎么了？李洛欲言又止，好一会儿才咬牙挤出一句：若是您不嫌弃的话，属下以后会好好保护您的。虽然王爷本来就吩咐他来保护王妃，但他觉得十分屈才，心不甘情不愿。可如今他是真的感谢王妃的救命之恩，也感谢王妃帮他认清了叶青山的真面目。他真心实意的想留下。嫌弃倒没有，不过若是有一天我想做什么事，而你们王爷要阻止，怎么办？若是我有什么秘密不想让人知道，可你们王爷问了你，你又会怎么办？李洛眼神微变，隐约明白了他的意思。这一次许久没开口，琥珀有些着急地推了推他，但他皱着眉头，还是没有吭声。如果你想留在我身边，我不会拒绝，但我也不会留一个随时可能叛变的隐患。你自己想清楚，是要留下呢，还是回到八王爷的身边？书房，萧莫恒翻着案上的书籍，动作随意。进来。李洛推开门，迟疑了一下，缓缓入内，走到男人面前，恭敬地跪下。何事？王爷，属下愿意领30鞭，退出暗影。云寒脸色蓦地一变。为什么？暗影是他们的安卫组织，要想加入，必须通过严格的考验；要想退出，也要领受30鞭的惩罚。李洛是其中最优秀的女暗卫，前些日子还好好的，现在竟然要走。沈清一让你来的。萧莫恒其实也知道那个女人的性子，不太可能留一个不信任的隐患在身边。不，属下是自己要来的。如果他不退出暗影，真的遇到那些情况，他一定会以王爷为先。虽然王爷救过他的命，但如今王妃也救了他，而王爷身边还有很多人，但王妃身边却只有他。想好了？是。云寒，带他下去吧。是。不如我们今日去逛集市，花销都由你来结，如何？云寒，去你们这儿最贵的珠宝铺子。好嘞，王妃。进门以后没一会儿，他就怀里抱了一大堆珠宝首饰。萧莫恒看着他，脸色越来越黑。云寒小声道：王爷别生气，咱王府不差钱。萧莫恒冷笑，他知道不差钱儿，但他就是觉得这女人的笑容十分欠揍。这厢3人气氛和谐，而门口一道身影却僵直地站着。叶青山万万没想到会在这里遇到他们。沈清一那个贱人，把我的脸毁成这样，凭什么还能活得这么开心？还有莫恒哥哥，为什么他非但不怪沈清一，还给那贱人买东西？
叶青山越想越气，几乎就要冲上去，身后却忽然响起一道声音：“叶小姐。”叶青山微惊，回头看去，竟是淑妃的宫女。有事儿？淑妃娘娘请叶小姐入宫一叙。请我？她的姑母是当今贵妃，但她和淑妃素来没什么联系。淑妃找她干什么呀？一进门就看到淑妃坐在主位上，打量着她被面纱遮住的脸。参见淑妃娘娘。唉，这么漂亮的小脸儿，可惜了。青山，你这么骄傲的人，受了这么大屈辱，难道想不明不白地接过去吗？很明显，淑妃已经知道她的脸变成这样和沈清一有关。臣女不明白娘娘的意思。放心，本宫不会让你做什么，只是福惠长公主今日入京了，她素来疼爱你，若是知道你受了这么大委屈，也不知会如何呢。福惠长公主那是当今圣上的亲姐姐，曾随先帝上过战场，备受朝臣敬仰，就连皇上要给她3分薄面。当年她偶然帮过长公主的女孩，所以长公主很喜欢她。若是知道她受了这么多委屈，绝对不会放过沈清一的。沈清一逛了很久，萧慕恒有事先行离开，正准备回府，却听旁边的小巷里传来一道呼救声：“救命！救命啊！”只见地上躺着个小姑娘，脸色煞白，不停大喘着，好像随时会咽气儿，而呼救声则是她身旁的老太太发出的。“姑娘，救救我们家小姐吧！您帮忙找个大夫，一会儿大夫来了，我就会给您钱。”“你们家小姐这是哮喘犯了？您怎么知道？”“哦，见过类似的，她的情况来不及找大夫了。平时吃的药没带在身上吗？”“没有。”平日里小姐身体不好，长公主根本不许她出门。今日初到京城，小姐便趁着长公主不注意偷溜了出来，可走得太匆忙，忘了带药。“没就没吧，我这儿正好有。我是大夫，不是坏人，碰巧带着药而已。”“老身不是这个意思。”很快小姑娘的气息就逐渐平顺下来，脸上也恢复了血色。“敢问姑娘，您这是什么药？”老太太神情愈发震惊了，这药见效竟如此之快，甚至比府中那些名医开的药还要好。“就是普通的哮喘药，这瓶就送您了。若是您家小姐回家的路上再发作，您就像我刚才那样，对着她的鼻子喷2下，让她吸入药物即可。她病得不轻，以后出门可千万记得带好药。”老太太感动得连连点头：“是，多谢您了。”直到沈清一离开，她才猛然回过神来，竟然忘了问对方家住何处。可惜了，不能让长公主答谢这姑娘了。沈清一累了一天，回到王府倒头就睡。刚起来，宫里就派人过来，说是皇后宣她去唠唠家常。她心情复杂地入了宫，结果一进门，除了皇后，还看到了2个意料之外的人，一个是叶青山，还有一个妇人她并不认识，但此人眉眼间自带一股英气。“老八媳妇，快过来见过长公主。”“长公主？”沈清一虽然没有见过长公主，但这号人她还是听过的，一位赫赫有名的女将军。“参见皇后娘娘，参见长公主殿下。”“你就是沈清一？”“是。”她有种不祥的预感。“来人，把她给本宫抓起来！”皇后惊讶地扭头：“长公主，这件事皇后就别管了，本宫自会处理。”皇后眼神有些复杂，她还以为长公主让她传召沈清一，是因为沈清一最近风头频出，长公主对这丫头感兴趣，却不想竟是为了教训她。看来这是替叶青山出气来了呀。叶青山看着四周涌上的舞弊，眼底闪过一丝笑意，憋了几天的闷气总算舒缓了。沈清一本来还觉得奇怪，可是一看到他笑，就知道哪里不对了。“长公主，您可是声名赫赫的巾帼英雄，非要为了这么个小人物毁了自己的名声吗？”长公主波澜不惊：“本宫年纪大了，不在乎什么名声。所以，您打算干什么？”“你欺负了青山，本宫必须为他讨回公道。”“如何讨回？”“便打你30大板，你们之间的恩怨
就算了结。30大板，那是要打死人的。他看着面前的舞弊，知道打不过，又看看不远处端坐的皇后和长公主，忽然生出了一个大胆的想法。皇后娘娘，您可以帮晨曦一个忙吗？什么忙？放心，不需要您求情。他和皇后的关系还没好到这个地步，这点自知之明他还是有的。你说吧。但此事十分机密，所以只能让您一人听见。叶青山顿时有些不耐烦了。沈清一，你的事还挺多。只要沈清一一刻没挨打，他就一刻不能安心，生怕再有什么意外。但皇后一听，脸色也不好看了。叶小姐平日里温柔贤淑，如今却因长公主在场，便连在本宫面前也不屑装一装了吗？过来吧，到本宫耳边来说。多谢皇后娘娘。皇后就坐在长公主身边，所以她离长公主的距离也越来越近。沈清一！叶青山惊呼出声，但是已经来不及了。那些舞弊也根本来不及阻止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沈清一冲向长公主。别过来！若是还想要你们长公主活命，就给我滚远点！沈清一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敢这么对长公主，那是大不敬的行为，是犯上作乱。青衣，你别冲动，有话好好说。皇后娘娘，长公主不辨是非，动用私刑，您觉得她像是会好好说的样子吗？可是，已经很久没有人这么威胁过本宫了。她不愧是上过战场的女将军，即便到了这个时候，依然临危不乱，没有半点惊慌失措的样子。把沈清一抓起来，本宫就不信他敢对本宫如何，还不动手！可是就在此时，长公主的脸色忽然变得十分痛苦。长公主，你做了什么？也没什么，只是拿针扎了长公主殿下的痛穴。她说我不敢对她做什么，其实我原本也是这么想的，可惜啊，人到了危急关头，总会做出一些自己也料想不到的事儿。好一个沈清一！如果不是今日你我对立，本宫倒是要欣赏你这胆大狂妄的行事作风。不敢当，晨曦只是想活命而已。你以为你还能活得了？倒不如现在放开本宫，受了那30个板子，本宫就当今日之事没有发生过。哼，想都别想！让他挨打示弱才能解决麻烦，绝不可能。长公主的脸色也瞬间铁青，一时间气氛陷入了僵持。皇上驾到！伴随这道声音，帝王明黄色的身影缓缓入内，身旁还跟着坐在轮椅上的萧墨恒。叶青山一喜，却佯装恐惧道：皇上，您快救救长公主吧！出什么事儿了？帝王脸色不善地盯着沈清一。沈清一刚要开口，却忽然注意到帝王身边的一个人，表情愣了一下。这是昨日小巷里那位婆婆。姑娘，怎么是您？长公主听到他们的对话，脸色微变。徐嬷嬷和沈清一怎么会认识呢？皇上，这就是一场误会，您怎么来了？蓉蓉晕倒了，朕来与长姐说一声。他怕长公主担心，所以亲自来了。可没想到一进门就看到这幅剑拔弩张的场景。什么？好端端的，怎么会晕倒呢？主子放心，太医说小姐只是病发，一会儿醒来就好了。主子？小姐？这老婆婆的主子竟然就是长公主？那我昨日救的那个小姑娘，难道就是长公主的女儿？为何病发会晕倒？你们小姐经常因为哮喘发作而晕倒吗？与你何干？长公主脸色十分难看，她本来就紧张女儿，一听沈清一开口，就觉得她是故意看笑话的。公主，您别这么说，昨日就是她救了小姐，她的医术十分高明，您不还派人找她了吗？长公主蓦然瞪大了眼睛，震惊地看着他。啊，你在说什么？昨日救蓉蓉的竟是沈清一？不可能，沈清一只是个普普通通的蠢丫头，怎么可能会医术呢？你是不是搞错了啊？
公主殿下，才1个晚上而已，老奴还没这么老糊涂啊！长公主神色一震，整个人顿时呆住了。所以，沈清一真的就是蓉蓉口中那位人美心善的神仙姐姐。她让大夫看过，对方给的哮喘药确实极好，所以她跟徐嬷嬷盘算着一定要把人找出来，再重金聘请对方替蓉蓉治病。可是没想到，那个人竟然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。他不但把人找到了，还险些打了人家30大板。姑娘，您刚才这么问，是不是觉得我们小姐的病有什么蹊跷？她现在就在宫里，要不您去替她看看？沈清一眉梢一扬，他看了长公主一眼，似笑非笑。可我和长公主之间有些局龉啊，她刚才连我多问一嘴都觉得我不怀好意。我若真替你家小姐看病，她怕是不会放心吧？徐嬷嬷瞬间尴尬了，长公主的脸色越发清白，但不是因为生气，而是羞愧。她年轻的时候驰骋沙场都没怕过，然而此刻却心慌得不得了，涨红了脸看着沈清一。本宫不是那个意思。那长公主是哪个意思啊？长公主的脸更红了，懊恼、羞愧、窘迫，无数种复杂的情绪在此时涌上心头。我错了。她没有自称本宫。我承认，今日就是来刁难你的。若你不是蓉蓉的救命恩人，就算皇上来了，我也绝对不会放过你。所以，不管你有什么要求，甚至让人打我那30个板子，我也认了。只是希望你看在蓉蓉没有做错事的份上，把她当成一个普通的病患，替她看看。叶青山看着这一幕，脸上顿时青白交错，脸都扭曲了。他怎么也没想到，沈清一竟然也救了萧蓉蓉，而且此刻还能继续救。自己苦心经营的一切，非但没能把她怎么样，还让她俘获了长公主的心。叶青山气得快要发疯了，沈清一的表情却松动了些。他当然不可能真的把长公主打一顿，也不可能真的对病人见死不救。行了，刚才朕一进来就看到你架着长公主，表面你是受害者，实际受伤的却不是你吧？父皇说的哪里话？晨曦本就没有为难长公主的意思，这不是刚要答应您就开口了吗？哼，那就走吧。本王怎么不知道你昨晚还救了个人？沈清一脚步一顿，又看向了一旁的叶青山。虽然我与王爷大多数的时候都黏在一起，但王爷也要允许我有一点的小秘密啊，这样你才会有新鲜感，对我爱意永存啊。叶青山气得险些昏过去。这个贱人，他绝对是故意的。萧莫恒也是震惊地看着他，一时都没反应过来他在说什么。这个该死的女人在说什么谎话？我怎么可能看上她？莫恒哥哥，青山，你别听他胡言乱语。叶青山勉强挤出了一丝笑容，可心里却还是发苦发涩。从莫恒哥哥踏进院子开始，目光就一直落在沈清一身上，甚至没看我一眼。难道真的像沈清一所说，他爱上那贱人了？沈清一替萧蓉蓉诊脉之后，发现这姑娘果然不只是哮喘这么简单。刚才徐嬷嬷说的病发，竟然是癫痫，也就是一般人口中的羊癫疯。怎么样？没什么大碍，但需要药物控制。若是一直不吃药，这病会越来越严重，多发作几次，甚至会影响大脑，让人的行为也变得呆滞。药！长公主十分震惊。这些年自己请了无数大夫去家里看诊，可那些大夫都只能医治蓉蓉的哮喘，对她晕倒的症状束手无策。他们甚至不知道有药，说这羊癫疯只能听之任之。可沈清一现在竟然说有药可医，他大喜啊！那就吃啊！可是我没有药。怎么会？你在哪儿见的药啊？我可以派人去找，或者你需要什么药材，写张方子，我都可以提供。沈清一摇了摇头，那些现代化的西药根本不是古人能有的。刚才他问过戒指，但戒指没有回应，所以就是没有。找不到，不过您也不用太担心，您的女儿
暂时不会有危险。我开一张方子，延缓他的下一次发作。这段时间，您就让他保持心情愉悦，避免情绪激动即可。等我找到了药，会第一时间通知您。轻症的癫痫患者一般吃奥卡西平，虽然他现在没有，但他知道药的大致配方，可以开一贴简易版的先将就着用。长公主看着他认真的神色，目光有些发怔。谢谢。不必。他越想越觉得羞愧，自己今天的种种行为简直跟疯了一样。为了替青山出头，甚至不惜对一个无辜的女子下此毒手。如果不是这丫头自己聪明，解除了危机，只怕已经被打得奄奄一息了吧。青衣，他突然出声，把沈青衣吓了一跳。怎么了？我可以这样叫你吗？你叫都叫了。长公主有何吩咐？往后你有什么需要我的，尽管说，我一定竭尽所能。好。八王妃，您不用这么防着微臣，今日皇上没有任何吩咐。那谁说的准呢？就算父皇有吩咐，顾太医也不可能告诉我吧？是微臣错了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就原谅微臣这一回吧。又是大人不计小人过，这两人怎么个个都在请求他原谅呢？沈青衣无语了。我原不原谅对你也没什么影响，你还是离我远点吧。说完转身就要离开，可是就在此时，手上的戒指忽然开始发热。沈青衣一惊，下意识地扭头看他。怎么了？难道这次升级跟顾言有关？沈青衣心底惊疑，但又不能当着顾言表现出来。没什么，要我原谅你也可以，不过你得帮我一个忙。您说。现在还不能告诉你，等过几日需要的时候，我会来找你。您这不是存心吊微臣胃口吗？顾言的表情瞬间耷了下去，像是委屈的兔子耷拉着耳朵。远处，淑妃看着他的身影，眼底闪过冰冷的寒光。这个小贱人，当真是好运气。他利用叶青山设计长公主，把自己摘得干干净净，原以为能狠狠地折腾沈青衣一番，可谁想到沈青衣竟然也救了长公主的女儿，功亏一篑啊！母妃息怒，眼下最要紧的不是他，你没把这小人物放在心上。被他这么一说，淑妃也想起了正事儿，脸色顿了顿。过几日就是1年1度的选石大会了。选石大会，顾名思义就是选石头的，只是选的并非普通石头，而是原石。谁选的原石切出的翡翠价值越高，谁就胜出。而胜出的家族可以得到1整年的矿场开采权。这巨大的利益，没有哪家不眼馋的，所以选石大会就显得格外重要。去年输给了皇后，今年你有什么更好的人选吗？母妃放心，儿臣从西域找了最好的将士，今年绝不会再让皇后和太子得意了。好，还有其他王府，你也盯紧点，今年绝不能再让采矿权落入旁人手中了。回府的马车里，沈青衣发现萧慕恒一直盯着他。王爷，你有何贵干？人贵有自知之明。什么意思？本王不可能看上你的，你死了这条心吧。沈青衣总算反应过来，他还在纠结他当时在凤阳宫说的话呢。很明显，他只是为了刺激叶青山呢。沈青衣简直无语。马车很快回到王府，他回了趟自己院中，休息了半个时辰。出门的时候，萧梦恒正在前厅会客，看到他，云痕眼神一亮。王妃。沈青衣脚步微顿，回头发现萧梦恒也就这么看着他，虽没有开口，但显然是示意他过去。沈青衣想起刚才马车里的事儿，忍不住翻了个白眼儿。什么事？若是本王给你1万两银子，你也不打算过来？萧梦恒面无表情地看着他，沈青衣立刻露出了一个笑容。王爷有吩咐。云痕嘴角抽了抽，一旁的陌生男子也是同样的反应。这八王妃还真是不拘小节。萧梦恒已经习惯这个女人贪财的样子，面无表情的道：过几日的选石大会，你可知道？选石大会。沈青衣在原主的记忆中回忆了一下，好像是个重要的日子，因为这场大会关乎着各大世家能否拿到一笔巨额财富。王爷打算参加吗？云痕非常有眼色的补充。王爷的意思是，王妃将朱先生介绍给沈将军，再由沈将军出面参加大会。朱先生应该就是旁边这位陌生人。
他不想自己出面很正常，因为他现在需要蛰伏，不愿风头太过。可以是可以，但我为什么要帮你啊？1年的开采权，采出的矿石与朝廷是3-7分，本王可以给你1成，至于你和你爹怎么分，由你自己去谈判。1成？会不会太少了？你知道1成有多少吗？他一共也只有3成，给了他1/3，他还嫌不够。他根本不需要出什么力，只是说几句话而已。可我也不一定需要你出人出力啊。后期采矿的人，我可以自己找。至于选石嘛，我自己也能上啊。萧莫恒气得笑出来。这个女人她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？采矿的人她自己找也就算了，可她竟然说她去选石，这种事儿就连朱先生也未必能打包票。朝中无数大家族抢破了头，都在争这唯一的名额，就凭她拿什么跟人抗衡啊？沈青衣，做人还是有点自知之明为好。你不信啊？你觉得本王应该信？沈青衣叹了口气，其实他不信也很正常，毕竟这年头贵重女子怎么可能学采石啊？但他以前在唐门的时候确实学过，那些长老对他的要求简直离谱，但凡他有点什么盲点领域，立刻就会给他找老师，简直要让他活成行走的百科全书。想起往事，沈青衣不禁有些唏嘘。那我现在就去为王爷办事了，别忘了刚才你让我过来的时候还说给我1万两，希望我晚上回来能看到你的银票。再见了，王爷。朱先生站在他身侧，看他一脸惊奇，这位八王妃竟敢这么跟王爷说话，还真是与外界传闻的完全不一样啊，习惯就好。八王妃今日怎么有空前来？有一笔大买卖，想与爹谈谈。什么买卖？选石大会。沈盼元脸上顿时闪过一丝惊讶，这为父怕是不行吧？爹放心，不需要您做任何事，女儿手中有人脉，后期的开采呢，女儿也包了，您只需参加大会即可。白给的利益摆在眼前，他又不是傻子，当然不可能拒绝呀。沈青衣知道沈盼远就是这样一个利益至上、明哲保身的人。好，那就这么说定了。2日一到，便是选石大会，日上3竿。除了6王爷萧景云身体不适没有到场，其他王爷已经全部就位。皇上驾到，皇后娘娘驾到，免礼。多谢皇上。选石大会正式开始。今年最有战斗力的几家，分别是皇后的娘家镇南王府、皇贵妃的娘家叶丞相府、淑妃的娘家庆侯府、纯妃的娘家苏侯府。这些人又分别支持太子、5王爷、3王爷、6王爷。沈青衣想到这儿，不禁有些同情萧莫恒。大多数皇子的身后都有强大的家族可以依靠，可萧莫恒的母妃只是一介平民，又早早过世，所以他始终都是孤身一人。在这样的环境里长大，性格冷漠有缺陷，也就能理解了。沈青衣，萧莫恒发现这女人一直用一种诡异的眼神盯着他。没事儿，就是觉得你好看，多看2眼而已。这女人笑的就好像老太太对孙子一样，她蹙了下眉，直接别开了视线。沈青衣也不再胡思乱想，开始关注场中那些石头。原石当然有好有坏，评价标准很简单，一会儿切出的翡翠价值越高，选这块原石的人就当之无愧的胜出。这不是什么可以作弊的游戏，不过还是有可以操作的空间。比如明面上各个王府也可以报名参赛，只不过为了不显得风头太盛，一般都会把真正的宝压在母族手里。所有的王爷都是如此，倒是萧莫恒这一边应该只有朱先生一人。八王府这一边甚至没有报名参赛，沈青衣觉得有些亏了。时间过半，那些参赛的人也基本上都选了一块石头。皇后以为今年的胜出者会是谁？臣妾觉得应该是庆侯府，或者是叶丞相府吧。皇后随便说了2个家族，但她心里当然觉得是她的娘家胜出，毕竟他们手里握有大好的人脉资源。皇后娘娘真是谦虚，臣妾以为还是镇南王府更有竞争力。淑妃也不必自谦，时辰就快到了，很快就会见分晓。
选石过程即将结束，参赛者基本都已经选定了自己心中的石头。沈清一喝着茶，把几家最有竞争力的人选的石头都看了一遍。看到朱先生那块原石时，他的眼神微微变了一下。八王爷，若是朱先生败了怎么办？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。那若是他失败了，而我可以成功，你会冒着暴露自己的危险让我上场吗？你做梦还上瘾了？萧慕恒眼神机不可察的一顿，沉默了片刻。会。可若是我出场，就只能代表八王府，万一胜出，旁人就会知道这矿产开采权最终落到了你的手里。可以选择的前提下，当然是无人知晓更好。可若是没得选，自然还是利益为先。父皇，他突然出声，景帝微愣。何事？不知晨曦现在想参加选石，还来得及吗？此话一出，所有人的目光唰的一下朝他看了过来。沈清一。没等他开口，四周便有不悦的声音响起。选石环节都快结束了，八王妃现在参加，怕是不太好吧？不错，早不说要参加，现在才来横插一脚。虽然他们不认为她一个小女子能胜出，但也没必要增加任何风险。沈清一，叶相和庆侯说的没错，你为何现在才要参加？回父皇，晨曦是看到各王府都有参与，唯独八王府没有，便有些心疼八王爷。他这个人呢，什么都放在心里，自己扛，也没跟晨曦提起过选石大会的事儿。他垂下眼帘，瞧着竟有几分可怜。其实晨曦一个小女子，哪里懂什么选石之道啊？只是觉得其他王爷都有，便希望他也能一样。这番话说完，帝王脸上当即涌起了一丝动容。老八昏迷以后，确实失去了所有，曾经意气风发的战神，如今却只能坐在轮椅上。你说的有几分道理。萧慕恒眼角抽了抽。那晨曦可以参加吗？那便准了你的请求。多谢父皇。这下连帝王都发话了，刚才否定他的人顿时不敢再出声。三王爷不必担心，咱们选的人是最好的，他就算上场也碍不着我们什么事儿。外公说的是。沈清一得到首肯，便起身去挑原石，一上场就走到矿车边上。然而他挑的那块石头却让所有人惊掉了下巴，因为正常的原石光滑细腻，纹理独特，选石者一般根据这些特征来选石头。可现在沈清一却挑了一块体积巨大、纹理极为粗糙难看的石头，甚至他不是在现场的备选原石中挑的，而是去一旁的矿车边搬了一块垫石，那是用来固定矿车轮子的。八王妃这选的会不会太离谱了点啊？是啊，他急吼吼的要求上场，我还以为他发现了什么好石头呢。刚才还吓得我紧张一头，没想到啊，这水平完全不必担心嘛。罢了，就当是让他上场玩一遭，女人家的攀比小心思，满足他又何妨？一时间周围响起了不少笑声，这些人大多没什么恶意，但这种震惊本身也是一种嘲笑。萧慕恒脸色黑了黑，从一开始他就没想过让他上场，但他似乎格外执着，认定自己是个厉害的选石者，这股莫名其妙的自信也不知道哪来的。现在果然挑的是什么奇怪的石头啊！就算他对原石研究不多，也知道他这块不正常。三王爷，瞧见了吧？这样一个小女娃能选出什么好石头啊？萧晨君摇了摇头，一旁和太子和镇南王那边也是同样的反应。在众人的嘲笑声中，高台上的计时沙漏终于跌落了最后几颗沙子。选石结束，接下来就是开采环节，也就是切割原石，比较里面的翡翠价值。景帝看着沈清一那块石头，你这石头要不再换换？他说要为老八讨一份公平，结果却让老八受人嘲笑，这叫什么事儿啊？就连淑妃也难得善心的道：是啊，八王妃还是再挑挑吧。按照沈清一这个水平，就算再给10次机会，也不可能挑出什么好东西。那他又何妨在皇上面前当一次好人呢？父皇，不必了，晨曦就要这块。皇后真的有点心疼他了，也不希望他输得太难看。这孩子怎么这么倔呢？
沈清怡笑容深了几分，多谢皇后娘娘好意，不过真的不必了。景帝脸色沉了几分，有种恨铁不成钢的意味。既然他坚持，那就开吧。下面切割开始。所有人的神经都绷到了极致。忽然有人惊呼：快看！原来是镇南王府挑选的那块原石已经开出绿来了。这绿色好生纯净，这品质不愧是镇南王府的高级匠师选出来的。下一秒人群就炸了。你们快看这翡翠！天哪，好像是高冰种，成色比去年镇南王府开出的那块还要好。这种品质的翡翠很罕见了，这一整批原石都不可能再超越它了吧？今年的胜者当之无愧就是他们了吧？面对众人的夸赞，庆侯哈哈大笑。承上了，诸位啊，承上。朱先生抱歉地看了萧墨恒一眼，萧墨恒脸色淡淡，机不可察地摇了摇头，示意他不必困扰。就像他和沈清一说的，这种事儿有输就有赢，很正常。沈清一看着他和太子的反应，两相比较之下，不禁对他有些佩服。其实他本来不想参赛的，只不过当时他观察了朱先生和其他人选的翡翠，以他的眼光来看，朱先生选的那块并没有庆侯府的好，但他又没有十足的把握，也不好随便指手画脚。可如果三王爷得利，就是他最不希望看到的结果，所以权衡之下，只能申请一同参赛。而现在果然是庆侯府胜了，沈清一脸色有些凝重，现在只希望他赌的那块原石没错。呀，八王妃的石头竟然也出绿了！此话一出，所有人惊讶地看了过来，那破石头竟然也能开出绿！呀，老师傅忽然更惊讶了，这翡翠的品质不错呀！众人愣了愣，心里依旧不屑。哇！忽然人群中不知是谁先发出了惊呼：啊，快看那石头！不是石头，已经是翡翠了，好漂亮啊！没错，这翡翠成色极佳，绝对不是凡品。这翡翠的绿色怎么好像比庆侯府的还要纯净啊？一时间接二连三的惊呼声响起。这是玻璃种啊！众人都倒抽一口冷气，所有人都以为庆侯府那块是今年最佳，然而谁能想到八王妃选的这块破石头，这块被所有人嘲笑的又大又废的破石头，竟然开出了最极品的玻璃种，简直让人惊掉下巴。沈清一看着那块翡翠，狠狠松了口气。其实他也没有十足的把握，只是正好在现代见过这种外表粗糙巨大的丑石，最后却开出了极佳的成色。萧墨恒看着他，眼底是明显的惊愕。从他第一次说要上场开始，他一直以为他在说大话，他怎么可能懂这些呢？可现在，皇上，您看，切割的师傅又是一声惊呼。众人吓了一跳的同时，更仔细地盯着那块翡翠，然后懂行之人的脸色就变得更厉害了。这好像是帝王绿。没错，就是玻璃种里最好的帝王绿啊！这一刻全场哗然，玻璃种已经是最顶尖的质地，而帝王绿那就是玻璃种之中最精品的成色呀。所以今日最好的石头竟然是八王妃这块吗？这也太离谱了吧！萧纯君和淑妃又惊又怒，原本含笑的脸色瞬间难看到极点。本来他们都已经赢了，采矿权毫无疑问是他们的囊中之物，可是现在就因为沈清一横插一脚，他们和最终的冠军失之交臂。父皇，这不公平！八王妃从一开始就不是参赛者，怎么能让她半路杀出来，还得了最终的优胜？沈清一脸色微变，景帝正要开口，却听皇后呵斥一声：“胡闹！刚才你父皇答应让八王妃参赛的时候，你不站出来喊停，如今见人家拿了第一，却说人家没有资格参赛，这分明就是输不起。”母后，行了。皇后不欲与他多说，直接转头对景帝道：“皇上，依臣妾看，今年选师大会的胜出者就是沈清一了。不管他是真有本事，还是侥幸得胜，但他参赛是您和臣妾同意的。如今他赢了，自然也没道理把他排除出去。你说对吗？”皇后说的有理。皇后温柔地笑了。其实她和太子根
根本不在乎沈清一赢不赢，甚至他们更愿意看到沈清一赢，因为无论如何他们都已经输了，那么只要最后赢的不是淑妃，他们就放心了。皇上，行了。他知道淑妃要说什么，如果是他准备了这么久的计划被人中途破坏，他也不会甘心的。李善，宣布吧。是，今日选时大会的优胜者是八王妃，所以今年1整年的采矿权归属八王府所有。混账！莫非息怒了？气坏了身子不值得。你让本宫如何息怒？你知道这1年矿场的收益有多大吗？去年让皇后捡到便宜也就算了，今年竟然是沈清一那个小贱人，他实在咽不下这口气呀。这一次，本宫绝对不会放过他的。选时大会现场，沈清一是最后离开的。朱先生羞愧的道：“八王妃，前2日，老夫还指导您如何辨识，没想到最终竟是老夫有眼不识泰山了。”哎，朱先生说的哪里话？多亏你的指教，我才能侥幸胜出啊！唉，八王妃过谦了。今日若是没有您，老夫就要让八王爷失望了。八王爷，往后您怕是不需要老夫了。朱先生跟着本王多年，能力超重，本王怎么可能舍弃你？只要八王府还是本王做主，就绝不会让朱先生离开。朱先生动容不已，王爷能给他这样的承诺，实在是莫大的殊荣。多谢八王爷，老夫以后定会继续钻研此道，不负王爷厚爱。眼看现场所有的事儿都结束了，沈清一这才推着男人的轮椅准备离开皇宫。哦，我还有点事，你先回去吧。让人查查他回去做什么。是。沈清一是去找顾言的。上次戒指发热之后，他一直关注着里面空间的变化，但是丝毫没变，所以他真的有些摸不透这其中的奥秘，还是决定从顾言这里下手。八王妃，您是来找微臣的吗？很明显，他还在等他前2日说的那个帮忙。顾太医，这摘的是什么花呀？回八王妃，是夜幽莲，入药可以减轻伤患的疼痛感。听着不错，下回我也试试。八王妃若是感兴趣，一会儿微臣这些都给您带回去。好。哎，顾太医，你当太医多久了？3年了。家中还有其他人在太医院吗？原本父亲也在，不过2年前因为吃药去世了。爷爷年事已高，在家养老，不出门了。沈清一脸色微变。抱歉啊。没事，过去很久了。沈清一沉默了一会儿，又问了几句他家中的情况，也没发现什么异样。他怕再问下去他会起疑，便开口告辞了。那我先走了，多谢顾太医的夜幽莲。八王妃言重了，这本来就是宫里的东西，微臣不过是借花献佛而已。沈清一冲他颔首一笑，转身离去。顾言在原地站了会儿，看着他的背影消失，也收回视线，转身离开。可就在此时，顾太医身后竟再次响起他的声音。顾言诧异的回头，就看到他去而复返，在他身后不远处站着。八王妃，您怎么……后面的话还没有来得及问出口，女人便一步步的朝他走来，笑颜如花。然而下一秒，她的笑容忽然变得有些诡异，忽然伸手对着他用力一推。八王妃，八王妃，微臣不会游泳啊！八王妃！呼喊声渐弱，挣扎也渐渐停下。眼看着他快不行了，岸上的人这才扬起一抹笑容，毫不留情的离去。四周寂静，但没多久，忽然有人大喊了一声：“来人呐！有人落水了！”这是顾太医，他怎么会落水啊？我好像看到八王妃神色慌张的从这里跑掉，会不会和他有关？就是八王妃推的顾太医，当时我没敢出来，等他走后我才喊人的。就在此时，一道威严的嗓音响起：“出什么事儿了？”竟是帝王驾临。沈清一刚走到宫门口，就被人拦下了。小公公，有什么事吗？回八王妃，有人看到您将顾太医推下了水，现在顾太医的情况不太好，皇上命奴才过来请您。啊？推下水？他走的时候顾言明明还好好的。
谁看到的？奴才目前知道的有翠儿、平儿、秀珠、小双子、小福子。竟有这么多人！沈清一原本还怀疑这所谓的有人看到是有人要陷害他，可这么多人基本不可能撒谎。劳烦小公公带路。荷花池畔已经聚集了一大堆人。皇上，八王妃到。沈清一明显感受到帝王很不高兴。参见父皇。有人看到你推顾言下水，你有什么话说？回父皇，臣妾没有做过。哦，淑妃微微挑眉。你的意思是，这些人全都在撒谎，全都在诬陷你？他不怕沈清一不承认，这一次的计划天衣无缝，人证俱全。这个小贱人有10张嘴也说不清，敢跟他抢采矿权，那就去死吧！果然，在他话音落下的瞬间，那些工人就吓得纷纷跪下。奴婢不敢撒谎。沈清一看着这些人，再看淑妃胜券在握的笑容，脸色冷了几分。看来这件事和淑妃脱不了干系，一定是刚才选侍大会上他坏了淑妃的好事儿，把人惹急了，所以要对他痛下杀手。顾太医，你醒了。顾言，你为何会落水？微臣不记得了。顾太医，我清者自清，没做过的事不必担心。你就如实说出当时的情况。我走以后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？当时微臣刚要离开，您便又回来了，然后什么也没说，就把微臣推下了水。今日之事，表面上看是晨曦所为，但还有一种可能性，是有人假扮了晨曦。父皇可否容许我做一个小实验？景帝迟疑了一下。准。多谢父皇。晨曦现在需要一个公平公正的人来帮晨曦一起做这个实验，不知父皇可有推荐的人选？如意，你来吧。如意是皇后的大宫女，帝王这话不只是挑选了如意，在某种意义上也是对皇后的信任。皇后眼神温柔了不少。多谢皇上。但凭八王妃吩咐。沈清一表示了一下感谢，然后凑到他耳边，用只有他们2人能听到的声音说了一句话。下一秒，他缓缓抬手，把这穿了线的珍珠放如意眼前，轻轻晃动起来。如意姑娘，看着这颗珍珠，看着它，不要眨眼。慢慢的，你会觉得眼睛很酸，眼皮很重。现在你觉得很累了，忍不住想要闭上眼睛，是不是？如意想否认，想说自己不累，当着皇上和皇后的面，她怎么可以失态呢？可眼皮却不由自主地耷了下去，好像真的如对面的人所说那般十分疲惫。是，很累。既然累了，那就休息会儿吧。如意动了动唇，却一句话也说不出来，两眼酸胀，终是缓缓地闭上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如意。芳龄几何？17。今日皇后娘娘吩咐你做过什么？早上后，皇后娘娘吩咐奴婢去上衣局拿新做的衣裳。回到凤阳宫，娘娘让奴婢泡了一壶茶，便让奴婢去休息了。两人一问一答，虽然都是简单的问题，可众人的眼神还是变得十分惊疑。父皇，你有什么想问的吗？你这是在做什么？催眠术，父皇可曾听说过？景帝脸上明显闪过了一丝震惊。催眠术他当然知道，据说把人催眠之后，就能随意盘问对方一些问题，对方都会回答。若是技术高超的催眠者，甚至可以指使被催眠的人做一些事儿，十分可怕。沈清逸竟然会这种东西，向莫恒瞳孔收缩，像是牵扯到某种久远的记忆，眼底的墨色不断加深。催眠术，他竟然也会催眠术？太医激动的道：八王妃，您这催眠术在何处习得的？可有书本？找不到书了，我也只是偶然看到，会点皮毛而已，所以只能问最基础的问题，比如姓甚名谁。毕竟人的潜意识是有防范的，他们不愿告知他人的东西，我是问不出来的。他这也不算撒谎，因为催眠术他确实涉猎不深，但不是因为没人教，而是他觉得催眠术太可怕，若是学到极致，可以把人催眠的行凶作恶，很容易失去本心。那这实验与今日之事有何关系？若真的有人假扮你，那在顾言看来，
就是你推了他，即便你催眠他，他也无法说出实情。记忆也是会骗人的，既然顾言深信不疑，那又如何找出真正的凶手呢？父皇说的没错，不过这催眠术还有个神奇的地方。景帝来了兴致。哦，如意姑娘，结束了，睁眼吧。如意悠悠转醒，只是脸上还透着一丝迷惘，需要点时间恢复。沈清一又对顾言道：顾太医，该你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顾言有些紧张。好了。沈清一点了点头，照着刚才催眠如意的样子，凑到他的耳边说了一句话。顾言听完瞳孔微缩，沈清一很快就往后退了一步，举起手中的珍珠缓缓晃动起来。顾太医，今日你落水了，还记得吗？记得。为何会落水？八王妃，是她推我的。话音刚落，沈清一就感觉到所有人都看向了他，淑妃的眼神明晃晃的写着嘲讽。你看到八王妃的脸了，对吗？对。那你有没有看到她的特征？比如她的耳后、双手、脖颈都有什么特征？她靠近我的时候，脖颈里带着一条红绳，右边耳垂上有颗痣。她的手心很粗糙，推我的时候刮到了，我感觉到她手心有厚厚的茧，还有她的右手小拇指、手指有烫伤。这一个个的特征吐露出来，众人又是一惊，没想到催眠术竟能问得如此详细，这么多特征很明显就能指认凶手了。他们下意识地往沈清一身上寻找。沈清一见状也不恼，干脆伸出手，坦坦荡荡的任由众人观看。可他的手干干净净，光滑无一物，更不存在烫伤脱皮之类的症状。他的脖颈中更是没有所谓的红绳。景帝脸色变了好几遍。这记忆错觉，顾太医的记忆确实会出现错乱，误以为推他的人是我，但是他的潜意识不会错，这些他潜意识里看到的细节一定是真的。或许直接问他，他不会记得这么详细，但是通过催眠术却可以唤醒他的深层记忆，确实厉害。景帝觉得十分神奇，可这只能证明你不是凶手，却也找不到真正的凶手吗？父皇多虑了，晨曦已经找到了。说罢，他忽然扬手指着人群中某个方向，就是他。众人下意识地顺势看去。不对吧，八王妃，还有一种可能性，是你故意布局，弄出这些虚假的特征让顾言看到，借此诬陷别人吧。娘娘的问题我一会儿再回答，在那之前您可否挪个地儿，让大伙儿看看您身后的人。皇后立刻朝身旁的嬷嬷使了个眼色，嬷嬷获意立刻大步上前，把淑妃身后的宫女扯了出来。啊，是你，芍药，你耳上有痣，手指被烫伤，脖子里还带着红绳。哎呀，和顾太医说的特征一模一样，莫非你才是真凶？因为这芍药是淑妃的大宫女，她竟然完全符合顾太医的描述。不关奴婢的事，皇上明鉴，淑妃娘娘明鉴，真的不是奴婢啊！是不是你做的？要想验证还不简单吗？刚才沈清一催眠如意的时候，可以直接问出如意今日做了什么事儿，所以理所当然也能问出芍药今日的动向。老八媳妇，你去问问他。是。芍药脸色唰的白了，她下意识的抬头，慌乱的看向淑妃。等等，八王妃，本宫有个问题。淑妃娘娘，请问你刚才催眠顾太医之前，在他耳边说了什么？晨曦只说了5个字：催眠开始了。这是催眠术的必要流程而已。我在如意姑娘耳边也说了这句话。是，八王妃确实说了，这催眠术只有你一个人会，谁知道你是不是在撒谎？顾太医明显护着你，所以本宫有理由怀疑你和顾太医沆瀣一气，串通好了冤枉芍药。不得不说，淑妃娘娘真的很敏锐，虽然猜得不全对，但大体方向却没错。她在顾言耳边说的那句话是：我让你帮的忙，现在就是时候了。观察芍药，记住她的特征。从始至终，他根本没有催眠顾言，是顾言在帮他。他没那个本事唤醒顾言的潜意识，只是利用这个方式把话题引到芍药身上。因为他发现芍药的身形与他极相似，如果淑妃是幕后指使者，那么最有可能帮淑妃完成这件事的人就是芍药。
催眠如意是真的，但在如意耳边随便说的那句话却是不必要的流程。淑妃娘娘，您当然可以怀疑我，但不管我怎么解释，您大概都不会信。所以现在最好的办法就是让我催眠芍药，问问他到底有没有做过，不是吗？是，他说的没错。所以淑妃终于有些慌了，她以为自己的计划天衣无缝，绝无可能牵扯到自己，可没想到沈清一竟然整出个催眠术，指证了芍药。怎么办？失败还是小事儿，若是被当众拆穿，想到这里，淑妃眼神忽然一厉：芍药，当真是你做出这种猪狗不如的事吗？淑妃这么说，明显是要撇清关系。淑妃，让沈清一问问不就清楚了？你又何必多此一举？皇后娘娘恕罪，芍药跟了臣妾10几年，臣妾只希望若她犯了错，臣妾能亲自问出来。你，奴婢该死！淑妃娘娘，奴婢不该做出这种禽兽不如的事，谢谢连累了您，请您看在主仆情分上网开一面吧。你承认了？为什么你要这么做？因为奴婢喜欢顾太医，这几日奴婢看到八王妃与顾太医走得近，心中酸楚，便想教训教训他。这主仆二人竟是演的一手好戏。你喜欢他，所以把他推下水，差点弄死他。奴婢当然知道他不会死，奴婢就在附近看着呢，见他快不行了，便立刻喊人。皇上，臣妾该死，臣妾管教不严，才会闹出这样的事儿，连累八王妃险些名誉受损，望皇上责罚。青衣，你就原谅本宫这一回吧，好不好？沈清一气乐了，淑妃娘娘真不愧是盛极一时的宠妃，眨眼睛就把自己撇得一干二净。沈清一，臣喜在。芍药栽赃陷害主子，杖打30大板，扔出宫去，自生自灭。淑妃管教下人不严，致使出现严重过失，罚他禁足半个月，每日吃斋抄经。你意下如何？说完，他用征询的目光看着沈清一。皇上，他还想说什么，沈清一却没有给他开口的机会。多谢父皇主持，臣媳没意见。很明显，皇上是看透了事实本质的。虽然对淑妃的处罚不算重，但已经比他料想的好多了。毕竟他也没出事儿，而淑妃家中的势力盘根错节，皇上不可能因为今日之事真去撼动淑妃的地位。那就散了吧。淑妃，往后半个月抄写的佛经都让人送到本宫那儿去，本宫会收起来，过年的时候为皇上祈福用。还有你的斋菜，本宫也会亲自监督御膳房，好好准备。皇后娘娘别高兴得太早了，本宫让你一绝而已，下一次鹿死谁手还不一定呢。催眠术是谁教你的？不是说了书上学的吗？你这话糊弄旁人也就算了，别想糊弄本王。曾经有人告诉过他，催眠术即便是手把手的教，也十分难学。这么多年，他也只见过那一个人会。沈清一和他会有什么关系吗？八王爷，我的事与你何干？你这么关心我做什么？本王关心的是催眠术。那我为什么要满足你的好奇心啊？他不知道萧墨恒为什么会问起催眠术，但他并不想提。催眠术确实不是书上学的，而是他的第一个老师教他的。只是后来，沈清一想到往事，眼底变得极深极暗。他忽然摇摇头，不愿再想下去。王爷，回来了。是，臣妾回来的路上听说了母妃的事。季先生，您可有什么主意？他看向一旁的谋士。哎呀，王爷，八王妃不简单啊，所以在下认为还是借旁人之手更好啊。那么以季先生之见，该借谁的手？小人有一远房亲戚在八王府当差，听说八王妃新婚第2天就把皇后派去的宫女打了一顿，关在柴房，再也没出来过。这些日子，皇后明显与沈清一关系很好，屡屡互帮互助，欺辱母妃。若是按照纪先生的意思，那不但可以为母妃报仇，还能挑拨这两人自相残杀，有百利而无一害。八王府。对了，八王爷，明日你是不是该换药了？本王还以为王妃早忘了。怎么会呢？这不还没到10日吗？我当然没忘啊。王妃，
已经13日了。既然你们记这么清楚，为什么不早说？云寒嘴角抽了抽，为什么不说？因为王爷不让啊。现在想来，王爷不会是想看王妃到底什么时候能想起来吧？走吧。你自己不提醒还怪我啊？多谢王妃救命之恩，本王铭记于心。他还阴阳怪气？这个王爷简直越来越莫名其妙，一直到他回到院子，脸色还不太好看。王妃，谁把您气成这样？除了黎洛的前主子，还能有谁？黎洛莫名躺枪，嘴角抽了抽。王妃这是哪里惹着王爷了？沈清一冷笑一声，把刚才的事原原本本的跟他们讲了一遍。王爷故意不提醒王妃，是因为他想让您自己记起10日之期，看看您到底关不关心他呀。哎呀，琥珀，你是不是话本看多了啊？王妃，奴婢说的绝对是事实，不然您说王爷为何如此？当然是因为他有病。王妃，不好了！沈清一手一抖，差点把黄连写成砒霜。怎么了？老张今日给红玉送饭的时候，发现他不见了。大婚第2天，他让人打了红玉30大板，然后一直关在柴房。因为这是皇后的人，所以不能弄死也不能赶走，只能找个地方囚禁着。无缘无故，人怎么会不见了呢？现在有人把他弄走，极大可能是为了皇后，但皇后目前最近还算信任自己，所以只能是有人想要挑拨他和皇后的关系了。凤阳宫，皇后娘娘，没想到今生还能活着见到你。出什么事了？谁把你弄成这样的？奴婢听闻八王妃今日与娘娘走得很近，所以奴婢说的话您可能不会相信，但奴婢实在不愿让您蒙在鼓里，必须将她的真面目揭露出来。沈清一，是他打的你？就是他。大婚第2天，他就找了个借口打了奴婢30大板，然后将奴婢关进柴房。这个蛇蝎毒妇，明知道奴婢是您的人，可他丝毫不手软。奴婢搬出您来吓唬他，可他竟然说八王府是他的地盘，轮不到您来插手。皇后娘娘，他就是怕奴婢将八王府的事禀报您，所以就进了奴婢啊。红玉不可能为了陷害沈清一把自己打成这样，所以说的大概率是真话。可最近他和沈清一关系还算不错，而且沈清一对付淑妃，某种意义上也是帮他，所以他并不想和沈清一闹僵。对了，娘娘，还有八王爷，他昏迷2年，所有太医都束手无策，可八王妃却能将他救醒。您觉得八王妃真的拿他的腿毫无办法吗？2年前三王爷的风头还没有这么足，那时八王爷才是驰骋沙场的战神，是皇后娘娘的心腹大患，所以皇后才会派他去八王府盯着。您可以抵触三王爷，但也万万不可对八王爷放松警惕呀。皇后眼神蓦地一凛，一看就知道被刺中了心事。红玉眼底飞快地划过了一丝笑意，恩公果然聪明，知道皇后娘娘不会关心他的死活，太子的地位稳不稳才是皇后关心的。沈清一没有让人去追红玉，这个时候想必红玉已经在皇后跟前了，找回来也没用了，他得另辟蹊径。想了半天，他对黎洛和琥珀吩咐了一些事儿，然后去了赌坊。蓝公子又赢了，这是今天第10把了吧？今日就到这儿吧，我先回了，明日再来。蓝公子，不如我们赌一把。本公子也不喜欢欺负小姑娘。蓝公子可是不敢。就凭你也敢跟本公子说这种话？蓝公子威名远播，我慕名而来，若是蓝公子不敢应战，连钱都不要，未免对不起你赌王的名声啊！未免对不起你赌王的名声啊！你想怎么赌？谁的点数小便算赢，你若赢了，钱归你；我若赢了，你跟我走。此话一出，众人就暧昧的笑了。这女人哪里是来赌钱的，分明就是看上蓝公子了吧？好，那就开始吧。蓝玉拿起头子装，摇手一掷，打开头装，竟是4点，这已然是最小的点数。蓝公子不是赢定了？没错，这姑娘不管怎么治也不可能赢过她，专门过来送钱的不成？她分明是恋慕蓝公子，
所以用撒钱的方式吸引他的注意。沈清一不恼不怒，缓缓拿起骰子，片刻之后声音止，他缓缓打开头盅，所有人都倒吸了一口凉气。这种一柱擎天的手艺，他们以为就是传说而已，可这女人竟然这么厉害。愿赌服输啊，可以跟我出去一趟吗？走进一条小巷，沈清一忽然停下脚步，直勾勾地看着他。我没有恶意，只是有事要你帮忙。姑娘，我们好像不认识吧？不过我知道你是红玉的哥哥，帮我杀了他。不可能，你既然知道她是我妹妹，我怎么会杀了她？我还知道你们关系并不好。那也不至于杀人。我可以给你很多钱。哼，老子不稀罕。你觉得我为什么要带你来这里啊？脖子里骤然一凉，竟是有人从身后擒住了他，拿剑抵着他。光天化日之下，你敢杀人？只要你答应，我就不杀你。蓝玉瞳孔一震，不管怎么样，保命要紧。至于以后的事儿，主子一定会帮他解决。好，我答应。那就太好了。沈清一脸上闪过一丝笑意，忽然抬手往他嘴里扔了一颗东西。你给我吃了什么？剧毒。若是你做不到自己的承诺，不出3日就会暴毙而亡。蓝玉恨不得杀了他。这两人走后，蓝玉火速回了赌坊，他避开人群，跑上2楼最奢华的雅间。太子殿下，他和你说什么了？这间赌坊是他的，蓝玉也是他的人。今日他正好过来，却不想遇上了沈清一。他威胁属下，让属下杀红玉，还给属下喂了毒。杀红玉？沈清一现在再去杀红玉有什么用啊？甚至反而会惹怒母妃。那他又为什么要这么做？萧成影沉吟片刻，吩咐身旁的侍卫派人去查红玉在八王府到底发生过什么，尤其是他哪里得罪了沈清一。是。王妃，您威胁人的时候真的好像真的。本来就是真的。什么叫好像啊？琥珀那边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都办妥了。老刘出去买菜的时候，遇上了和他关系很好的隔壁老徐。老刘又来买菜啊？今儿打算买些什么呀？王妃爱喝鱼头汤，我先买条新鲜的鱼回去，其他的再看看。八王妃啊，听说你们王妃凶狠的很，是真的吗？老刘一愣。我们王妃人很好，从不苛刻下人。你从哪儿听说的？那我怎么听说他刚入府就处置了府中的大丫鬟，好像叫什么红玉。听说他把人打得直接关进了柴房，再也没出来过。那是那个毒妇活该。啥情况？我告诉你，你可千万别说出去啊。当然，咱俩关系这么好，我什么时候乱传过消息啊？红玉那个毒妇在王妃和王爷大婚当晚，联合三王妃给我们王妃下药，让我们王妃险些被府中的马夫定，还被咱王爷撞见了。便是到了现在，王爷和王妃的关系还是不好，这都要怪那个恶毒的女人，所以我们王妃怎么可能不恨她？后来王妃就是天天折磨红玉，给她吃些馊饭馊菜。你听到的传闻大概就是这么来的吧？老徐恍然大悟。原来如此。那红玉现在怎么样了？那个毒妇昨日竟被他逃了出去。不过听说我们王妃现在到处买凶杀人，想必用不了多久，那毒妇就会死得很难看。老徐若有所思的点点头。看不出来，你还赞成买凶杀人呢？这叫恶有恶报。红玉那个贱人纯属活该。不跟你说了啊，厨房还等着我的鱼呢，我先回去了。行，你走吧，下回再聊。说罢，两人便分道扬镳。老徐一转身，眼底便闪过一丝算计的光芒。今日有位贵人找到了他，说是让他套几句话，就给他几百两银子。老刘转身之后，脸上也闪过一丝如释重负的笑意。总算呀，没有辜负王妃的吩咐，有惊无险地演完了这场戏。王妃说要给他买个房子，那可是他一辈子也赚不到的钱呢。今日这一趟值了。凤阳宫。怎么了？谁惹得你这么生气啊？还不是红玉那个贱婢，她明明知道您最讨厌淑妃，竟还与淑妃的儿媳合谋。怎么回事？萧成影想起侍卫的禀报就来气，把刚才打探到的事复述了一遍。你是说红玉那番话很可能只是为了报复沈清一这些日子的打骂，所以在本宫面前诋毁他？不错，否则这贱婢
为什么不敢告诉你他和沈流月联手？而且他伤成这样，怎么可能凭自己逃出八王府？依儿臣看，只怕是有人救了他，故意让他到您面前来说一些捕风捉影的事吧。这个有人是谁？毫无疑问，既然红玉与沈流月联手了，那绝对就是沈流月和老三救了红玉。皇后忽然心惊，沈青衣打击了淑妃，老三恨沈青衣，所以想借本宫的手来对付他。而沈青衣这几次的表现都还算聪明，所以一旦他出手，或许也是两败俱伤的结果，那么老三就可以坐收渔翁之利，真是好歹毒的心思啊！没错，不管沈青衣能不能治好老八的腿，现在我们的心腹大患都不是老八，而是老三。本宫知道了。沈青衣看到蓝玉带着红玉的尸体出现时，忍不住笑了。果然皇后还是信了他的戏呀。这是解药，把尸体留下，你可以走了。我都把自己妹妹杀了，你连尸体也不留给我。你都把她杀了，还留着尸体干什么？祭拜吗？蓝玉脸色一沉，可是没等开口，李洛忽然朝他拔出了剑。滚！蓝玉只好灰溜溜的走了。沈青衣这才收回视线，走到红玉的尸体旁，给红玉喂了一颗药。过了片刻，红玉的眼皮动了动，悠悠的转醒过来。以为蓝玉给你喂了假死药就能蒙混过关吗？八王妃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求求您饶过我这一次吧，我再也不敢了。沈青衣要杀他，而哥哥很明显放弃了他，现在已经没有人可以救他了，除了求沈青衣，他别无他法。既然我没直接捅死你，就说明我打算放过你了。不过需要你帮我一个忙。三王府，本宫对不起，虽然我成功挑拨了皇后和沈青衣的关系，但沈青衣给我哥喂毒，威胁他杀了我，我哥没办法，只能给我吃假死药，这才从他手里拿到解药，但我却没地方去了，您可不可以给我一个容身之所？他换的是恩公，而不是三王爷，也没有自称奴婢，而是我。三两句话就拉近了他们的关系。那你就留在三王府吧。多谢恩公，以后不管恩公有什么需要，端茶送水，沾花研墨，我什么都会的。这一次没等萧纯君开口，门外忽然传来一声厉喝：这些事用得着你来？是沈流月。小贱蹄子，你的如意算盘倒是打得挺响，三王爷自有王府的丫鬟伺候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三王妃，我没有那个意思，我只是想为王爷做点事。不需要，三王府不缺人。你说自己没有容身之所，那本王妃就赏你200两，但你必须滚出京城，有多远滚多远。沈青衣自然不会闲着没事去找你的麻烦。可是王爷刚才已经答应。流月，本王已经答应过他，往后就让他留在王府吧。王爷，行了，就这么办吧。沈流月气得脸都绿了，他和红玉联手整过沈青衣，又怎么会不知道红玉是个什么货色呢？沈流月说的没错，他确实是心怀鬼胎，只不过不是对三王爷感兴趣，而是为了自己的命。需要你帮我一个忙。沈青衣那个贱人竟然故技重施，拿对付蓝玉的那一套来对付他，给他喂了毒，所以他哪怕恨得咬牙切齿，也只能听沈青衣的，潜伏进三王府。依照红玉的脾性，绝对不会屈居人下，但沈流月也不会让红玉好过，就让他们狗咬狗，顺便还能帮他打探消息，也算一举两得。沈青衣，这是什么？我开的药方，有什么问题？什么药方需要砒霜来入药？砒霜？王妃的医术当真让本王刮目相看。先是记错换药的日子，再是要毒死本王，会不会哪天本王被你治死了也不知道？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当时他们禀报红玉失踪的事儿，我太着急，笔误了。笔误？哼，难道不是盼着本王早点死？怎么会这么想啊？刚才出去解决红玉的事儿，我都还惦记着你的腿呢。回来的路上还给你买了按摩油，不信你看。没错，王爷，属下可以作证，王妃确实是百忙之中还记挂着你。按摩油与本王的腿有什么关系？你在床上躺了2年，醒来后也没有活动过双腿，肌肉会萎缩。虽然毒解了，但
但短时间内不可能行走自如，需要放松肌肉，促进血液循环。正好，我今天没什么事儿了，不如现在就为你按摩放松吧。关上门便开口：“云痕，把你们王爷的裤子脱了。”话音刚落，萧梦恒和云痕都是一惊。放肆！放肆什么？不脱裤子我怎么给你放松啊？那也不行。哎呀，八王爷，别这么老古板嘛！大夫眼中没有男女之别，还不动手啊？要我亲自脱吗？沈清一并不打算考虑他的意愿，他飞快地动手褪下男人的裤子，扶着男人靠坐在软榻上。这里有感觉吗？他从小腿开始。没有。这里呢？他逐渐往上。没有，没有。那沈清一，你摸哪里啊？沈清一吓得一个机灵，手一抖就更用力地按了下去。萧梦恒的脸直接青了，薄唇抿成了一条冰冷的直线。沈清一！沈清一不满地瞪着他：“你喊什么？吓死我了！你是不是找死？”我找你大爷！不摸清楚，我哪知道你现在什么情况？有你这么摸的吗？八王爷，我一心一意的给你治病呢，你脑子里都在想些什么东西啊？啊，你不会觉得我在占你便宜吧？云痕心惊胆战，因为他觉得王爷就是这么想的。哎呀，又不是没见过，别大惊小怪了。萧梦恒的脸彻底阴鸷到了极点。好了，沈清一问云痕：“看清楚了吗？”云痕一愣：“好好学着点儿，以后我没空的时候由你为王爷按摩。好了，现在可以为你们王爷穿裤子了。老古董八王爷，您不用再不好意思了。”萧梦恒真想弄死他。沈清一越想越觉得顾言不简单，但现在气质的升级很可能需要他，所以他还是得找机会试试他才行。第二天一早，沈清一就入了宫。萧云烟看到他来找自己，十分惊喜。八嫂，我前些日子就说要去找你玩，可父皇说你很忙，不让我打扰你。幸亏你还记得我。公主若是想我，可以随时去找我，反正我一个人在八王府也无聊得很。哈？那你今日进宫是为了……公主殿下，若是我说从现在开始什么都不要想，不要问，陪我出去随便逛逛，你会答应吗？不要想，不要问。萧云烟在宫里这么多年，自然不会不知道这句话的含义。她立刻正色点头：“当然答应。”八嫂救过她，就算要她倾囊相助，她也愿意，何况只是出去逛逛呢？那我们赶紧走吧。八嫂这架势一定是去干大事的，她当然忍不住摇旗呐喊呢。王妃，贵妃娘娘有请。贵妃娘娘。沈清一沉默了一会儿，却凑到她耳边说了一句话：“贵妃娘娘有请，我怎敢推辞？”说罢便转身跟着小太监离去。萧云烟跺了跺脚，还想去追，但想起八嫂的话，只能咬着牙收回视线，急急忙忙地朝着某个方向跑去。顾言看到萧云烟的时候，明显一怔：“九公主，您是来找刘院正的吗？”“不，我来找你的。八嫂被皇贵妃的人带走了，这宫里她只和你我二人交好，你快去救救她吧。”“她得罪皇贵妃了？”“没有，但你也不想想，皇贵妃是谁的姑姑？”叶青山。可微臣只是个小小的太医，如何能从皇贵妃手中救人？我又不要你带八嫂逃出宫去，只是随我去看看发生了什么，再商议如何救人而已。哎呀，你到底去不去？微臣当然愿意帮忙。他有种不太好的预感，却在此时看到韶华宫里正在冒着烟。顾言眉头一皱，朝里走去，就看到沈清一昏迷不醒的躺在地上，一看就是被人扔在这里的，而他周围还有火把在燃烧。八王妃，身后忽然传来砰的一声，大殿的门被人关上了。八王妃，你还好吗？一边问一边替他探脉。他中了魅毒，显然有人要诬陷他红杏出墙，而现在这里只有他们两个，所以很可能就是有人故意把他给引过来的。八王妃，对不起了。他手边没药，救不了他，如果再待下去，势必要跟他一起倒霉，所以他不能再留在这里。这门被钉了木板，只能用内力破开，掌心内力凝聚，
蓦然朝着门板打了上去。顾太医好功夫啊！顾言瞳孔一缩，只听身后的人慢慢走近。从前是我有眼不识泰山了，阁下应该不是顾言本人吧？他调查过，顾言的背景没有问题，所以唯一的可能性就是这个人是假扮的。今日之事，都是你故意设计的。是，根本就没有什么皇贵妃，也没有什么魅毒，更没有人要陷害他们。从头到尾，这都是他故意设的局。如果他真是那个唯唯诺诺的顾太医，那么此刻面对紧闭的铁门的他，应该毫无办法，不知所措。可是他却用内力破开了门，因为他不敢赌，他怕这一切都是真的。顾言很快就想明白了这一切，气急反笑。八王妃怎么知道让九公主来找我，我就一定会帮你？因为你的人设是一个老实巴交的老好人。所以八王妃如此大费周折地拆穿我，到底想做什么？这句话应该我问你才对吧？你煞费苦心地假扮顾言，混进太医院，到底想干什么？很快你就会知道的。说罢，他便要离开，可是沈清一哪会这么轻易放他走？八王妃这是不想让我走，放心，我们会再见的。沈清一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先本王打扰你们了。你胡说什么？我怀疑顾言有问题，所以试探一下而已。有你这么试探的？他都快跟顾言抱在一起了。选试大会那天，他突然折回去找顾言，他就觉得不对劲儿。今日要被他看到这一幕，他竟然还敢狡辩。王妃别误会，王爷是担心你才来的。担心我，所以特地赶来骂我一顿。王爷是听说您被皇贵妃召。约痕，住口！他以为萧梦恒是误打误撞过来的，没想到是特地赶来的，所以是萧云烟透了风声给他。八王爷，你这么生气，不会是在吃醋吧？放肆！本王怎么可能？那我的行为也没造成任何不好的后果，你又为何动怒呢？萧梦恒脸色更难看了，可是他一时也不知道该如何回答，反正就是本能的，看到他和顾言贴在一起的时候，就想捏死他们。你不信我的话，就去太医院查吧，我就不打扰了。去太医院查顾言的所有事。是。沈清一不由有些失望，他对顾言本身没什么探究欲，但他消失了，机制的升级该怎么办呢？难道也要就此中断吗？这个念头刚刚冒出来，无名指上却传来一阵烫意，竟是戒指再次发热。那座医药空间在他脑海中缓缓成型，紧接着就有奥卡西平和其他几种西药在药柜里出现，其中奥卡西平就是萧蓉蓉需要的癫痫药。消幻物铃兰。铃兰是什么？一种花，一种草，还是其他？丞相府，叶青山坐在院子里。你要烫死我！滚下去，自请领20个板子。姐，够了。这正是叶丞相的养女叶芷溪，但说是养女，其实所有人都知道，这只是为了维持叶丞相的爱妻人设而已。事实上，这就是叶丞相在外面的私生女，也就是叶青山同父异母的妹妹。你来干什么？沈清一这么欺负你，我都看不下去了。你打算一直这么忍着吗？说是真能忍也就罢了，可现在姐姐分明是每日打骂下人，这样下去完全就不像她的姐姐了。所以呢，你有什么好主意？你知不知道，姐最近带回来一样十分宝贝的东西？你是说……王妃，定远侯夫人求见。定远侯夫人是她在施州宴救的那个孕妇楚曦，怎么不在府中好好休息，有空来找我？八王妃，先前身子不好，一直没出门，现在我和妍儿都好了许多，就想过来谢谢你。哎呀，谢我也不必急于一时啊，你还没出月子，定远侯怎么就让你一个人出来了？他昨日遭了刺杀，现在府中休息呢。别说这些不开心的，我今日带着妍儿过来，除了给你送谢礼，也是想请你看看妍儿的身子还有没有大碍。放心吧，没有大碍，按照现在的法子好好调理就行。不过最近这段时间别再带她出门了。好，谢谢你青衣，这是我和侯爷的一番心意，你收下吧。沈清一正要推辞，可是看到那东西就愣住了。这是什么？铃兰，侯爷说了，这是珍贵的药材，你一定会喜欢的。你说它叫什么？
铃兰啊，怎么了？我救你们只是举手之劳，你不需要给我这么珍贵的东西啊。你不必推辞，你的举手之劳对我们母子却是救命之恩。何况我要这铃兰也没用，它在你手中才能发挥最大的效果，不是吗？你这铃兰是哪来的？侯爷前阵子在一个古董商那买的，他也很赞同我把铃兰赠你，所以啊，你真的不必有什么负担。谢谢。他收下铃兰之后，楚曦就告辞离开了。沈清一把他们送到门口，刚要转身回去，却听远处一道怒喝声传来：“沈清一，你平时欺负我姐姐就算了，如今竟敢偷我们相府的东西，是不是不想活了？要发疯就滚远点，别到我面前来乱叫。”一辆马车在王府门口缓缓停下，车上下来的人正是萧墨恒。墨恒哥哥，沈清一忍不住头疼，这男人和叶青山就这么心有灵犀吗？回来的这么巧。八王爷，你一定要替我姐姐做主啊！沈清一偷了我姐姐救命的东西，他这是要我姐姐死啊！什么东西？我怎么知道？现在不但你的心上人要来找我麻烦，就连他的妹妹也要莫名其妙的来找茬吗？你说谁莫名其妙？分明是你偷窃，还敢倒打一耙！哼，混账！我偷你们什么了？铃兰，你还敢说自己没有偷？那你心虚什么？沈清一不是心虚，他只是震惊，但被叶芷溪这么一问，立刻就回过神来。我有什么不敢的？我确实有一株铃兰，但不是偷的，而是定远侯夫人所赠。你以为铃兰随处可见吗？整个西凉就这么一株，是因为我姐姐久病缠身，我爹花万金为她寻来的。定远侯府又怎么可能有此物？墨恒哥哥，你的王妃连借口都不找个好点的，是准备明抢吗？若铃兰当真是你的，本王绝不会让任何人抢走。沈清一忍不住翻了个白眼儿，他知道这男人肯定相信叶青山，他无所谓，但他绝不允许有人踩着他往上爬。想要知道真相还不容易吗？去定远侯府问问，不就清楚了？你救过定远侯夫人，谁知道他们会不会偏帮你？定远侯不是那种人。明明他是在帮定远侯说话，可他就是觉得他在帮沈清一，他没有直接相信他，而是去找证人。从什么时候起，他对他连这点信任也没有了？很快到了定远侯府门口。八王爷今日怎么有空前来？本王有一事，想请教定远侯。听闻侯爷在古董商手中买到一株铃兰，今日曾夫人将这铃兰赠予了我，侯爷可知道此事？铃兰是传说中的神药铃兰？没错，就是那神药。本侯从未见过什么铃兰，八王妃是不是搞错了？沈清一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不知夫人现在何处？我可以见她吗？他不相信楚曦会骗他，只有见到本人才知道出了什么事儿。抱歉，八王妃，夫人今日遇到行刺，昏迷未醒，本侯不能让你见她。怎么会这么巧？先是定远侯昨日被行刺，今日又轮到楚曦，而且又恰好发生铃兰一事。八王妃，我自知斗不过你，如今只是想活命而已，你就把铃兰还我吧。若是今日再不服药，我会死的。萧梦恒脸色巨变，他知道叶青山身体不好，但没想到情况会这么严重，今日竟就是最后期限。沈清一，还不把铃兰交出来？好啊。沈清一心底冷笑，这件事处处透着古怪，他当然不会就这么算了。但现在所有人都觉得他在撒谎，如果他不顺应局势，只怕萧墨恒会直接动手抢吧。但是我有一个条件。混账！这本来就是我姐姐的东西，你偷东西被拆穿，竟然还敢提条件？我说了，我没有偷，你们可以不答应，但是我也不介意现在就毁了铃兰，谁也别想拿到。你什么条件？还是八王爷识时务啊！我们先出去再说吧，别在这里打扰侯爷休息了。等到离开侯府，我自然会把铃兰归还叶小姐。好。出了侯府，沈清一的脚步并未停止，而是绕了一圈，绕到了侯府后门，然后他就当自己家一样，径直往里走了进去。众人面面相觑，直到看到床上那一道昏迷不醒的身影，所有人都变了脸色。沈清一，定远侯夫人昏迷不醒，你还跑来打扰她？看不出来叶二小姐这么善良，这么有正义感呢。沈清一懒得理他，
走到楚曦身边，把她的衣领稍稍往边上挪了一些。把王妃这么对一个伤者，不嫌过分吗？伤者。下一秒就听到云痕惊呼出声：“这怎么没伤啊？”没错，楚曦根本没有受伤。萧梦恒脸色也变了，怎么回事？很明显，有人在撒谎。定远侯。没错，楚曦和定远侯的说法截然相反，所以其中必然有一个人在撒谎。而他不认为那种情况下一个母亲会带着自己未足月的孩子来陷害他，所以他偏向于信任楚曦。至于定远侯，他身上的疑点太多了。首先，他这么爱妻的人，府中也没有别的妾室，不可能跟楚曦分居2间院子。可你救过他的夫人，他为什么要这么做？这就要问他自己了。侯爷，不好了，夫人的院子遭了刺客。什么？他几乎是低下床，慌不择路地朝着隔壁的院子跑去，一进门就冲到了床前。怎么回事？谁干的？回侯爷，已经派人去抓凶手了，他跑不掉的。那还不赶紧去请大夫？希儿，对不起，我刚刚骗了八王妃，以便真的遇到了刺杀。你说这是不是报应？一定是报应，否则刺客刺的位置怎么会正好在他肩上呢？对不起，我也不想这样的。你不想这样，所以是谁逼你的呢？丁远侯一惊，蓦地转身，他看到原本已经离开的几人竟从屏风后走了出来。放心吧，楚曦没有被人刺杀，是我故意闹出的动静，血迹也是我画上去的。楚曦根本没有受伤。我解决了你的担忧，你是不是也该回答我的问题了？谁让你冤枉我的？叶青山吗？八王妃，你胡说什么？就算定远侯撒谎，与我又有何干？不是他，那就是叶芷溪。定远侯脸色微变，但这回却没有反驳。他拿什么威胁你啊？他给希儿下了毒。对不起，八王妃，是我对不起你，但希儿对此事毫不知情，你别怪他。沈千一，你这个贱人，你凭什么？八王妃，这一巴掌是教你怎么好好说话。就算你心里恨不得挖了我的祖坟，面上最好也给我装一装，否则就别怪我不客气。八王爷，事实如何，你应该很清楚了吧？他知道他是个聪明人，但他怕他自欺欺人。定远侯不是傻子，也不是忘恩负义的小人，所以他不可能去戒备森严的相府偷一株铃兰，专门就为了陷害我。男人眼底划过一丝冷意，却并未吭声。还有定远侯夫人，她刚把铃兰赠予我，叶家2位小姐就到了八王府，说我偷窃。你说他们是怎么把时间算得这么准的？青山，墨恒哥哥，你也怀疑我？萧墨恒没说话，但这沉默本身就代表了一种立场，他真的不相信他了。芷溪，是不是你做的？叶芷溪镇静地看着他，姐姐这是要把所有的事儿推到他身上吗？叶芷溪心里憋着一股气，但若是反驳，就真的功亏一篑了。我还不是为了你啊！前阵子沈清音百般欺负你，你受了委屈，只能天天躲在房间哭。我这不是想为你出口气吗？所以你就偷自家的东西栽赃他？你怎么这么傻？墨恒哥哥，对不起，我真的没想到事情会是这样。哎呀，现在这世道，道歉都不用对着受害者本人了吗？你想怎么样？什么怎么样？八王妃又何必装不懂呢？铃兰在你手中，此事又是我妹妹的错，我自然也不好强抢，所以金银珠宝任你选择，开个价吧。金银珠宝，做错事儿的人没有一句道歉，就想这么轻飘飘的拿钱打发他？我不管你们姐妹俩怎么演，反正在我看来，你们就是一丘之貉。现在你们跪下来，给我磕3个头道歉，不过分吧？你说什么？诬陷皇族这么大的罪，让你们磕3个头而已，已经很给叶丞相面子了。你们若是不答应，非但这铃兰我不会归还，还要在皇上面前告你们一状。我倒是要看看叶丞相的女儿是不是就能免于受罚。沈清一，沈清一，墨恒哥哥。易青山楚楚可怜地看向萧墨恒，让他们道歉，承诺以后再也不会找你的麻烦，这件事就算了结。了结？这么简单就想了结？
若是我不答应呢？别得寸进尺。我才是受害者，你说我得寸进尺？本王说了，他们会道歉。他们算什么东西？道个歉就能赔偿我浪费的时间和心力吗？萧莫恒，你喜欢叶青山跟我无关，偏袒他也跟我无关，但你们别惹到我的头上来。话音落下，屋子里的气氛陡然凝固了。萧莫恒脸色阴沉的更厉害，正要开口，门外却传来一道低低的笑声。定远侯府今日这么热闹。只见一名衣着华贵的男子缓缓走来，阁下是？可对方没有理他，径直走到沈清一面前，唇畔的弧度深了几分。我们认识？八王妃怎的如此无情呢？不是与你说过我们会再见的吗？我们会再见的。顾言，他是顾言，你怎么会来这里啊？沈清一，她是谁？沈清一顿了一下，没有吭声。这个该死的女人竟敢无视他！一天之内，先是跟顾言不清不楚，现在又和这个不知道哪里冒出来的男人贴面耳语。云痕，把这擅闯定远侯府的人给本王抓起来。八王爷，本宫带着这么多人，又怎会擅闯侯府？很明显，本宫是堂而皇之的走进来的。他从袖中取出一块令牌，萧莫恒眼眸一紧，这是父皇的贴身令牌，不可能随便给人。而且这男人自称本宫，这是历朝太子才有的称呼。眼前这人是姬雪岩。八王爷好生睿智。不知南诏太子何时入的西凉京城，又来这定远侯府做什么？这个莫名其妙出现的男人，竟然是南诏太子。本宫入京是因为年关将至，今年由本宫替父皇来西凉拜年。至于到定远侯府，本宫与八王妃乃是旧识，听闻有人欺负她，便来救她于水火。太子是哪里得来的消息？沈清一是本王的王妃，本王又怎么会让人欺负她？哦，八王妃，是这样吗？没有人欺负我，定远侯遭人刺杀，我来探望他。他跟这人又不熟，没道理要人家帮他，何况他自己也不是什么好人，谁知道他今日突然出现，安的什么心呢？原来如此，那不如八王妃就与本宫一起走吧。等等，要想离开可以，把铃兰留下。你们跪下道歉，我自会物归原主。下跪道歉，看来事情还挺严重的，把八王妃气成这样。太子殿下，其实……既然如此，那就跪吧，否则今日你要离开便离开，本宫倒是要看看，带着你们皇帝的令牌，谁敢拦你？太子，这是本王的家事，你不便插手吧？家事？本宫怎么记得八王爷只有一位正妃，没有妾室？这两位叶小姐似乎和八王爷没有什么关系吧？江莫恒脸色更难看了。走吧。等等，八王妃，是我和妹妹错了，你的要求我们可以答应，求你把铃兰还给我们吧。说罢竟真的跪了下去。若是没了铃兰，我会死的。我错了。行吧，记住你们说的话，往后别再来招惹我，否则我不会再这么轻易算了。等等，八王妃物归原主之前，是不是也该搞清楚这铃兰的原主究竟是谁？你什么意思？如果我说这铃兰不是他们的，而是本宫的，你信吗？沈清一愈发震惊，但几乎是立刻他就信了他的话，不是相信这个人，而是相信近日的反应。原来这铃兰本就属于他。季雪言，你是不是故意找茬？你说什么？就算阁下是南诏太子，也不能抢我们的东西吧？这铃兰分明就是我们丞相府的，太子凭什么说是你的？太子府有个蠢货，与外人串通偷了他，所以本宫此次来西凉还有一个目的，就是要回铃兰。证据呢？过几日南诏的国书就到了。他既然这么说，那就大概率是真的。最重要的是，这铃兰也是父亲前不久才得到的，很可能真的属于南诏。莫恒哥哥，既然国书过几日才到，那这铃兰现在就不能交给太子。本宫理解，东西呢就先放八王妃这儿吧。现在
八王妃可以跟本宫走了吗？沈清一正好有话跟他说。走吧。八王爷，就这么放他们走吗？那叶二小姐想怎样？八王爷，又何必迁怒我妹妹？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是气自己王妃跟人跑了。罢了，反正我就要死了，往后你想和你的王妃如何，都不会再有人管你了。不得胡言，本王会把铃兰拿回来。为什么混进皇宫？八王妃这是在质问我。是又如何？若我不愿如实相告呢？我是西凉人，若你不肯老实交代，我会觉得你在危害我的国家，自然要将此事禀报皇上。男人眼底闪过一丝无奈，只好松口。你以为我是怎么知道铃兰在相府的？所以你大费周章的混进皇宫，只是为了查一株草药？你们的丞相费尽心思也要得到它，甚至不惜从我南诏皇室偷东西，你觉得这只是一株普通的草药吗？传说这是能起死回生的东西，虽然他不信，不过父皇信这个，非让他把东西追回来，否则打断他的腿。他没办法，只好伪装身份来西凉追查。行吧，等你拿到南诏的国书，我会把东西给你。刚回屋，门就被人推开。有事吗？你能按摩，今日还继续吗？治好本王的腿，是因为新婚之夜你对本王行不轨之事，难不成你现在反悔了？这男人怎么这么不要脸？他拿出按摩油。你和姬雪岩怎么认识的？3年前郊游时偶然救过他。撒谎。爱信不信。所以你和他离开侯府去了哪儿？整整2个时辰，难不成你们都在叙旧？我是他的救命恩人，叙旧有什么不对吗？沈清一，你嘴里就没一句真话。王爷又要操心国家大事，又要担心叶小姐的身体，现在还想来过问我的事儿，会不会太忙了些？怎么，你也吃醋？我怎么可……他否认的话还没有来得及说完，后脑忽然被人按住，下一秒唇也被人堵住了。刚才侯府姬雪岩凑到他耳边的时候，他就想这么做了。后来他和姬雪岩离开的时候，这个念头就更加强烈了。而现在他终于再也忍不住了，胸口憋了1天的那股邪气好像终于缓了几分。骤然响起的巴掌声清脆响亮。沈清一，你还好意思叫我？谁允许你亲我了？不但亲他，这狗男人还咬他。谁叫你撒谎？王八蛋，我撒谎关他什么事啊？喝了杯茶才强迫自己转移注意力，可刚一摸腰间的荷包，脸色就变了，空的。原本这里面放着一株铃兰，然而此刻空荡荡的，什么都没有。八王爷还真舍得下血本啊，为了从他手里抢走铃兰，竟连美男计都用上了。只可惜那株铃兰是假的。就这么迫不及待，想必相府那边很快也会发现铃兰是假的，然后有所动作。黎洛，王妃，怎么了？帮我办件事，去驿站交给南诏太子。是。相府前厅，爹，对不起，我们不是故意的。是啊，爹，我就是看姐姐被沈清一欺负了好几次，所以想找个机会治治那个贱人而已啊。住口！你们知道本相花了多少功夫才弄到铃兰？和你们竟然为了这点争风吃醋的小事，就把他拱手于人。他甚至动用了南诏的细作，动用了太子府的小厮，那都是至关重要的时刻才会动用的人呢。这2个蠢货，叶宁远恨不得杀了他们。爹，您别担心，大王爷答应一定会把铃兰拿回来的。若是拿不回呢？叶丞相放心，东西已经拿到了。多谢云侍卫，老夫改日一定登门拜谢。拿着铃兰仔细一看，脸色却再一次变了。这铃兰是假的，你们2个收拾一下，随本相入宫。王妃，宫里来人了，请您和王爷入宫一趟。沈清一机不可察地弯了下唇，看来相府这是出手了，黎洛的事儿应该也办得差不多了吧。叶相想必已经告到父皇那里，如今青山性命垂危，你觉得父皇会相信姬雪岩的一面之词，还是把铃兰判给真正需要他的人？大约是后者吧，毕竟姬雪岩即便贵为南诏太子，可是无凭无据的，凭什么夺人家救命之物？不劳八王爷费心了。
皇宫，参见父皇。免礼吧。这么晚找你们来，所谓何事？想必你们也都知道了。是，臣妾知道。不过父皇，臣妾担心您听到的并非全部事实，所以斗胆问一句：叶丞相是怎么跟您说的？八王妃这是何意？难不成是怀疑老臣欺君吗？叶丞相为了给大女儿青山治病，重金购得一株铃兰，交给了二女儿芷溪保管。可芷溪为了替她姐姐打抱不平，故意把铃兰交给你，想要诬陷你偷窃相府的宝贝。而你揭穿她以后，并不愿归还铃兰，可有此事啊？叶宁远这只老狐狸，明明是姐妹俩合谋栽赃他却把叶青山摘得干干净净。确有此事，但叶丞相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没有告诉你。哦，臣媳不愿归还铃兰，并不是因为他们栽赃臣媳，而是……青山。只见叶青山两眼一翻，摇摇欲坠地倒了下去，似是陷入昏迷。青山，你别吓唬爹呀！不是说今晚之前还能撑住，为什么现在就昏迷了？大约是因为青山今日奔波了一整天，加上要不回铃兰，忧思过重，情况就严重了许多。这弦外之音实在太明显了，无非就是在怪沈清一不肯归还铃兰。照叶丞相这么说，叶二小姐也太该死了，明知道自己姐姐挺不过今晚，却还从中作梗，偷窃铃兰栽赃于我，莫不是跟她姐姐有仇吧？你说什么？我说你是不是跟叶青山有仇啊？所有人都知道二小姐只是个养女，所以嫉妒自己的姐姐，借机害她也不是没可能的。你胡说，我怎么可能会干这种事？那你明知道她要死了，为什么不第一时间让她服下铃兰，反而利用她的救命之物来栽赃我？还有，她都撑不过今晚了，你还拉着她出门找我算账，就不怕她受风寒吗？你如此害她，她若早知道你存着这样的心思，一定恨不得杀了你。谁说她不知道？叶芷溪终于忍无可忍，气急败坏地吼了出来。萧梦恒瞳孔微缩，猛地看向叶青山。景帝脸色一沉，目光陡然变得锐利。叶宁远脸都绿了，恨不得弄死叶芷溪这个蠢货。哦，原来他早就知道啊！看来今日栽赃我的事儿也有他一份。在一片寂静中，叶宁远骤然朝他跪了下来。八王妃，是老臣教女不严，您要打要罚，老臣都忍了，但求您把铃兰还给老臣，救救青山的命吧。沈青衣，朕知道你受委屈了，等叶青山痊愈以后，朕定会好好责罚他们姐妹二人。不过现在，你还是先把铃兰交出来吧。可是父皇，刚才臣媳的话还没有说完。叶丞相隐瞒的事儿，就是这铃兰本不属于丞相府，而属于南诏太子姬雪岩。你说什么？皇上，您不能听信八王妃的一面之词呀！这铃兰分明是老臣重金从一名商人那儿买来的，怎么会是南诏太子的东西呢？一面之词？叶丞相要这么说的话，不如把南诏太子也请来问问。可您与南诏太子是旧相识，太子自然都帮着你。沈青衣，你可知道欺君是什么罪过？报！何事？回皇上，南诏太子在入宫途中遭遇了刺杀。什么？南诏太子在他西凉境内被刺杀，那可是关乎两国邦交的重大事件。现在情况如何了？属下听禁军说，已经把太子送到了太医院，剑伤似乎不严重，但是剑上有毒，太医们还在想办法。还在想办法，那就是暂时没办法。对叶宁远道：你们的事一会儿再说。沈青衣，先随朕去看看。陛下，没想到刚入西凉，就给陛下添了这么大的麻烦，实在是抱歉。若是换了其他国家的使节，碰上刺杀早已火冒三丈，而他反而在这里道歉，实在是彬彬有礼。太子说的哪里话？是西凉保护你不周，还请太子放心，朕一定会让太医们治好你的。多谢陛下。如何了？回父皇，此毒十分凶险，臣媳也是闻所未闻。连你都没有办法？沈清一咬了咬唇，欲言又止地看了他一眼，似乎在犹豫什么。有办法还不快说？臣媳怕造成什么误会，
所以不敢说。你分不清轻重缓急吗？什么误会比得上太子的性命？回父皇，用铃兰做药引，或许可配制解药，但是铃兰的纠纷还未解决，臣妾不敢用这法子解毒，否则丞相大人怕是又会觉得这是臣媳联合南诏太子谋夺铃兰的诡计。他把话说在了前面，让人无话可说。皇上，八王妃这分明就是故意的，他见您要将铃兰判给我爹，就想用这种方式抢走铃兰。别说他这么想，知道这件事的所有人大概都会这么想，否则哪有那么巧啊？南诏太子偏偏在这个时候遇刺，又恰好中毒，唯铃兰能解。哼，本宫还真是头一回见到这么不要脸的人，霸占了本宫的铃兰不说，还倒打一耙，把脏水泼到八王妃的头上。你说谁不要脸？叶芷溪，不准对太子无礼。嗔女该死！多谢陛下。不过本宫此番来西凉，除了给您拜年，也是为了带回本该属于南诏的铃兰，请您恩准。毕竟沈清一手中的铃兰是从丞相府流出的，但这铃兰究竟是不是南诏太子的，还另当别论。太子，老臣敬您是南诏来的贵客，不敢与您争辩。但是这铃兰是老臣堂堂正正买来的，您凭什么说是您的？铃兰又没写名字，如何能证明？本宫就知道有些人不见棺材不掉泪，所以出发之前还带了能够证明此事的人。陛下，请您恩准，宣本宫带来的证人。准。此人是太子府的叛徒胡田，从前他掌管本宫的私产，却与人里应外合变卖铃兰，事发之后就跑了。前几日刚被本宫抓回来，现在就由他来向陛下阐明事情的经过吧。胡田紧张地咽了口口水，忍不住看向叶宁远，眼底透着几分惊恐和求助。这反应自然落入众人眼中。你看本相做什么？还不从实招来，想再挨一顿打不成？太子殿下饶命！所有的事都是叶丞相指使的，他看上了您的铃兰，威胁小人偷出铃兰，不关小人的事啊！混账东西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小人没有胡说，叶丞相您也看到了，不是小人要出卖您，实在是小人没有办法了。2个月前，您不知道从哪儿听到铃兰能起死回生的消息，便想利用小人偷窃铃兰。小人感念太子殿下的恩宠，不愿答应。可小人的娘偏巧在您府上干活，您便拿她来威胁小人。小人无奈之下，只好答应您的胁迫。陛下，求您为草民做主啊！草民只有在您面前才敢说出实情，只求您救出小人的娘，求求您了。自从他说到自己的娘开始，叶宁远的脸色就变了，因为他确实干了这种事儿。景帝一直注意着叶宁远的表情，自然看出他的犹豫，心下顿时一沉。叶宁远，老臣冤枉。叶宁远这才回过神来，惶恐地跪下。老臣绝对没有做过这种事，求皇上明鉴啊！丞相大人，冤不冤枉的，只要皇上派人去你府中找出胡田的母亲，不就清楚了？陛下，本宫认为八王妃的法子可行，您意下如何？叶相也没意见吧？叶宁远哪还敢说有意见，只好青着脸点头。老臣自然没意见，还请皇上立刻派人搜查，也好证明老臣的清白。时间流逝，大概1炷香的功夫之后，林善就带着那小厮回来了。而此刻他们身旁还多了一个妇人。民妇吴婆子乃胡田的母亲，参见皇上。你来干什么？我为什么不能来？丞相大人好狠的心，民妇与儿子失散多年，好不容易相认，可您非但不肯放民妇离开，还用民妇的性命来要挟他，让他偷到南诏太子的宝贝，您这是要害死他呀！这胡说什么？吴婆子，你说丞相威胁你儿子偷窃南诏太子的宝贝，你可有证据？皇上，这种事，您觉得丞相大人会留下证据吗？所以你这分明就是栽赃，没有证据就想指控本相，那本相是不是也能说你被他们收买了，故意往本相身上泼脏水？叶宁远，你这个老匹夫，难道是我把自己关在丞相府的柴房，还是我去联络了南诏的细作，让他们给我传信儿的？
细作2个字落下，景帝的眼神就变了。虽说每个国家都会在其他国家安插细作，但摆到明面上讨论却并不合适，尤其是当着南诏太子的面。巫婆子，你放心，若你说的都是实话，哪怕没有证据，皇上也会为你主持公道的。是胡田，他惊恐地看着姬雪岩，因为姬雪岩忽然吐出一口血来，脸色变得煞白。小人该死，是小人对不起您，您别吓唬小人啊！陛下，您快救救我们太子吧！父皇，若是再不出手救治，太子很可能就要暴毙身亡了。皇上，小女的命也是命，现在铃兰是唯一的救命，难道为了救太子就要小女去死吗？如果真要论起来，叶青山的命当然比不上南诏太子。一旦太子死在西凉，那就是2国纷争，但这话肯定不能直说，否则会伤了他和叶宁远的君臣情，也寒了其他大臣的心。皇上，南诏使臣听说太子遇刺的事已经闹到了宫门口。丞相大人，其实你不必担心，太子的毒只有铃兰能解，但叶小姐的病却未必啊。等我忙完这里，立刻就去给她看诊，一定会治好她的。这句话算是彻底解了景帝的后顾之忧。沈青衣，马上为太子解毒。是。皇上，住口！若巫婆子说的是真话，你万死难辞其咎，最好别让朕查出你与此事有关。确实，刺杀和下毒都是假的，是他和姬雪岩特意安排的一场戏。对皇上而言，南诏太子的命可比叶青山宝贵多了。但是当然，皇上也不可能做得太明显呢。毕竟叶宁远身居高位，皇上若是直接弃他不顾，未免让大臣们寒心。说到底，整个计划最重要的不是证据，而是帝王心。麻烦2位太医为我捣碎这铃兰。是。其实他不需要太医辅助，只不过现场需要2个证人，证明他确实把铃兰用掉罢了。同时刻，姬雪岩缓缓睁开了眼，四目相对，他的眼神是难得的认真，用嘴型说了2个字儿：多谢。沈清一摇了摇头，示意他不必客气。如果不是叶家姐妹先栽赃到了他的头上，他也未必会帮姬雪岩。1个时辰后，沈清一终于走出屋子。太子如何了？父皇放心，已经没有大碍。去替叶丞相的女儿看看吧。是。去替叶丞相的女儿看看吧。是。脉象虚浮，气息微弱，确实是濒死的症状。但他记得施粥宴当天，叶青山为了在萧梦恒面前陷害他，强行抓住他的手，那力道大得惊人，绝对不亚于习武之人。所以此刻的症状很可能是伪装。他曾听过一种施针术可以压制全身的经脉，甚至看不出某个人到底有没有练过武功，有没有严重的病症。如果叶青山就是这种情况呢？怎么样？抱歉啊，八王爷，是我才疏学浅，无能为力。沈清一，你耍我们？验走了铃兰，就想置我姐姐的生死于不顾？放肆！当着父皇和叶丞相的面，叶二小姐直呼本王妃的名字，还诬陷本王妃有此歹心，该当何罪？你，八王妃，不怪小女有胡思乱想，实在是您欺人太甚。刚才明明保证会治好小女，现在铃兰到手就说自己不行了。不只是他，其他所有人都是这么想的。毕竟谁都知道叶青山和沈清一关系不好，所以现在袖手旁观的可能性极大。沈清一不得胡来！父皇，连您也不相信晨曦吗？晨曦虽然救过几次人，但那也只是运气好罢了。如今叶小姐只剩2个时辰的生命，就算是华佗在世，也不可能治好她呀，何况是晨曦呢？既然八王妃无能为力，老臣就不浪费时间了。皇上，请恕老臣无礼，老臣先行告退。爹，您就这么算了吗？你懂什么？再不走，你姐姐就别想活过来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华佗在世，也不可能再治好的。沈清一那个臭丫头，或许已经看出青山的病有蹊跷，所以故意说出这种话，断言青山不可能好起来。父皇，您输了。你早就知道叶青山是装的。晨曦该死，并非故意隐瞒父皇，只是想让父皇看到实情。叶家父女走后，他主动找到景帝，坦白了故意不救叶青山的事儿。
因为只要叶青山醒来，景帝不可能想不到这一点。然后景帝和他打了个赌，赌叶青山到底会不会真的死去。而就在刚才，宫外探子来报，叶青山已经脱离危险，虽还昏迷不醒，但性命无碍。你又怎知不是恰好有神医出现，救了他的命？父皇相信这种巧合吗？叶青山的病根本没有这么严重，很明显，只是叶丞相利用他抢夺铃兰罢了。臣妾不信父皇看不出来。景帝当然看出来了，叶宁远心怀不轨，难道他沈清一就清清白白吗？叶青山的病不是巧合，那南诏太子遇刺就是巧合吗？父皇，刚才臣妾想了很多办法来证明自己的清白，但最终臣妾也不知道该怎么做才能让您相信我和这件事没有关系。有时候急着辩解反而更显心虚。进来。父皇，儿臣请求与沈清一和离。胡闹！好端端的和什么离？儿臣无法接受这样恶毒的女人。今天一整天，儿臣都和她在一起，目睹了整件事的全部经过。在叶芷溪道歉之后，一直劝她交出铃兰，救青山一命。当时姬雪岩还未遇刺中毒，可即便是这样，她也不愿交出铃兰。回到八王府，儿臣软硬兼施地哄着她，威胁她。可直到入宫的那一刻，她也依旧没有松口，甚至在入宫之后变本加厉地帮着姬雪岩。您说这样一个只知道帮着外人的王妃，儿臣要她何用？最重要的是，儿臣怀疑她是故意不救青山，现在青山就要死了，儿臣再也不想看到这个蛇蝎心肠的毒妇。看老八这怒火中烧的样子，应该还不知道叶青山已经脱离危险了。而且如果老八一直和沈清一在一起，那沈清一应该没时间和姬雪岩设局。此事你媳妇儿已经与朕说过，她确实是故意不救人，但并非是因为她恶毒，而是那叶青山自己就没存什么好心思。你刚回来，可能还不知道叶青山现在已经脱离危险了。什么？他没有死，你应该明白各种曲折了吧？老八，你是个聪明人，切莫掩耳盗铃，和离之事不必再谈，朕不会同意的。你们早些回去休息吧。儿臣告退。臣妾也告退了。一出门，男人脸上就恢复了平静，似乎刚才的愤怒、震惊、黯然全都不存在。为什么帮我？为什么？或许是因为在门外听到青山没死的消息，想明白了整件事的前因后果。需要理由吗？可我总觉得八王爷不像是这么明辨是非的人啊。萧梦恒脸一黑，但他自己也知道他确实不是什么好人。如果换了往日，谁得罪叶青山，他绝对会不问青红皂白的偏袒。可现在他竟然开始追求真相了。八王妃还没出宫，走之前总要告诉你一声，什么时候把铃兰给你。难道我还信不过你的为人吗？可别，我们又不是什么互相信任的合作伙伴，只是叶青山刚好惹了我才帮你一把而已。这女人明摆着就是想跟他撇清关系。那八王妃准备何时将铃兰给我呢？等你回南诏的时候。放心，我不会霸占她，只是万一有人发现铃兰还在，我就是欺君之罪了。所以这段时间我会把她放在一个绝对安全的地方。那就再麻烦八王妃几天，除夕过后本宫就会离开西凉。那我先走了，你好好休息吧。再有3天就是除夕了，各宫各殿早已准备起来。然而有一位特殊的，就是淑妃。听说那小贱人又出风头了。是，不过您不必生气，她帮了南诏太子也未必是好事。怎么说？每年除夕来西凉拜年的可不止南诏一家，还有北狄。而北狄与南诏素来不和，每年都会上演一场明争暗斗的大戏。若是北狄那边知道西凉八王妃站在南诏那边，又会如何呢？好，你立刻传信北狄，将此事告知他们。3日后，除夕终于来临。沈清一一大早就被琥珀拉起来，打扮得十分隆重。一会儿入了宫，本王要去拜见父皇，你在御花园随便逛逛，离那些女眷远点，不准惹事。好。萧梦恒难得见他这么乖顺，脸色也好了点儿。走在路上，猝不及防的被人撞了一下。对不起，姑娘，你没事吧？但对方道完歉就直接走了。沈清一便自己在御花园转了转，时辰快到的时候就去了正和殿。沈清一细细一看，
他在御花园遇到的那个，竟然就站在北狄使臣的最前端，所以他就是北狄太子拓跋浩吗？皇上驾到！参见皇上。诸位使节不必多礼，快请入座。今夜除夕，我们君臣共欢即可。多谢皇上。1年不见，陛下风姿更胜去年，当真是令我等羡慕。朕老了，太子才是风华正茂，该说羡慕的是朕才对。陛下正值壮年，何来的老啊？南诏这边也不甘示弱，有季雪岩带头，说起了漂亮的场面话。沈清一听得有些无趣，忽然就听那北狄太子道：陛下，听闻西凉的人杰地灵，这里的人都十分聪明，所以本宫特地带着我北狄的一个巨大未解之谜，想与西凉的诸位请教。若是贵国能为本宫解惑，我北狄愿意奉上黄金万两、牛羊千匹作为报答。未解之谜，北狄太子这是要考他们？不知陛下意下如何？报答就不必了，正好今日南诏使节也都在这里，太子不妨直言有什么解不开的问题，想必集各国之力，定能有个结果。不愧是一国之君，说话也是滴水不漏。陛下所言极是，那本宫就拭目以待了。不过在那之前，本宫还有件事情想与陛下商议。沈清一诡异地看了他一眼，这人是什么奇葩脑回路啊？既然专门提出了疑问，为什么不趁热打铁继续问下去，而是突然转变了话题？陛下，本宫希望能与南诏和亲。北狄此番入京，并未带公主、君主之类的，所以他们提和亲，必然是要带走一位公主的。这么大的事，朕怎么一点也不知道？抱歉，陛下，此番入京见识了西凉的才子佳人，本宫有些心动，才萌生了这个念头。若是唐突了贵国，还望陛下多担待。如今拓跋浩这和亲的要求，很明显是想拉拢西凉。如果景帝答应了，要么就与南诏也来一次和亲，要么就等于站队北狄了，所以他不可能答应。朕会好好考虑的。谢陛下隆恩。他似乎心情很好，但是下一秒脸色却猝不及防地变了。他忽然眼球凸起，额头上青筋暴动，这一看就是承受着巨大的痛苦。北狄二皇子先反应过来，皇兄你醒醒啊，你别杀臣弟啊！景帝眉心紧蹙，猛地看向沈清一。沈清一，你快替太子看看。是，可是甫一探脉，他的表情就变了，急忙要去探拓跋浩的鼻息，然而根本没有呼吸。怎么了？怎么回事？你们为什么不说话？皇兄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太子殿下好端端的，怎么就没有呼吸了？中毒，一定是中毒。刚才太子看起来十分的痛苦，不像是普通的疾病啊。可我们都没事，太子怎么会中毒啊？莫非是酒？此举分明是怀疑西凉的酒有问题。我皇兄死在你们西凉，事情长明之前，你们任何人都脱不了干系。说罢，他从袖中拿出个小葫芦，打开瓶塞儿，里面缓缓爬出了一条白色小虫。他把小虫放入酒杯，过了许久，虫身却仍是呈白色。父皇，这是验毒虫，虫子进入菜肴，如果虫身变成紫色，便有毒；如果依旧是白色，便无毒。既然酒水无毒，我大哥怎么会中毒身亡？到底是谁干的？二皇子，太子赴宴前一直与我等在一起，不可能被人下毒。直到赴宴途中，太子说想一个人逛逛御花园，才独自行动。微臣合理怀疑，太子就是在这段时间被人下毒的。可这皇兄在这期间见过什么人？太子刚才与微臣说过，他只见过2个人。说到这里，他忽然恶狠狠地抬头盯着姬雪岩，其中一个就是南诏太子姬雪岩。北狄与南诏的关系素来不好，每年来西凉拜年的时候，虽然表面上不会闹得太难看，但暗地里却是明争暗斗不断。所以难道害死北狄太子的就是南诏太子？既然贵国太子见过的是2个人，为何使者只报本宫1个人的名字？还有一个是谁？那名使臣这才抬手，不太情愿地指着某个方向。众人巡视看去，顿时更震惊了，因为他指的不是别人，正是西凉的8王妃沈清一呀。我与太子只是偶然相遇，太子无意间撞到了我，道完歉就走了，没有其他任何交集。你们还有肢体接触？一旦接触，那下毒的可能性就极大。
我说了，是你们太子撞的我，而且我当时根本不认识他，怎么可能对他心存歹意呢？那谁知道，说不定你早在暗地里窥视过我们太子，又故意挡在他面前让他撞你，就是为了让你的行为看起来顺理成章呢。放肆！她是西凉的八王妃，北狄没有任何证据，只因她在御花园偶遇过你们太子，就冤枉她毒害太子，是觉得西凉没人了吗？这男人帮他说话，他还真有些不习惯。老八说的没错。景帝从刚才开始就一直没有开口，因为他一时也不能判定事实到底如何。但此刻北狄使臣的话也实在太过分了。贵国太子出事，朕也深感痛心，但朕的儿媳与太子无冤无仇，理应不会做出这种事。来往使者，莫要冤枉了好人呐！哼，所以陛下的意思是，凶手是南诏太子？朕何时这么说过？我皇兄出事之前一共就见过他们2个人，陛下既然觉得自己的儿媳清白，那不是南诏太子还能是谁？更何况八王妃与我皇兄也未必是无冤无仇，本皇子可听说了，他与南诏太子关系匪浅，若要在此次除夕宴中帮着南诏毒害我们北狄，也不是毫无可能的。所以本皇子合理怀疑，这件事根本就是他们2人合谋，还请陛下给我们一个交代。请西凉给我们一个交代，惩治八王妃，惩治南诏太子。南诏使臣见状也怒了，我们太子绝对没有做过这种事。一时间正和殿中剑拔弩张，彻底形成对立之势。景帝的眉头都拧成了一个结，因为北狄说的不无道理，八王妃与南诏太子关系匪浅，万一他真的帮了南诏，参与了此事呢？沈清一脸色一寸寸地沉了下去。照现在这情形，若是找不到凶手，他极有可能变成替罪羊。毕竟南诏重伤，而北狄人强马壮，这两边打起来肯定是北狄赢，只不过碍于西凉一直保持中立，北狄才没动手。但现在这种情况，西凉不可能再中立，必然要做出选择，而北狄无疑是那个更好的选择。景帝不可能为了他就改变立场，所以要想自救，他只有2个选择，要么把所有责任都推到姬雪岩身上，要么就找出真凶。前者当然更容易，而且北狄和西凉一定都更希望看到这种结果，但是为了撇清自己就冤枉他人的事儿，他做不出来，所以他只能选后者。沈清一闭了闭眼，深吸了一口气。诸位北狄使节，我理解你们的怨气，但你们刚才说的话似乎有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贵国太子的中毒时间，若太子中的是见血封喉的毒药，那确实能判定他的中毒时间。可我探脉时发现，他中的是曼陀散，这种毒根据药量不同，发作的时间也不同。也就是说，太子未必是在独自赴宴的途中被人下了毒，也可能早就中毒了呢。你什么意思？太子中毒前一直与我等在一起，怎么可能中毒？与你们在一起，为何就不能中毒？你是说我们北狄自己害了太子？我只是提出一种可能性，并没有说是谁毒害了太子。这也是为了防止诸位使节把注意力全都放在无关紧要的人身上，从而忽略了真正的凶手。一派胡言！你们害了我皇兄，现在还想把责任推到北狄身上来？是不是胡言乱语？总要查了才知道啊！我如今都已经知道凶手是谁了，二皇子何不给我一点时间，把人揪出来呢？凶手？他为何突然就知道凶手是谁了？景帝猛地看了他一眼，向孟侯目露错愕，其他人的眼神也都惊疑不定。是谁？父皇，臣媳有一个请求，给臣媳1个时辰的时间，布置现场，让凶手自己先行。但在那之前，所有人必须离开郑和殿，且北狄、南诏、西凉3个国家的人不能互相攀谈交流。不行，互相不攀谈可以，但你们害了我皇兄，现在还想带走他的尸体，谁知道八王妃会不会在此期间对他做什么，又会不会毁灭证据？若是二皇子不相信我，大可留下你身边最信得过的使者监视我，保证我不会对贵国太子的尸体做什么。而且我可以保证，若我1个时辰之后找到的真相和真凶无法令各位信服，那你们大可将我当成凶手，随意处置。此话一出，再次震惊了众人。他们方才还觉得他在拖延时间，可现在他竟然如此信誓旦旦，不惜拿自己当赌注。
难不成真的有线索了？这可是八王妃自己说的，那就由老臣留下来监督吧。这是北狄使臣中除了太子和二皇子之外地位最高的大司马。既然八王妃如此相信，那北狄就给你这个机会。若是1个时辰后没有结果，就别怪北狄逼你们兑现诺言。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那此事就这么定了，众爱卿和诸位使节都随朕出去等着吧。临走之前，姬雪岩神色复杂地看了他一眼。若是他选择把责任全部推到他身上，西凉皇帝绝对不会拦着。可他却没选这条最简单的路，反而把他自己也置于险境。帮我个忙。姬雪岩神色诡异地变化了一下，但还是点点头，迅速地往外走了出去。萧莫恒看着这一幕，这个女人跟姬雪岩关系就这么好吗？为了她竟然不惜立下军令状，若是他一会儿的说辞无法令北狄信服，难不成还真打算被姬雪岩一道去死吗？八王爷，你能不能也帮我一个忙？不帮。我们可是夫妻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若我成了杀害北狄太子的凶手，你以为自己的日子会好过吗？说吧，要本王做什么？沈清一松了口气，在他耳边说了一句话：父皇，儿臣斗胆想问，若是最后北狄不满八弟妹给出了说法，您打算怎么解决今夜之事？其实儿臣有一个想法。哦，北狄太子出事前提出了和亲的要求，如今太子死在西凉，是西凉理亏，自然是要做出一些补偿，不如就把南诏太子推出去，不管姬雪岩是不是凶手，只要我们说他是，他就必须是。然后西凉再同意和亲补偿，想必北狄便不会再计较此事。景帝没说话，但紧蹙的眉头却松了几分，很明显他认可了这个说法。小九，过来。八哥，去替本王办件事。萧慕恒可以说是萧云烟最喜欢的哥哥。八哥，这……快去。萧云烟咬了咬唇，只好点头，转身匆匆地跑出了西凉的范围。小九！景帝和西凉众人不约而同地惊呼，因为他跑的方向正是北狄使臣那边啊。八王妃刚刚明明说过，各国之间不能互相交流的，他这是要干什么？差不多了，请大伙都进来吧。 1个时辰已经到了，不知八王妃给北狄的交代可有准备好？自然。哦，是谁？就是她，在驿馆伺候太子的宫女柔儿，是她奉了南诏太子姬雪岩的命令，把毒下在了拓跋太子的衣物上，为的就是制造拓跋太子死于西凉之手的假象，借此挑拨北狄与西凉的关系，好让西凉站在南诏那边。你胡说什么啊？ 这回轮到南诏使臣不淡定了，他们原本以为八王妃是站在他们这边的，可他现在竟突然倒戈。柔儿，你自己说，是不是你干的？柔儿惶恐地跪下：“八王妃饶命啊！奴婢也不想这样的，可是南诏太子拿奴婢的家人威胁，奴婢实在是没有办法了。”诸位南诏使节，看到了吧？这可不是我胡说的，现在有丫鬟的证词在此。 还有你们太子给他的毒药作为证据，容不得你们狡辩。八王妃竟然想用一个丫鬟的口供就冤枉我们太子，谁知道是不是你指使他这么说的？别说南诏了，就连北狄和西凉也觉得他这说法太过草率。但北狄这边刚要有人开口，却被拓跋深制止了。至于西凉，则是因为沈千一的说法刚好符合他们心中所想。萧传君拧了下眉，没想到这沈清一如此狡猾冷血，为了自己把姬雪岩卖了，本来还想借着他们的关系把他一起算计进去。冤枉！谁都知道我与南诏太子的关系颇好，怎么可能因为一己之私就冤枉他呢？我只是不愿再包庇他而已。来人，把南诏太子和南诏使节全部扣押起来。沈清一，你这样冤枉我们太子，你不得好死！ 亏他在定远侯府还帮过你，你怎么能这么良心狗肺呢？为了洗清自己的嫌疑，你竟然做出这种事！二皇子，不知道我这交代，北狄还满意吗？本来就是姬雪岩的嫌疑最大，如今多亏八王妃找出新的人证，本皇子十分感谢，也为刚才对八王妃的误解说声抱歉。二皇子不必客气，若是当真感激，那我接下来说的话，你别轻易动怒就好。诸位。 刚才我说的全部都是假话，真正的凶手不是南诏太子，
而是北狄二皇子拓跋深。此话一出，人群骤然倒吸一口冷气。你胡说什么？我若是胡说，二皇子刚才怎么不指证我啊？柔儿明明就是皇宫里的侍女，从未去驿馆伺候过拓跋太子，难道二皇子不清楚这一点吗？你明明很清楚，因为你时刻与拓跋太子在一起，不可能没见过伺候的侍女，可你却就是不揭穿。因为刚才我们的九公主去找了你，跟你说放过她的八嫂，西凉会把一切推到南诏太子的头上，然后与北狄和亲，而北狄呢，只需要接受他八嫂说的一切就好了，没错吧？他让萧慕恒帮的忙，就是寻找合适的时机，让萧云烟去找北狄太子，说出这样一番话。从刚才开始，他假意往姬雪岩身上泼脏水，就是为了引拓跋深入套。本皇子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不知道？嫣儿，萧云烟立刻站出来。没错，八嫂，刚才你说过，我们离开镇河殿之后，北狄、南诏、西凉互相不能交流。可我去找北狄二皇子说话，二皇子却根本没有拒绝，甚至在我提议和亲以及冤枉南诏太子的时候，他也全都答应了。可九公主才14岁呀，这些北狄人还真是一言难尽。一时间，众人看向拓跋深的眼神都有些嫌弃。二皇子一定想与西凉和亲吧，所以哪怕我随便找了个丫鬟，捏造了一套站不住脚的说辞，你也故作不知。因为在你的脑子里，只想和亲排挤南诏，至于是谁杀了拓跋太子，你根本不关心。那又如何？就算本皇子真的想和西凉联姻，你又凭什么说是我害死了皇兄？没错，沈清一的圈套只能说明他为了和亲，连拓跋太子的仇也不顾，却不能说明他杀人。所以众人都以为他会拿出新的证据，继续证明他是凶手。孰料他话锋一转，确实是我用词不当了，并非害死，只是做局罢了。拓跋太子的毒也不需要你来下，因为毒就是他自己亲手下的。北狄太子给自己下毒，这怎么可能？霸王妃莫不是疯了？拓跋深眼底骤然闪过一丝慌乱。越说越离谱。我皇兄贵为一国太子，难不成会傻得牺牲自己，让我来娶西凉公主？我刚才说了，你们只是做局罢了，他根本没死，又何来的牺牲？此话一出，四周又是一片哗然。北狄大司马又惊又怒。霸王妃，我们给你机会可不是让你胡言乱语的。我们太子脉搏全无，尸骨未寒，你怎么敢说他没有死？这老头看着很凶，但应该不是坏人，只是忠心护主罢了。很简单，假死药。从脉象上看，拓跋太子确实是中毒没错，但其实若在服毒之前先服下假死药，那么毒药根本不会入侵他的心脉，他也根本不会死。大司马难以置信地瞪着眼睛，一时都不知道说什么。今晚的宴席上，拓跋太子提出和亲时，诸位使节也不知道此事，没错吧？太子殿下都说了，他是临时起意，我等当然不可能知道。可是我听说北狄太子苏来是个循规蹈矩的人，和亲这么大的事儿，他没有经过他父皇的允许，擅作主张也就罢了，为什么甚至不与你们通个气呢？就算是真的看上了西凉哪位公主，也可以告知这些老臣商议一番，否则回北狄后很容易被参上一本，说太子刚愎自用。沈清一看着他的反应，知道他听懂了。更何况拓跋太子明知西凉的立场是保持中立，不可能答应他的和亲，为什么还要提出这样的要求？当然是因为他还有别的计划。这只是你的猜测。你说我皇兄没有死，你说他只是服了假死药，那你倒是救活他呀！好啊。二弟。话音落下，人群中立刻出现了一阵倒吸凉气的声音，因为这个人不是别人，正是本该死去的拓跋浩。太子殿下，不可能，我皇兄已经死了。你是谁？为什么假冒我皇兄？二弟，我们的谜题是不是被解开了？谜题？拓跋深听到这两个字儿，瞳孔一阵紧缩。其实所谓的谜题根本就不存在，如果假死之事没被拆穿，他们就趁机与西凉和亲，离间西凉和南诏的关系。而若是假死之事被拆穿，那就推到北狄带来的巨大谜题上，西凉也不能拿他们怎么样。
可以说这个计划堪称完美。可假死药的期限是3天，为什么才这么一会儿皇兄就醒来了呢？陛下，西凉果然是人杰地灵的好地方，人人聪慧。这么大的难题，八王妃竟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就解开了，实在令人敬佩。什么难题？他在说什么啊？难道北狄太子假死只是为了让我们解那道所谓的谜题？这岂不是今晚的所有事都只是一场骗局？亏我们担惊受怕这么久，原来北狄根本就是在戏耍我们，实在是太荒谬了。陛下，本宫并非故意隐瞒，只是想让谜面看起来更加逼真。是吗？如果只是为了让西凉解谜，那拓跋太子当时提出这个谜题以后，为什么不直接装作中毒假死，而是先扯开话题说到和亲一事上去？这就是疑点2。当时北狄的未解之谜只说了一半就没下文了，他当时就觉得奇怪。八王妃这是何意？我们虚心求情，只是想看西凉到底能不能帮我们解谜吧。你这么说，难不成是想挑拨两国关系吗？是我挑拨，还是你们居心叵测啊？很明显，和亲才是你们真正的目的。至于这所谓的谜题嘛，只是你们用来遮掩的说辞罢了。若拓跋太子假死一事没有被揭露，西凉必定同意和亲，那北狄绝不可能将未解之谜坦诚相告。至于往后只要使节团一走，西凉的公主嫁过去，南诏太子也被陷害成了凶手，那西凉和北狄早已彻底绑在一起。到时即便西凉知道真相，又能如何呢？只不过今夜拓跋太子假死的事被我揭穿了，所以你们才把一切推到未解之谜的头上，说这并非你们故意为之，不是吗？原来今夜之事从头到尾都是北狄设计的一个局，为的就是和南诏争夺西凉的战队呀。拓跋深和拓跋浩对视一眼，脸色都极其难看。北狄如此狼子野心，实在太让朕失望了。父皇，其实你也不必动怒。到此刻，难不成北狄的阴谋还没结束？还有什么事？此事其实与我们西凉没什么关系，是北狄的内政问题。您觉得在这场阴谋中，为何假死的是北狄太子，而不是二皇子呢？因为太子之事更能引起轩然大波。没错，二皇子大概就是想用这种方式来骗拓跋太子的。可是如此一来，我们西凉的公主和亲就只能嫁给二皇子了。最后几个字儿，他说得很轻很慢，却在众人心里掀起轩然大波。没错，拓跋太子如此费尽心思，到头来却是为了他人做嫁衣呀。拓跋浩瞪大眼睛，猛地看向拓跋深。甚至未解之谜一事，其他北狄使节并不知晓。也就是说，拓跋太子最终能不能醒来，只能靠二皇子的良心了。拓跋太子，你可别辛苦一场，可别到头来什么都没得到，还赔上自己的性命啊！拓跋深，这一切都是你的提议，这该死的卑鄙小人，竟然连本宫也算计进去了。皇兄，我没有，这女人分明是在挑拨我们的关系，你不能上她的当啊！你以为本宫会相信你的鬼话吗？拓跋浩直接拔了一旁侍卫的佩剑，狠狠地朝着拓跋深砍去。拓跋浩，你够了！你叫本宫什么？你的狼子野心终于暴露了，是不是？暴露又如何？你真以为自己是高高在上的太子吗？父皇早就有改立太子的心，这次回去，你的太子之位就保不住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说父皇根本没把你当回事儿。此次西凉之行，他就是打算牺牲你扶我上位的。就算你回了北狄，告到父皇那里，也没有任何用处。是吗？若是如此，你又何必费尽心思与太子搞好关系，又劝他接受你这未解之谜的计划呢？即便你父皇更宠爱你，可他也不是昏君，这一国储君的位置，又岂是这么容易撼动的？确实，父皇没有给过他这样的承诺，只说自己偏心于他。但皇后的势力太过强大，而他母妃家族势弱，所以必须让他自己去谋夺储君之位。他这才想出了借刀杀人之计。沈清一，二皇子不必这么生气，因为你接下来听到的事儿只会让你更生气。还有什么事儿能比屡次戳穿二皇子的阴谋更让他生气的？二皇子为何连自己的皇兄也分辨不清了？所有人惊疑不定的转头，猛地朝拓跋浩看了过去，却见对方勾了一下唇，把手伸到耳后，缓缓撕下了一张面皮。刹
那间，全场鸦雀无声。时间仓促，找不到实质性的证据，只好麻烦二皇子主动坦白一切了。短时间内找不到证据，所以他只能另辟蹊径，找了姬雪岩帮忙。人皮面具他只见2个人用过，一个是淑妃，绝对不会帮他，另一个就是姬雪岩。他假扮顾太医这么久，肯定有门道。果然他没有让他失望，竟让另一个人完完全全变成了拓跋浩的样子。但光是这样，拓跋深也不会全信，除非拿出一个只有他们兄弟俩知道的秘密，比如那所谓的北狄之谜。你拓跋深目眦欲裂，死死盯着他。整个殿内气氛寂静的可怕，直到北狄大司马痛心疾首地喝了一声：二皇子，您怎么能如此糊涂？陛下，我国太子与二皇子的行为实在是大错特错。等归国之后，我皇一定会给西凉一个交代，还望陛下宽宏大量，不要迁怒整个北狄。这大司马也是个聪明人，知道这种时候保不住太子和二皇子，只能保住北狄了。使者放心，朕都明白。多谢陛下体恤，我等今日就启程回朝。南诏使臣看着他们的背影，心情甚好，对沈清一也是十分感激。多谢陛下，多谢八王妃。太子不必客气，今日朕也没做什么，还是多亏了老八媳妇。是啊，八王妃今日的诱敌之计确实是十分了得。若是让北狄的狼子野心得逞，真是要苦了我们西凉的公主了。老臣斗胆为八王妃请赏。沈清一，你说说想要什么赏赐啊？回父皇，这都是臣妾该做的，不敢讨赏。罢了，等你有什么想要的东西时，再来问朕兑现吧。父皇，儿臣该死。哦，怎么该死了？景帝威严地看着他，竟是没有反驳，也没有让他起来。萧纯君心下沉了几分，儿臣不该在没有搞清楚事情的原委之前，就随便信任了北狄，还给父皇提出那种建议，请父皇责罚。其实他和北狄并无勾结，至于刚才帮着北狄说话，只是想在父皇面前表现一番而已。可没想到北狄这么不靠谱，完全被沈清一拆穿，还连累了他。你也是无心之失，朕相信你不是故意的，也不可能犯蠢与北狄勾结。多谢父皇信任。只不过你手头的事太多，导致了你这点形势都看不清。从明日起，就把刑部的管理权交给老八吧。此话一出，所有人脸色俱是大变，沈清一也震惊了。要知道，萧墨恒可是个瘸子，前些日子他虽然上朝，但也只是走个过程而已。可今日，竟是要掌握实权了。父皇，儿臣腿脚不便，怕是担不起此大任。父皇，儿臣知道错了，往后绝不会再犯这种错。朕意已决，你若当真知错，那往后就好好表现，让朕看到你的改变。至于老八，刚才所有人都偏向北狄的时候，只有你还保持清醒，所以朕相信你可以办好这份差事，不准再推辞了。是，儿臣遵旨。至此，朝堂的形势彻底变了。淑妃死死攥住手心，脸色发白，眼底却闪着怨毒的冷意。皇后与太子对视一眼，虽然他们的头号大敌是老三，但如今老八掌权，对他们也未必是好事儿。好了，今日就到这里吧。沈清一推着萧墨恒的轮椅，正想着应该先说谢谢还是恭喜，可刚走出没多远，就被一道身影拦住了去路。你不是已经走了吗？有几句话想单独与八王妃说。萧墨恒脸色一黑，八王爷，那你在这儿等我一下，有急事的话也可以先走。萧墨恒的脸色更黑了，姬雪岩看了他一眼，眼神意味深长，简直就是赤裸裸的挑衅。什么事啊？八王爷对你好像不一般呢。沈清一有些莫名其妙，为什么不一般？若是本宫没有看错的话，他还挺喜欢你的。你好歹在西凉装了这么久的太医，难道不知道他喜欢叶青山的事吗？每次他和沈清一说几句话，那个男人的脸色就黑得像块炭，甚至在叶青山面前也毫不掩饰。就这也能说是喜欢叶青山？相信本宫，还是男人更了解男人。沈清一觉得这人疯了。你来找我就是为了说这个？是专程来谢你的，所以铃兰就不必还给本宫了。我不全是帮你，
那些北狄人欺负到我的头上来，我当然不能忍气吞声。不管你的本意是什么，但我确确实实受到了这份恩惠，自然要回报。行了，本宫对这铃兰本就没什么兴趣。虽然父皇说这铃兰有起死回生之效，可他学过医，自然知晓这世上哪有什么起死回生的灵药啊。更何况南诏和北狄交恶多年，西凉一直态度不明，可今年过后，西凉定是不会再选择北狄了。你为南诏解决这么大个心头之患，父皇定然不会在意一株铃兰的得失。沈清一无语地看着他的背影，心情有些复杂。但不管怎么样，姬雪言这感谢确实是送到他心坎里了。戒指，我要交易。脑海中的医学实验室逐渐成型，封闭的橱窗后就是奥卡西瓶，用来给肖蓉蓉服用的癫痫药。医者仁心，空间升级。转瞬间，橱窗里就多出了很多先前没有的特效药，除了用铃兰换来的奥卡西瓶，竟还有治高血压的、高尿酸的、心脏病的。沈清一，姬雪言早就走了，你还在这干什么？难不成还在缅怀那个男人？没干什么，正准备去找你呢，你就来了。他跟你说什么了，让你这么难以忘怀？沈清一看着他黑漆漆的脸，忽然想起了姬雪言刚刚跟他说的话。他还挺喜欢你的。他说你喜欢我。你不用这表情吧，我都跟他说了不可能的，你放心吧。你为什么跟他说不可能？沈清一简直莫名其妙。我不解释，难道任由他误会啊？你是本王的王妃，就算他误会又怎么样？那我下回告诉他，你就是喜欢我，你满意了吧？就这么办。这男人怎么越来越莫名其妙啊？回府的马车里，沈清一和萧慕恒都没有说话。马车不知跑了多久，外面喧闹的人声逐渐消失，变得极其安静。萧慕恒忽然意识到不对，停车。可是已经太迟了，马车依旧在疾驰狂奔不息。然而车夫早已不知在何时消失，而马车也来到了郊外无人之处。四周寂静的连树叶都不动了，下一秒无数黑衣人涌了出来，这是刺杀。萧墨恒直接跃上马背，沈清一看着他疾驰而去的背影，脸色蓦的一变，他竟打算丢下他。他好歹为他挡过一剑，后来又解了他身上的毒，治好他的腿，可这男人逃命是看都不带看他一眼的。沈清一暗骂一句狗男人，但现在不是想这些的时候，因为一柄冷剑泛着寒光，正直直的朝他刺来。他瞳孔紧缩，脑海中闪过了无数个自救方法。可就在此时，一匹骏马飞驰而来。沈清一，上来！是萧慕恒，他明明都已经跑远了，为什么要去而复返？我们的马驮着2个人，跑不过他们。前面有条河，一会儿你自己跳下去。会水吗？会。他们的目标是本王，刚才杀你只是顺手，你若下了水，他们不会去河里追你。你尽力往对岸游。所以刚才他自己跑是觉得他们不会动他，见他们要杀他，才要回来救他吗？那你怎么办？他们杀不了你，不会罢手的。本王自有办法。他信他个鬼！要是有办法，他早就用了。一起跳！说完也不等他回答，直接拽着他跳下了河，两人双双落水。沈清一，我有办法帮你。哎，你不想救人了吗？你什么意思？你身上有青檀沉木的味道，这是一种十分罕见的药材，具有延缓死亡的功效。你一定是花了很大功夫才拿到它，救的也是必定是你心里极为重要的人，对吗？此人是这群黑衣杀手的领头人，武功比其他人高出不少。若是能得到他的帮助，他们的胜算也会高出很多。如果你知道我是谁的话，应该也听过我会医术的事儿，我可以尝试帮你。若是你真能救人，我可以放你一条活路。那他呢？他不行，他必须跟我一起活着。把王妃搞清楚，让你活着已经是我最大的让步。你也要搞清楚，我不是在求你，只有我跟他都活着，我才会帮你救人。这男人心里的女人又不是你，你明明可以活着，却非要陪他一起死吗？是，他若死了，我也不会独活。萧慕恒眸色一震，他没想到生死关头，沈清一会对他这么不离不弃。好一个情深意重的八王妃，走！别误会啊，刚才是为了谈判才这么说。他若真的杀了你，我也不可能去死。萧慕恒脸顿时黑了，他就知道不该对这个女人抱有期待。
皇宫淑妃寝宫。就在1个时辰前，他联络江湖第一杀手门派绝杀宫，让他们取萧墨恒性命。当真能成吗？母妃放心，此番领头的是绝杀宫第一高手明言。别说瘸了腿的老八，就算是从前，老八也只能和他打个平手。这个老八，从前本宫留他一命，他却还敢觊觎你的东西。这一次，就让他彻底消失吧。王爷，不好了！明言伤了绝杀宫其他人，把八王爷和八王妃救走了。等一下，干什么？八王爷的轮椅拉在马车上了，你背他进去。你说什么？明言气笑了，他绝杀宫第一杀手还好心放了他一马，这女人竟然还想让他做苦力。你不背，难道让我来吗？我一个弱女子，你还想不想让我快些进去救人了？萧墨恒看着他漆黑的脸色，觉得他都想杀了沈清一。他发现这女人就是有一种神奇的能力，能轻而易举地把人惹恼。不必了，你扶着本王。逞强也没你这么逞的吧？没有逞强。你能走路了？就在刚才看到他差点被人砍下那一剑的时候，他情急之下竟踩紧了马镫，加快马的奔跑速度。也正是那一刻，他发现自己可以控制自己的双腿了。你们能不能快点？明言看着那两人一步一挪的身影，就气不打一处来。该死的，他是杀手，威胁他们来救人的，而不是看他们谈情说爱的。你要我救的人呢？一声巨响之后，引擎的石壁竟缓缓打开了。一个俊秀美丽的女子安静地躺在一张黑色的床上。如果她没有看错的话，这床的材质是陨铁。古代人对陨石会有这么深的研究吗？会不会这里还存在另一个现代人啊？八王妃，你这样站着就能看出她得了什么病吗？啊，抱歉。沈清一探了一下她的脉搏，这女子患的是尿毒症，自身肾功能已经衰竭，无法排毒，需要定期做血液透析，也就是用现代化的机器代替肾脏排毒，或者干脆换肾治疗，只有这2种方法才能保命。她这样多久了？5年。是谁封了她的经脉，让她躺在这儿的？一个女人。那她现在消失了。那该死的女人明明说过可以治好宝儿的病，可是把人封在这里以后，她竟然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了。她四方打探，甚至加入了绝杀宫，也没探到那女人半点消息。她让我去找青檀沉木为宝儿续命，说她要造一个什么排毒机器才能救宝儿。排毒机器？哎，她有没有跟你说过那排毒机器是做什么用的？是不是血液透析？明言一听最后几个字儿，瞬间变了脸色。当初那个女人也是这么说的。你真的能救宝儿？她真的是这么跟你说的？沈清一也是大喜。本来看到这陨铁床，他还只是怀疑有个现代人存在，可是血液透析这个词儿绝对不是古代人能想出来的，所以把宝儿封在这里的一定也是一个穿越者。你认识他？明言忽然沉下脸，他本来还没发现，可现在仔细一看，这八王妃的眼睛竟和那女人有几分相似。不认识，我只是惊讶，这门技术竟然还没有从这世上消失。但我手边现在也没有这种排毒机器，若你愿意的话，先跟我回八王府等一阵，如何？你也想拖我的时间？不是拖延，我知道你被人骗过，但你不知道对方家住何处，才无从寻找。可你知道我是八王妃啊，而且我还主动请你去八王府等一阵，这样你还不信吗？以你的武功，要想在人堆里再次刺杀武功高强的八王爷是不容易的，可要想刺杀我一个不会武功的弱女子却很容易。所以我要是骗了你，你随时可以再杀我，对吗？现在除了相信他，明言也不知道还能怎么办了。要多久？我总不能无休止的等下去吧？4个月。这段时间他会努力升级医药空间，若是4个月内升级的空间还是无法给出这么高端的仪器，那他就提出交换，看看戒指还有什么需要的。我还有一个条件。八王妃，我今日本来是要取你们性命的，现在饶你们一命已经是交换条件了。可若我死了，谁来救你的宝儿呢？你想要我保护你们？不过分吧？知道了。明言，你可知道背叛绝杀宫什么下场？若是其他人来还好说，可眼前这人是绝杀宫的公主，武功丝毫不亚于他。快走！他立刻朝沈清一使了个眼色，明言只能拖住绝杀宫公主一人，其他的杀手全部朝他们追来。放箭！
萧梦恒还能用内力抵挡，但沈清一没他这么好的耳力，没有办法背对着身后，就分辨箭支从哪个方向射来，所以很快背上就中了一箭。沈清一，别管我，萧梦恒，你自己跑吧。闭嘴！男人低喝一声，然后竟拽着他往悬崖跳了下去。这里暂时安全，本王已经留下信号，云痕很快就会找到这里。沈清一昏昏沉沉间，本能的往那边靠了靠，可是忽然他感觉到有人在扒自己的衣服。啊！你脱我衣服！你的伤口泡了水，必须立刻处理。我自己来吧。伤口在背上，你自己怎么来？可是沈清一，你脱本王裤子的时候也没见你不好意思。原来他也是会害羞的。利剑的倒刺直接扯破了他后背的皮肉，掀起一阵剧烈的疼痛。沈清一眼泪都要掉下来了。萧梦恒脸色微变，按住他伤口的同时，竟也下意识地按住了他的后脑，把他整个身体带进了怀里。这男人干什么？为什么突然抱我呀？是我叫得太惨了吗？上次亲我还能说是为了偷铃兰，可现在难道是为了安慰我？可是拥抱这种行为，在某些时候的暧昧程度并不亚于亲吻。他还挺喜欢你的。我为什么会拥他入怀？是觉得他可怜吗？因为他不顾生死的保护我，所以愧疚。可他第一次为我挡箭的时候，我也没有丝毫心疼，甚至不给他找大夫。为什么这一次就不一样了？哪里不一样？他说你喜欢我。他忽然又想起他在宫里说的那句话：我当真也喜欢他吗？王爷，王妃，王爷和王妃这是干什么呢？山洞里逃亡路上衣衫不整，原来王爷好这个。滚！属下该死。完了，看到这种事，王爷一定不会放过我的。回府路上，两人一路尴尬无话，直到回到府中，两人要分开的时候，沈清一才叫住他：啊，等等，你刚才是不是当着杀手的面走路了？这件事萧传君很快就会知道，你自己想好对策。什么样的人会不计得失的帮你？咱是爱您的人，可他从未表现出来。他的嘴从来不饶人，看到他和青山一起，他从不表现出任何嫉妒，可是紧要关头又会毫不犹豫地为他舍命。自然是因为爱的深沉啊。王爷，王妃知道您喜欢叶小姐，所以不愿意让您为难，从来都是将自己的喜爱藏在心底，只有在紧要关头才会真情流露。爱的深沉，或许我不需要他这么深沉的，或许我应该告诉他，我和青山不是他想的那样的。三王府，混账！绝杀宫公主都出面了，难道还整不过一个瘸子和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女人吗？王爷恕罪，都怪那个明言，他不仅放走了萧墨恒，竟还突然倒戈帮萧墨恒，公主只能先对付他。至于萧墨恒，他在危难之际跳了悬崖，等人追下去的时候，他已经被八王府的侍卫救走了。他会跳崖，你们难道都不会跳吗？属下该死。他们也不知道那悬崖底下竟是水呀。不过属下有一个重大发现，萧墨恒他好像能走路了。走路？老八竟然能走路了。有时候危机也是转机，我正好趁这个机会让老八再无出头之日。八王府，王妃，到底是谁这么心狠手辣，把您伤成这样啊？三王爷，萧纯君。啊！王妃想报仇吗？只要王妃一声令下，属下就算拼了这条命，一定要为王妃讨回公道。别乱来，他也是趁我们没有防备才敢偷袭。你现在去刺杀他，不可能没有准备。是，那还有什么属下能做的吗？今夜你去三王府帮我找一个人。琥珀，你去请八王爷过来。三王府，红玉正在房里百无聊赖地坐着，忽然屋顶上的瓦片传来响动声，红玉一惊，放轻脚步走到门口。你是谁？来给你送解药的。可他手里除了解药还有一张纸条，这哪是来送解药的，分明就是来派任务的。沈清一那个贱人当初让他混进三王府的时候，就很明显是让他来当细作来的，他若不从，只有死路一条。香儿来了，姑娘。姑娘，你有什么吩咐吗？一会儿你去王妃那里帮我办件事。沈流月心神不定地坐在妆台前。王妃，您别等了，王爷今日怕是不会来了。再等等。三王爷已经好几日没来了，
他就不信他真的没那方面需求。可是奴婢刚才看见红玉那小贱蹄子去了王爷房。你说什么？王妃，当初你也是善心才收留那小贱蹄子，可如今他都骑到您头上来了，你一定要好好教训他呀。对了，王妃，香儿和红玉似乎在密谋什么事，好像说什么八王爷会走路了，红玉要将此事告知皇后，一定会赢得三王爷的心。什么？萧梦恒会走路绝对不是一朝一夕的事儿，可至今为止没有透露丝毫的风声，也就是说他这是为了折服隐瞒了皇上，严重点说就是欺君之罪。届时皇上定会处罚萧梦恒的欺瞒不报。不得不说红玉那小贱蹄子还真是聪明，到时候三王爷一高兴，指不定真的册封那小贱人为侧妃了。吕柳，准备一下，本王妃要入宫。八王府。伤怎么样了？我爱，刚才跟你说的事你想过没有？本王会进宫，在老三开口之前先提起今日的刺杀。但我猜萧纯君不会亲自将你会走路的事禀报父皇，否则很容易和你被刺杀的事扯上关系，所以我们必须找个机会让他洗不清干系。这女人说的也正是他想做的。你想如何？顺水推舟。御书房。臣媳拜见父皇。何事？回父皇，臣有一件关于八王爷的事想要禀报。老八？是，臣媳知道八弟2年前打仗时不慎坠崖，导致昏迷，父皇十分愧疚，所以对他格外照顾，让他坐轮椅上朝，也有这层原因吧。老三让你来的？啊，不，臣媳只是觉得八弟明知道父皇为他操碎了心，可他非但不体谅，反而隐瞒自己能走路的事，实在不是身为人子该做的。你说什么？回父皇，八弟的双腿明明早已痊愈，却6年的舐犊之情，争权夺利，臣妾实在看不下去，特来禀明父皇。林珊，宣老八觐见。等一下，父皇，您若是贸然询问，八弟一定不会承认，还是要找个方法试探他才行。参见父皇。老八，这段时间你可有什么事瞒着朕？不知父皇指的是何事？他本来还想给老八一个机会，可惜这逆子不珍惜，那他就只能按照刘月的法子。景帝立刻朝远处使了个眼色，立刻有冷箭射来。有刺客，护驾！但下一秒，其中一个黑人竟忽然转身，景帝瞳孔一缩，沈刘月的眼神也是一震。父皇！父皇！两人异口同声地喊了出来，朝着地方扑了过去。老八，你怎么样？他万万没想到他自己安排的刺客会让突然调转方向朝他刺来，更没想到老八会奋不顾身地朝他扑过来，就连沈清一也是。还不快把八王妃扶起来！是。你没受伤吧？朕没事，多亏了你和老八。儿臣险些保护不力，不敢邀功。若非今早回府时遭遇刺杀，我中了箭，八王爷好不容易恢复的双腿再次摔断，也不会让父皇受惊了。此话一出，在场的人全都变了脸色。你说什么？萧墨恒和沈清一竟然遇刺了，为什么我完全不知道？还有，沈清一竟然主动坦白了老八双腿能走路的事儿。沈刘月忽然心惊不已，他觉得自己好像做了什么错误的决定。回父皇，今早出宫的时候，我与王爷在回府路上遭人刺杀，王爷情急之下拉着我跳下悬崖，好在崖下是水，我们这才逃过一劫。那老八的腿又是怎么回事？父皇恕罪，其实这段时间臣媳一直在努力医治王爷的腿，只是王爷昏迷2年，太久没有走动，所以治起来有些麻烦。臣媳努力了这么久，也只是勉强让他恢复了知觉而已。王爷怕最后的结果不好，让父皇空欢喜一场，所以一直没有将此事禀报。直到今日遇刺，他见臣媳当时有生命危险，才忽然站起来救下了臣媳。只可惜他拉着臣媳走了没2步，就被刺客逼得跳崖，所以回来以后双腿又不能行走了。沈清一叙事清晰，逻辑缜密，而且背上的伤也做不得假，不像是在撒谎。最重要的是，说老八今日是第一次站起来，那知道老八能走路的，岂不是只有当时在场的刺客吗？沈刘月，你又是怎么知道老八会走路的？不只是这件事儿，还有刚才的刺客，明明应该佯装刺杀老八，却把剑指向了他，莫不是沈刘月为了让老八暴露，无所不用其极？父皇，不关臣媳的事儿啊，八弟能走路的事儿，
晨曦也是从其他人那里听来的。其他人是谁？红玉，是三王府的丫鬟红玉。来人，传三王爷，传红玉。儿臣参见父皇。奴婢参见皇上。今日老八遭遇刺杀，受了刺激能走路了，但此事理应只有刺客知道。可你的媳妇儿刚才却到朕面前来告发他，你说这是为何？刘月，你怎么会知道八弟能走路的事？沈流月心下大惊，刚才他也想过，这整件事儿不是巧合，可能是红玉故意陷害他。可现在看三王爷的脸色，难道那场刺杀根本就是他做的？想到这种可能性，他整个人都不好了。臣妾该死，臣妾不该因为嫉妒去偷听红玉说话，结果就听到八王爷会走路的事儿。臣妾把父皇蒙在鼓里，这才冲动入宫来禀报父皇。奴婢冤枉，这些日子奴婢一直在三王府深居简出，和外界没有任何联系，怎么可能知道八王爷走路的事儿？当然是因为你和八王府有勾结，从前你就是八王府的人，今日定是你故意将此事透露给我，好陷害我。王妃，你胡说什么？是啊，三嫂，你在胡说什么？红玉之所以离开八王府，是因为她叛主，对我造成巨大的伤害。后来逃出八王府，我甚至以为她死了，却不想竟是三王府收留她的。我还没说她当初害我是受了你的指使呢，你竟然还倒打一耙。什么叛主？谁知道他叛主是不是你们故意演的一场戏？当然不是。沈清一眼底闪过一丝笑意，回头看去，竟是皇后端庄的身影款款而来。臣妾参见皇上。皇后怎么来了？回皇上，臣妾是来为老八和他的媳妇说句公道话的。红玉是臣妾送去八王府的，本意也是想着老八公务繁忙，让红玉帮着打点，可没想到他竟生出了歪心思，在青衣进门的那天陷害青衣与下人苟合。青衣看在臣妾的面上没有处死他，可没想到他又逃回来找臣妾庇佑。臣妾得知他的所作所为之后，深感愧对青衣，便将他赶了出去，却不想他竟然又去了三王府。如此，皇上觉得他究竟是谁的人呢？老三，父皇，儿臣真不知道这其中有这么多事。那一日儿臣在街上看到红玉可怜，所以才会收留了她。大胆狗奴才，竟敢对八王妃做出这种事！来人，把她拉下去砍了！皇上饶命，奴婢知道错了，但奴婢做的事儿都是三王妃指使的，奴婢也是没有办法呀。父皇，晨曦没有，红玉说的是晨曦根本不知情，还有八王爷能走路的事儿，一定是他故意透露给晨曦的。就算他当真被判过八王府，也不能代表八王府不会再用他呀。故意透露？三嫂，你扪心自问，从我和八王爷入宫开始，有没有说过你半句不是？我们甚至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儿，又谈何故意啊？如果不是父皇突然宣召，我们现在还在府中养伤呢。没错，沈清一根本没来告状，又怎么会故意陷害沈流月呢？如果不是沈流月出现，今晚的一切甚至都不会发生。沈流月，你竟敢算计朕！沈流月气得都快哭了，他算是看明白，他绝对是掉在了沈清一的陷阱里，一切都设计得如此周密，就是为了堵死他的退路。父皇，求求您相信晨曦吧，晨曦真的没有做过。是啊，父皇，这其中一定有误会。父皇，求您主持公道。昨日您将三王爷的刑部给了八王爷，所以三王爷心中不满，伺机报复，这一点已经毫无疑问。而行刺过程中，那些杀手又发现八王爷能行走的事，便回去告诉了他们的主子。于是三嫂就特地入宫，到父皇面前来揭穿此事，挑拨父皇和八王爷的关系。如此不仁不义、兄弟阋墙的行为，晨曦心中实在不耻，怨愤难消，请父皇务必严惩。他最后归纳的那些词汇，简直每一个都踩到了景帝的雷点。沈流月，你简直太让朕失望了！父皇，住口！从今日起，沈流月给朕滚到水月庵去静思己过，无诏不得再回三王府。还有老三，你管教不力，任由王妃做出这种事，也给朕待在府中闭门思过半个月。水月庵，父皇这意思分明就是要他带发去修行去的，无诏不得再回三王府。照现在这情形，父皇怎么可能再召他呢？晨曦知道错了，求求你饶过晨曦这一次吧。
萧纯君脸色阴鸷的，仿佛要滴出墨来。虽然父皇对他的处罚不重，但他的王妃被发配尼姑庵，这是洗不掉的耻辱。沈清一的脸色也变了一下。其实他刚才控诉罪过的时候，每次都带上萧纯君，就是为了让景帝明白这件事儿不是沈流月一个人所为。只可惜景帝护子心切，不想让萧纯君沾上这种刺杀兄弟的事儿。沈清一，怪你这个贱人，是你故意陷害我的，我要杀了你！沈清一眼神一变，正要侧身躲避，萧梦恒将他护在怀里，一掌打在沈流月的身上。三嫂是嫌自己的罪还不够吗？再这么肆意妄为，只怕去的就不是水月庵，而是宗人府大牢了。到底是谁在肆意妄为？你们联合起来陷害我，若是父皇知道了，一定会让你们不得好死的。陷害？到底是谁想要害谁啊？是谁居心不良在先？如果不是三王爷刺杀，又怎么会让八王爷突然能走路？如果不是你自己居心不良，又怎么会落入我的圈套？我的好姐姐，归根结底，一切都是你们咎由自取，又有什么资格怪受害者不肯以死铺你们的路啊？青衣，我错了，你放过姐姐这一次好不好？别做梦了，下半辈子你就在水月庵好好忏悔吧。王爷，三王爷，你救救我吧，我们夫妻一场。贱人，谁让你入宫告状的？以为我愿意干这种事儿吗？要不是你把红玉留在府中，他怎么可能和沈清一里外合？要不是因为你日夜跟他厮混在一起，我堂堂三王妃又何必跟这贱人争风吃醋？现在这样的结局，都是你咎由自取，是你轻信那贱人才害人害己。萧纯君，这一切都要怪你瞎了眼。还轮不到你来教训本王，往后你就在水月庵老实的待着。王妃，八王妃，怎么了？奴婢为您办成了这么大的事儿，您是不是能把解药交给奴婢，放奴婢自由了？自由？黄月，你好像没有搞清楚状况。什么意思啊？就算我原谅你到皇上面前告状的事儿，可大婚之夜的事，我能原谅你吗？大婚之夜，红玉和沈流月联手害死了原主。如今原主已死，他占用了这具身体，就有责任替原主报仇，却没有资格替原主原谅这两个人。所以，你是不打算把解药给我吗？是又如何？沈清一，你就不怕我到皇后面前去揭穿你吗？若是你早2天这么做，或许我还会担心。可是现在，你已经错过了最佳时机。红玉啊，你放心，我这毒啊，死不了人的。只是每月3次，每次发作起来痛不欲生而已。你的余生就在这样的痛苦中好好忏悔吧。来人，把太子给本宫找来。是。这么晚了，母后找儿臣过来，是为了老三的事？不是为了老八和他那王妃。至少短时间内，老三不会再兴风作浪。可是老八不一样啊！今日沈清一请他去帮忙的时候，只说可以重创老三，他当然乐意至极。可没想到老八竟然会走路了，这让他怎么不担心呢？母后若是担心，儿臣立刻想个办法对付他们2人。不行，那丫头太聪明，你若是贸然出手，怕是会落得和老三一样的下场。那母后想怎么办？哼。燕宁远不是刚在他手上栽过一次吗？八王爷，你是不是有话要跟我说？你今日帮了本王大忙，所以你要感谢我？不管你有什么要求，本王都会答应。什么都可以吗？哎，那你把八王府的钱都给我，如何？钱？这么好的机会，这个女人只想要钱。萧梦恒气笑了。再给你一次机会。那一半归我，一半归你。这样总行了吧？他不但屡次救他，还帮他稳固了朝堂势力，所以他这要求不过分吧？沈清一，你脑子里就只有钱吗？说了半天你就是不想给吗？那你还问我做什么？其实本王和青山不是你想的那种关系。我们不是在讨论财产问题吗？他为什么提叶青山啊？所以你可以重新想想，还有什么要求？什么都可以，明白本王的意思吗？这男人好像在暗示我什么。虽然他在某些事情上比较迟钝，但不代表他是傻子呀。八王爷，你不会移情别恋了吧？我知道我很优秀，但你可不能干这种缺德事儿啊！沈清一，本王说了，我和他不是你想的那种关系。
所有人都知道你们的关系，你从前对他也是百般呵护，现在却跟我说不是，骗鬼呢！我说不是就不是，本王还不至于这么没担当，连这种事都不敢承认。虽然他觉得萧梦恒不是什么好人，但确实还算个有担当的人。本王只是欠了丞相府一条命，所以对他格外照顾些罢了。在沈清一出现之前，叶青山想要的所有他都不会拒绝，因为曾经救他的人死了，他只能把一切弥补在叶青山身上。可是沈清一出现以后，好像有什么东西变了，他不想让他误会。既然是欠丞相府的命，那你为何对丞相那般不假辞色，唯独对叶青山好？难不成报恩还能选择性呢？因为死的那个人和叶宁远关系并不好，只是正好生在了丞相府。我从来没有喜欢过青山，从前维护他只是为了报恩，所以不存在什么移情别恋，听懂了吗？你跟我说这个干什么？现在你想好提什么要求了吗？我想离开霸王府，可否？不行。那我想与你和离，可否？你敢？那你直说吧，到底想让我要什么呀？我先是啊！沈清一睁大眼睛，脸蛋唰的一下红了。你不想开口就算了，但你放心，本王现在也心悦你，以后定会好好对你的。这男人是在跟他告白吗？你喜欢我啊？那你往后还会喜欢别人吗？不会。可我要的不只是心理上的喜欢，还有行为上的忠贞。不管你是八王爷，还是将来某天会坐上那个位子，你的身边都只能有我一个人。我不能接受和别的女人分享我的丈夫，你懂吗？萧梦恒有些震惊，虽然他自认为不是见异思迁的人，既然喜欢他就不会再喜欢别人，可他说的话还是让他觉得骇人听闻。他竟然要求皇室中人不纳妾，别说皇帝不可能六宫无妃，就算是他们这些王爷也几乎都有侧妃夫人，他怎么会有这样与众不同的观念呢？做不到，对吗？我知道你们皇室中人都做不到，所以你不用勉强。或许他是喜欢他，甚至他对他似乎也是有好感的，但两个人如果要在一起，有些底线是不能让步的。谁说本王做不到？虽然很难，但本王会尽力去做。这可不是说着玩的，若是你现在答应了，等我爱上你以后又说不行，那就是欺骗我的感情，到时候我一定不会放过你的。如果你不怕的话，那我们就试试。我们试试。丞相府，爹，难道女儿只能一直这么躺下去吗？没错，你就给本相好好躺着，自己做的孽自己担着。这就是他的父亲如此冷血无情，眼里只有他的官位，表面上只有娘亲一个女神，也只有他一个女儿，可实际上不知道有多少私生女。对了，私生女。当初他希望那个人滚得远远的，他才能嫁给莫恒哥哥，可是现在看来，莫恒哥哥是不可能娶她了。既然如此，还不如把那个人找回来，他得不到的也绝不会让沈清一得到。反正对于莫恒哥哥来说，只有那个人才是唯一特殊的。是你？是我，不是八王妃让我来王府的吗？难不成如今脱离危险就忘了自己的承诺了？怎么会呢？你也算救了我们，我自然不会忘记这份恩情。给我找个休息的地方。说罢，他就自顾自地转身进了王府。王妃，这人怎么这么没礼貌啊？可能高手都这么有个性吧。哎呀，别跟他计较，你去找间院子让他养伤，他有什么要求都尽量满足。王妃还真有女主人风范，随便让男人住进王府都不知会本王一声。早晨让他住王府的时候，你不也听见了？你没见你否决啊？第二天就是大年初二，已经是需要上朝的日子了。这也是萧梦恒时隔2年第一天上朝，朝中好些大臣竟联名上书，点名要把一个重要任务交给他。